可以做了，还有2分钟。或许还以为说还要再讲课，遐久的时间都无人要问，结果你看一问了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了。妈有没有要问啊？2分钟凝固的紧紧的过去哦。下课。各位点儿师、各位讲师、各位坛词、各位天贤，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德老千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天贤给或许机会学讲。我们上个礼拜讲明心见性，各位明心见性了没有啊？我拢掉样，正在努力啦所以平常我们都是见相的多啦，见性的少那各位要把握原则能够见性的话，就是呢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理如来；若有所见即是邪见。之前我们都一直讲，对不对？那可能各位听到以后一定会感到奇怪，为什么无所见是真实的见理如来，有所见反而是邪见？那我们完全在运用都是有所见，对不对？那我们要了解到，有所见就是有能见，有能有所就是生灭变化。那没有没有那个我相若无所见没有所见就是没有能见，没有能所，能所已经双泯灭了，能所都泯灭所以呈现就是一体。我们跟整个山河大地、整个万象都是一体。这样的时候所见到的就是我们的佛性。所以不是见到形象，是见到佛性。所以一样我们在凡尘见到万象我们都会说见相。现在有研究心理心法，我们了解说已经没有对待，没有生灭，所以所见的都是佛性。所以我们了解说到这个时候已经快满师出塞了，满师满了学习的时间已经到达3年。我们呢以往破学那个朝代，学师拢3年啦，3年出塞，然后4个月补塞，所以才3年4个月。各位都已经超过2年半了，所以接近那个满师的程度都已经不远了，所以都一定要彻底的了解真理。那之前我们也有讲说心境一如不犯思维，但不慈善，积之岁月，而不心开，谓之有也。各位还记得吗？哇，拢袂记得了心跟境就是我们的心呢，跟外面的景象，心境一如，就是心跟境合在一起，不犯思维，患难那个患，我们呢就是没有经过呢我们头脑思维，不犯思维，但不慈善，心跟境连在一起不要消失掉。积之岁月，就时间久了而不心开谓之有也，就一定我们心都会开。
心开呢就是见性，见性怎么样？对，见性啊，成佛无疑哦，所以见性就一定可以成佛哦，因为啊这个性呢就佛，所以我们见性呢就是已经见到佛哦，像之前讲肉见引生啊即是见法，肉见法即是见佛，那就见到因缘所产生。我们看到呢，凡尘的万象万事啊，都是因缘际会啊所产生产生了以后啊，我们呢就可以看到现象所以还没有现象之前呢他说有因缘因缘这个际会了以后肉见衍生即是见法，见到因缘所产生就看到法了。因为呢万象万法都是呢我们佛性生发了所以看到法就看到佛性，所以我们就了解到这个成佛困不困难？很容易对不对？也不讲困难，也不讲容易它到底是容易不容易？那我们呢又回到呢这个经文回来，我们讲到哪边的52页各位找到了没有？那个52页那个阿难譬如有人手指厌安，对不对？就是讲到这边这个是五音里面的第二个。我们上个礼拜讲五音的那个色音，那这边呢就是讲这个五音的受受色受想行识那释迦牟尼佛呢在别的经典里面呢都一直告诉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呢就是不要把这个五蕴蕴藏在我们的身上没有五蕴这个现象我们就不用这个投入凡尘的现象就没有因把我们推到凡尘来所以就已经可以离开呢这个三界不用在三界生所以我们了解说第一个那个色就是形象，然后形象呢我们都会住相那只要我们不住相这个烦恼都消失了没有烦恼。那么接着呢这个底下这个蛮重要的就是受我们在凡尘我们所面对的一切事情面对所有形象那个感受，我们要了解呢所有的受都是这个不存在，可是我们都把感受这个当成是实实在在所以这边呢佛讲说我们的受就本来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现，所以我们看呢这个四颗就是五蕴62处18对这四颗呢一定要从那个这个51页的反面上面对吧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如犹未明一切浮尘之幻化相，当处呢出生呢随处尽，幻妄称相，其性呢真为妙解明体
如是乃至五阴六路，从12处到18界，因缘和啊，须有生。那因缘北里呢，虚妄明昧，所以生也是虚妄，昧也是虚妄，都是假的，是不能知啊。生灭气来本如来藏，我们呢要了解到我们的生灭气来，都是如来藏。常住妙明啊，不动周延，都是呢常住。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它是常住。妙明，这个妙啊，就是无相，能够生出形象，所以叫妙。明啊是光明，那妙也是不变之体，明是随缘之用。所以我们佛性呢有不变之体，有随缘之用。那不动，如不动，然后周匝圆满，整个啊充在宇宙空间，那个妙真如性，我们的佛性。那么性呢，真常之中呢，要求以去来迷入生死呢，了无所得。所以这个啊是一个纲要，从这个地方开始，然后才讲五阴。五阴呢，从色。然后讲到受，色受想行识，对不对？那么所有的五阴六路12处18界啊，全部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啊。所以我们研究到呢，第二个受，释迦牟尼佛跟人讲说，譬如有人呐。手煮炼安，百合啊调饰，就是百害我们的那个身体呀，这个百害这个调饰调多呢也不多也不少，调得刚好，我们调得刚好啊，身体呀都没有病。所以这边呢，譬如有人啊，手煮燕安，这个燕安跟那个调饰，我们了解啊，就是已经心啊都非常的清净，身体呢都非常的舒服，就已经呢是在最理想的那个真理那个状态之中。所以底下接着就讲忽如妄生啊，因为手煮燕安百害调饰呢，我们就好像忘记啊自己这个身在凡尘，就是已经没有身体的那个意思啦，身体都没有了，因为呢会非常舒服的状态，已经没有身体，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是最理想，大部分我们在凡尘身体多多少少都有一些毛病这个四大不是呢有多就是有少，没有刚好调到刚好，这边呢都已经呢调到刚好，然后性无伪胜。那个伪就是苦受，然后顺就是乐受，没有苦啊，也没有乐，没有苦受，没有乐受，那个就是已经呢舍受，把那个受舍掉了，没有，甚至于连身体都忘记了，没有身体，所以性没有违顺。这个就是已经呢在我们那个妙真如性的状态之中。那么其人无故这一个人譬如有人的这一个人无故呢就是无端那无端呢以两手掌以空相谋。就是用两个手掌我们两个手掌在空中呢互相摩擦，所以呢这个无故
就是明了。无端两只手啊在空中相摩，二手掌呢就使以根在空中相摩呢那个就使以静有这个根，然后有静根静啊相对。那么两手掌呢，我们就是了解我们使两手掌相摩就使以心跟静。我们了解之前呢我们有讲心静要一如就是要使它呢这个相合融成一体。那这个地方呢，我们两手掌呢在空中相摩，以两手之中呢旺生呢色华，在两手之中啊，我们就会这个产生那个色相然后华很呢滑溜有那个色滑有冷热的出相当然第二个乳手啊两只手掌一直摩擦就会热，然后停下来，然后就冷，所以有冷热的那个诸相呈现这个就是放现的诸相真的很快就消失的。那么受因呢当知亦如是受因呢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那个受因一样也是虚幻不实在那我们呢在凡尘的生活之中呢，我们对所有的感受呢都把它当成真所以我们会有趋避的一些动作趋移自己师傅的那个景象之中，然后避就是避开一些呢不好的那一种现象中所以那个因就已经形成了以后就要接受果报所以我们知道说受因给我们那个遭遇的时候，它本来虚幻不实在，我们呢都把它当成实在，就是因为都把它当成实在所以才有一些行为动作才会呢造善恶业，接受呢那个苦乐报这个呢就是讲受因。那么佛呢就详细的那个解说说那一些不实在的那一些内容说阿难，自知幻处，不从空来，不从掌出这个接触我们两手掌在空中相摩那个呢都是幻处不真实的啦不是实相，是幻是虚幻的不实的是幻处。这个幻处不是从空来也不从呢掌出空呢就使以静那掌就使以根不从呢这个空中的色尘来，也不从呢我们六根的手掌出都呢虚幻呢不实在。如是阿难跟阿难讲，若空来的假如说这个幻处是从空来的话，既能触掌呢何物触身假如说这个触接触我们两手掌相摩那个接触，假如说是从空来的话，既然能够接触到我们手掌，那何不接触到我们的身体不应虚空选择来去。那虚空它是没有出觉性
他不会选择说接触我们的二手掌不选择来接触我们的身体，因为我们身体的那个周边整个都虚空，应该是比较宽广，接触比较容易。可是呢不是这样。那么若从掌出佛又讲另外一个角度，假如说我们那个接触是从我们的两手掌出来，应灰带合应该呢不是说等待我们两个手掌消磨以后才产生那个触应该不是说等待才会有时时刻刻要从这个手掌出来的话，应该是时时刻刻呢都有那个接触出来。右掌出故合则掌之，离则触入。右呢从我们手掌出呢那个触的那个感觉那合的时候我们手掌知道两只手合的时候手掌知道。那么两手掌离开的时候那个触应该呢它会自己进入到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来这个臂腕骨髓应意截肢，这个我们的手臂那个手腕以及骨髓呢应该截肢这个触那个触应该都会知道入时的踪迹进来的时候让我们能够有触的那个感觉应该都会知道。那么必有决心知出知入应该有那个决心知道那个触已经进来入，已经知道出去知出知入。是有一物生中往来自然呢有一件呢物体在我们的那个身中往来。那么何待呢合之要名为触。为什么要等待两只手合起来以后才知道才叫做触。那么是故当知呢受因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我们的那个受因呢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呢自然之性呈现就是我们那个来场如来呢含藏妙真如性，也就是我们那个佛性本体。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佛这么详细讲就是要我们知道我们日用之中时时刻刻都是在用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并不是呢一些无关紧要的事。可是呢我们很少这个静下心来体会我们所有的遭遇都是如来藏，都是妙真如性。各位浅显这样了解意思吗？或许在想这个我们以往都比较这个少接触，也很少研究了，那我们也都没有收所以听起来不容易说一下子就明白。那之前我们呢这个金刚经没有收就这个记下来给各位听，那各位也都很容易一下子就听得明白。最近又有北部呢浅显提起说这个大学中庸就是儒家思想
哦，那对我们来讲啊，哦，这个接触的都比较容易呀、所以听起来也就很容易就。他或许有先请我们这边呢那个文师先这个听听看，假如适合的话，也准备把那个大学跟中庸啊就是呢一样烧录下来给我们大家听。各位有没有研究过大学中庸？大部分都了解是吗？大概有的是了解啦有的也并不是说很深入的去探讨。然后因为在北部呢，大概有5次到6次的那个佛堂啊有讲过，选择一个比较讲得粗浅明白的然后烧录下来。各位要不？那我们大概下个礼拜或下个礼拜就可以有那个大学啊中庸可以又补助我们这个在这个修持的时候能够研究。那因为楞严比较深这个需要更静的时间、更久的时间来熏习。那我们掺杂那个大学中庸，这样呢一边呢安尼较浅听咧有一边较深的有那想有那领悟。这样的话会这个比较能够培养我们那个兴趣袂讲安尼听安尼拢听无或许感觉啦听有无？这个叫做歹势啦，你都咧问啊，无甲你引歹势，真的不容易了解而且里面呢，或许都讲佛是讲白话啦，讲得很白，可是我们看都是把它用很深的心来看就变成呢那个很深的意思。它本来是很容易就能够明白的，结果我们因为心没有放清楚，一看就变成不容易明白，所以就要呢这个比较多的时间来听，反复听才会了解。像我们上个礼拜不是讲明心见性吗？那或许也是想那个也是需要反复一再的听才会了解因为见相跟见性毕竟是同时我们看到以后各位先生，我们看到这个就是茶杯嘛对不对？然后看到茶杯这个叫见相。里面呢装水给我们喝嘛，对不对？然后这个呈现各位先生，呈现这个茶杯怎么来的？怎么来的？都这组胸这组出来，我们都会这样想，对不对？所以很多我们就是了解我们生活之中在运用。那这个我们讲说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生花，咱的佛性生花万象万事所以我们看到了万象万事的时候见相即是见性，容不容易明白？大概又很不容易啦。这无一个对啦都有影无遐简单的了解不是很容易。尤其呢，我们
的以往所有的认知里面啊，不会说把万象万事啊，都是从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生发出来。所以现在我们接到的观念啊，就会觉得说，怎么会是这样？对不对？那会安尼，那会万项拢为佛性生出来，了解吗？万象，万事呢都是佛性的生发。我们佛性呢是真空，然后生发凡尘啊，妙有，真空妙有啊，就在手之中整个都呈现。因为我们没有研究了所以不了解说万象啊是怎么来的。那科学家因为他根据那一些这个学理跟生理那所讲的呢，跟我们研究心理心法所讲的完全都不一样。不同了。我们是讲根源，他们是现象。那根源跟现象啊是很大的不同。各位先生，我们人从哪里来？最下时大战，这个问的很难回答了，对不对？这个父母亲结婚才把我们生下来，对不对？可是我们追究到根源，从头啊。这个无始以来，我们的人类啊，怎么来的？可能又会想，为心心变化来的。那心心啊，怎么来的？我们一直追啊，追到根源，所以啊，就叫真空。我们呢，都从真空而来。真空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是真空状态。它能够呢生发三河大地，能够生发我们凡尘的万象万事。所以假如说我们不研究心经法，听到这个会想说，我是现在在看卡通影片嘛，就好像有一点呢，都是这个变化。不过跟那个或许讲那个《道德经》啊，那个知者不言呐，言者不知，倒是还好一点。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讲到那个知者不言呐，言者不知。各位知道什么现象吗？不知道，大家都睡着了啦。竟然或许没有发现说大家都睡着了，只是那会咧问，大家拢无爱甲应，知影拢无咧应啦。然后或许没有看过，各位已经是睡着了，打瞌睡了。因为大家头都低着，以为在看书了，那个很像都等在看册，从上面看下去就这样，然后后面再拍 DVD 那个学姐他说大家都困去呀，后来才了解说是睡着了难怪都不回应。所以现在还好一点，没有像那个时候大家都睡着了。那个那个讲的这个知者不言言者不知，知道的人都不收了收的人他不知道。那学说这么殊胜的佛法没有把它阐释出来，很可惜呀。所以回去的时候，就因为大家打瞌睡，睡着了，回去才写一张呢，
形而上啊谓之道，形而下谓之器。那因为我们这边都是直接上这个经的本文呐，没有讲解，所以呢那个讲解就在北部。北部讲解了以后啊，我们把北部所讲的解说记下来，那给各位听。各位有没有听？那个意思真的很好，对不对？把那个最就近的那个佛法，整个呢都讲阐释出来，难怪拢会困去很不容易可是那个真的就是我们在凡尘要追的最高最就近的那个佛法，就在那个形而上谓道，形而下之器，就在那一章里面阐释，所以合起来跟那个老子所讲的这个知者不言言者不知。这样呢，整个要修的我们追求的内容都已经呢毫无这个掩盖，毫无隐藏全部都呈现若要修看迄段过来看迄张，听迄张安尼就可以了那研究呢这个《楞严经》《楞严经》是释迦牟尼佛讲明心见性，那明心见性我上个礼拜也讲了，这个礼拜有记下来，我们上个礼拜讲的收到了没？有收到了，各位下课的时候都拿回去听，听了我们上个礼拜所讲明心见性要怎样明心，要怎么样见性。上个礼拜老师都有讲，因为我们都有脉络，要讲讲深的呢，之前我们都会先讲那个浅的部分，像说那个心静一如，我们之前呢很早之前就讲了，对不对？心静一如，不患思维但不慈善积之罪业，而不心开谓之有也。那个时候就已经呢在讲要预备我们要见性的时候用心静一如所看到的所有一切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见到什么都是见性是不是不容易？看到万象那就不是形象，不是看到相，而是看到性，所以就容相都呢记录性，已经入性，进入到性里面把所有的形象都融化，所以都不住相，没有烦恼，都呢在佛性之中。所以我们了解说，追求这个真心佛性一定要自己有心自己有心追求的话，答案一定会呈现，而且领悟的时候一定会非常高兴欢喜充满，凡尘没有这样的。这么殊胜的，所以当时这个释迦牟尼佛在讲的时候那个菩萨就问说，这一个最高的法门可以流传多久？那佛在讲说，只要有人肯信他就有办法一直流传下来。那到达都没有人肯相信，都呢用这一些来这个吃饭，这样的话它就会消失了，这个上师佛法就会消失了，知道意思吗？
用这个经典来吃饭啦，知道意思吗？就是都贪于欲养，不重视实修了，重视那个供养，就是供养的那个诵经讲经的这一些修道者，这个时候这个经呢，它大概就要消失了，已经呢那个精髓都没有办法把它阐释出来，它就要消失了，所以我们上个礼拜有大致的把如何明心，跟呢如何显现，有详细说，一定呢各位要用一点心毕竟这个真的不容易的，不像呢我们之前讲道德经的时候大家一听起来还可以得懂，比较呢生活化。那这个因为都比较这个实以佛法里面较深的部分，要用心心不在的话，就绝对这不懂听不懂，所以呢我们就接着讲这个五蕴里面的那个第三个。阿难，譬如有人谈说皱眉，口中呢随出，湿榻闲来，直心呢酸涩，想一当知呢亦复如是。假如说我们不住相，然后对凡尘的所有那个受因我们事来则应事去则见，受因全部都不进入我们内心那么没有受以后就没有想没有想就没有行，没有行了以后就没有事，所以受想行识是精神状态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很容易把这个受一切不受，我们没办法做到所以各位就可以了解到，假如说我们一切全部都受，那假如说我们当一个主管所有部下呢拢来吐苦水啦，他所吐的苦水我们全部都接受，全部都接受以后各位浅显会发生什么现象因为这个北部就有这个实际的例子他当一个主管，一个坤道了他当主管，他部下一直来吐苦水他全盘接受，拢甲听，拢甲接受了，结果没多久他这个大肠就产生癌，大肠癌严不严重那直直听所有人的讲的无好的，拢直直甲接受安尼毛病就来了。然后他这个受到一位道亲鼓励来听课，他只有跳一句一切不受。他一个人走了，他回去马上这个所有部下来吐苦水他一切不受，一切不受经过没有多久，大概2、3个月，他那个胃癌消失了，奇不奇怪？或者听到也很奇怪，讲我们他真的就是这样
这个接受部下的那个所有那个吐水啊，结果身体就出状况了。然后一切不受所有来吐苦水他都这个不接受，竟然变好了。各位浅显可试验看看，我们都很容易生病嘛，对不对？当我们生病的时候啊，记得一切不受，看看病会不会好。一切都不受，这个导师很实际呀，做看嘛就知啊，一切不受，这个我们吃五谷的啦，要说四大调和啊，大概啊不太容易啊，都会这个四大不调。这个一大不调就110病生了，四大不调有440病。所以维摩诘他讲说我们人生病啊是正常的，不生病才奇怪。所以我们往后不是这一本讲完以后啊，要讲那个维摩诘经嘛，维摩诘有讲过。我们身体的构造啊是4大家，所以风土，然后一大调啊就110病生了，一大不调就变做701个病，那四大不调404个病，所以你看这么多的病我们都会患到啊，全部呢都调和啊，所以上面那个这个百害调试啊，百合调试啊，真的是很不容易的，调到了都拄好，所有风土袂使多，嘛袂使较少，对不对？各位浅显，我们身体大概什么这个4大里面啊，什么大呢最容易呀？不那么容易调火，安尼可怜拢不时咧受气，迄情绪啊不稳定啦情绪不稳定，不是咧受气，唔知迄火拢不是未调和，迄火气真大大概那水肿有啊，因为我们有时候这个水不调和啊，这个看起来就会有那个水肿的现象产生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最大的问题啊，就是我们把凡尘的一切遭遇啊，当成实在的，没有办法说一切都不受，能够呢按照真理来行持啊，一切不受，他就没有烦恼了，也没有想，也没有行，也没有事，都解脱了。可是呢，我们受有了以后啊，再接着下来就是想，第二个想，所以这个佛啊就讲说我们那个想因啊，也就是如来藏，妙真如性，这个只有在谈说，只有谈说呢，那个皱眉，皱。就是呢，触，假丑，那个眉啊，模样，我们在这个谈说的时候啊，是不是啊？这个口中水出，模样真深嘛，第二想模样的时阵嘴软水就流出来啊，对不？所以这个谈说呢，皱眉啊，口中就水出。然后呢，湿榻呢，咸来
直心的酸涩，敢想哦，去打伫迄个悬崖，迄万丈深坑啦，迄跋落去，一个无好势条无好势啊，迄跋就摔死啊，然后直心啊，骹底拢规个鸟起来，有没有？所以这个想厉不厉害？想会厉害。所以佛度众生呢，出离生死啊，先灭妄想，想灭则生因断，灭之无想啊，则生相尽。那生因断，生相尽，这个名为成佛。有简单好一点，敢若把迄个妄想给灭掉就好啦。妄想灭掉，我们就不用出生在凡尘。妄想已经灭了，这个生因就断了，会生在凡尘的原因就登去啊。然后灭到无想，生相，生在凡尘的形象就已经尽了。生因断了，生相尽，就是幸福啦。有够简单会真的，简不简单？我无人应。我们就了解到这个头脑就是太灵活了，要全部都无想太不可能了可不可能？一定都有想，所以有想呢，我们就会在凡尘这个出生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开头落入凡尘，怎么样落入的？对，一念无明呢，生三系就只有一念，起心动念只有一念，一念就是无明，我们起心动念就是无明，就是造业所以一念无明就生三系，三个很微细的已经产生了。一个呢就是业相，所以我们有这个念头要了解到，有念头就是造业，就已经有业了第二个呢就是转向，第三个呢就是现象。那么这个业相、转向跟现象这三个全部都没有形象拢无在我们起心动念的时候它就已经具备业相、转向、现象。可是那个时候我们起心动念一样都是没有形象，全部都没有。可是已经酝酿我们已经有念头了，念头有了，业相形成。那业相既然有，就转向。转向呢，就是把本有的智光，我们智慧之光，就转成能见之见。那这个时候我们这个能见之见一直要来见业相。看那个第一个业造业的业，无奈这个业没有形象，就看不到了。看不到业相我们瞪目发老，一直要看一直要看的话呢，就结暗为色了，就结暗相变成小风土就现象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那个法母性子十戒说呢，这个老母把我们的先医先血收回去把我们推到凡尘来出生，其实是我们一念妄动
生出念头。所以各位就是了解到，我们落入凡尘啊，就是因为生发念头才落入凡尘。所以我们要回去，就是把念头啊全部去掉。所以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它就可以回归本来。你想没？简单无？挺简单都是很简单的，只怕我们不肯做。简单是很简单啦可是要做要有恒心毅力。这个不起心动念要呢时时刻刻信念。我们就这个日常之中就少一点起心动念尽量少一点。越少越少，少到最后真的不起心动念了，没有念头。各位同学，没有念头的时候我们要了解很灵敏，我们的头脑很灵敏记背了千千万万念可是都不生，拢记背的嘞，那个叫做正知正见，就是佛知佛见，具备佛知佛见，可是没有起心动念，这样了解吗？到后来的阶段呢，我们知道，因为没有起心动念所以完成的万象万事无所不知，无所不晓，拢知影啦。但是咱无起心动念，都是这个样子。灵不灵敏？很灵敏那咱平常的生活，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我们都是很随便就这个把话就讲出来了，都讲出来了。就把能量都用完了啦，所以那个无所不知无所不觉拢无去消失了，叫咱用掉去怎么用？就是嘴巴讲话。所以各位就可以观察我们日常生活之中所讲的话重不重要？大概或许都感觉啦，大概10句话里面有11句都没用。因为那还有一句在喉咙里面还没讲出来，那一句也没用，虽然还没讲也没用。只要我们时常听人讲话，你就了解说你这句免讲不要紧，因为或者时常这个坐车啦时常出门坐车，只要有2个他们在聊天，他会强迫我们听啦。你假如说整车的人都在讲话那倒反而没事了。规车的人拢在讲话袂强迫咱去听对不？你就拢无要紧保持清静。那假如说只有一车有40个人，敢若2个人在讲话，但这声村的人拢一定强迫在听听在讲啥，不会。那真的整个注意力拢要扭去在讲啥还无听才袂使。所以从那一个现象里面我就在听。这一句可以不用收，然后再讲一句，这一句也可以不用收。所以我就感觉都拢免讲会使所以各位以后讲话的时候也就试验看看，这句话可不可以不收？有时候
那个男女青年刚好适婚年龄的时候，哦，那个才真的是无话要找话，一定要找话说了，那个时候或许是在龟山，然后从桃园坐车啊，坐到台中，因为要去斗南讲课了，我都是坐那个最便宜的，一直换车比较便宜呀。然后这个讲那个时候手机刚出来，蛮贵的啦，大概几秒钟就1块钱，开始啊，从桃园一上车啊，他就我那个身边一个男生就在讲手机，然后讲到台中已经下车了，他还在讲。我说追下车那个手机的费用，那一定不得了了，2个多小时啊，那个时候啊，1分钟我在想啦，最少都需要6块，最少1分钟啊要6块，2点钟啊要偌济钱？几千块对不你看看这个可是那个等你恋爱时阵那个这是小钱啦，那钱拢用得袂停，那因为他只有一个人在讲话无听才袂使，都伊一个人尔咧伊一个人咧讲话啊。还真是无听袂使，所以我就那个时候就很强烈感受。我讲伊迄10句内底有11句拢无效，因为迄哪后咧想迄句迄完那无效。从那个时候啊，我就把它确定，讲迄哪后迄句嘛无效。然后我们完成就是要了解到真正的能够呢这个德性啊感人啊，它一定不是从讲话，一定是从行为啦，所以啊我们那个第2句啊淹没而雷声有没有？各位都记得很熟嘛第1句呢？对，失机而龙现，第2句啊，淹没而雷声，第3句呢，神动而天水，所以那个第2句啊，淹没而雷声，淹就是深淹呐，没就是静默，它很深的静默，就是都不讲话，可是它都利益众生啊，为什么？因为就是要众生都进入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这个那个德很大，那个德性感人就好像打雷一样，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到，不一定说讲话才能够感动的，那个都不用讲话了，你自然有那个行为，很重视啊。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然后很利益众生，很利益众生，这样呢自然人家都会佩服，会呢这个从心里面感谢你，像我们那个老师做的谢谢你。我们了解到意思以后，是不是老师用最少的文字讲最多的道理？我们在道经第41片DVD 里面有讲解，谢谢你的歌词意思，对不对？41片
是不是41篇？哦，《道德经》第41篇，有1个小时又10分钟解说呢，谢谢你。哦，因为我们呐、这个当那个歌啊一唱的时候啊，我们都还不知道要谢谢谁啊，对不对？知不知道？咱那句话唔要多谢什么人不？然后呢，我们一讲解以后，哦，原来是谢谢我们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哦，是不是？哦，那个整个意思都出来了。然后我们整个研会啊，整个六道轮回啊，也都出来了。所以时时都心存感激呀。然后呢，我要在活着之际啊，表达我的心意，有没有？然后感悟啊，生命这个因果牵系啊，都是我们心念的累积，有没有？就是我们念头太多了，所以才一直六道轮回不息，没有休息呀。所以我们要呢，使我们的那个六道轮回啊，减少的话，那我们念头一定也要减少，能够减到都没有念头啊，是不是不用来了？对不对？所以啊，我们研究的时候呢，都不知道。我们的六道轮回是从我们累积心念而来，一直起心动念，一直起心动念，妄念这么多。所以啊，那个释迦牟尼佛阅读明心啊，他才讲，奇哉奇哉，大地这个众生啊，皆具备了如来智慧德性，皆因妄想执着而不正等，有没有？然后我们也一样啊，各位同学，我们南部这个灰尘比较少啦，所以晚上看到那个星星的机会比较短，对不对？会记得咱也来阅读明星，因为可以悟道对不？然后我们阅读明星，释迦牟尼佛看6年了，那我们看6天，不用了，6分钟就好。看6分钟就好，然后呢，就看到整个宇宙大地啊，都是我的真心，所以他还讲大家都同款呢，大家都一样。6分钟可不可以啊？看个6分钟嘛，体会一下，那个释迦牟尼佛阅读明心，然后悟道，他领悟了，就是呢，原来我们整个不生不灭的佛性啊，就充塞整个宇宙虚空，就这么宽广，大家都一样，都有，所以我们就实际的体会一下，阅读明心，然后悟道。可以这个回去的时候这个写日记写的我们那个很诚实的把内心的感受写下来。所以我看6分钟的明星有啦，我有甲算，都出几粒，有看到几粒。各位同学，假如说咱若暗时看天气是伫咧甲算几粒，这样有见性吗？这样就没有了这样就落入见相，就不是见性。这样了解吗？这差别很小，对不对？可是呢，我们切实体会会来的比较
深刻，说整个不生不灭的佛性呈现，就是不能落入思维，落入想象，不能落入念头，都没有。没有的时候呈现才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我们这边就讲到那个响，那个响音就是妙真如性，也就是我们呢那个如来藏。那如是作说就是呢那个皱眉。丑了皱就是丑，然后呢眉模样那个在谈说呢这个丑的模样，那么不从眉身非从口入，迄嘴暖水生出来，唔是为模样生出来，唔是讲为嘴入这个以往那个带兵的那一些将军在那个沙漠打战的时候大家拢嘛真嘴大，无水通啉啦然后那个带兵的那个长官就跟他那一些部下讲前面有那个梅树。大家赶快努力往前去摘梅子吃所有一些士兵呢一想到梅口水就生出来了，梅最大了所以那个是带兵的那个智慧他能够利用心理作用从那个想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想那个作用很大。之前我们不是说有一个故事嘛说一个年纪大的那个欧丽桑然后呢有一个隔壁的小孩子都是常来家里会跟他呢这个打招呼，然后他有一次这个一直在找东西找不到，他以为那个小孩子把他偷走了，然后呢一想那个小孩子当小偷偷他的东西一看那个小孩子的脸越看就越像小偷了，越看越像看到后来一定是他所以这个想厉不厉害？很厉害结果后来经过一段时间他在这个开箱倒柜的时候又找到他的东西也是放在这里那隔壁那个小孩子没有偷拿，没有拿。当他发现说隔壁小孩子没有偷拿东西的时候再看到他的脸不像不像小偷，很可爱所以我们那个想真的是很厉害。这个想你把它想成小偷以后越看就越像越形成小偷你知道了那个事情的真相，然后再来看小孩子很可爱他都没有偷东西。所以有时候我们就是在这个现实社会里面要真正的这个实际的了解到人家有做了以后才可以说，没有做呢不能光用想象的所以这个想如是而难，若没生者没何自谈，何待人说说如是就是这个样子，跟阿难讲说我们的口水假如是没生的话
那个酶生出来的。那酶和自痰它自己呀讲它可以生出口水，何待呢人收？为什么要等待我们人来讲人在讲那个梅子很酸那个时候口水才会生出来那么若从口入，假如说呢这个口水是我们嘴巴进入，那么自何口吻何须待耳就是呢我们的嘴巴来听嘴巴听到那个触听到呢那个梅子嘴巴会听话吗？所以佛这个讲经呢都很有意思的这个字和口吻口是吃东西口不会听话所以这个听呢需要耳朵，听是耳朵啦，可是口水出来是嘴巴这个很有意思。若独耳闻假如说只有是耳朵听到，那么此水何不耳中而出？讲耳孔听到嘴会流嘴烂那会耳孔听到嘴烂那会为迄耳流出来所以这个我们讲的让我们了解说绝对不是那个样子。那么想他闲来与收相类我们那个思想去踩在那个悬崖就是断崖那个上面，很危险，一步就会摔得这个浑身脆骨所以这个想的跟说的一样的意思让我们呢产生那个显现。那么事不当知想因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想因它是虚幻不实在的，不是因缘所生呢，也不是呢自然这个呈现不是是我们呢这个虚妄显现，然后呢它本来就具备在如来藏妙真如性之中。这个呢是始于想色受想那底下呢第四个行。二难譬如瀑流波浪相续前继后继不相逾越，行因呢当知亦如是这个这个瀑流瀑布的流水波浪相续，前继后继不相逾越好像呢我们看到那个海边那个波浪，那个一定是后浪推前浪，那个后浪它一定不会跑到前浪前面去一定呢都是那个相随的所以前继后继不相逾越不会超过。那么行因呢我们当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行因不管是时间的那个行，或是我们念头的行都是一个接一个，一个接一个没有停止一直连续。而那如是流性这个流性不管是时间的，不管念头的它一直在呢这个连续性。那么不因呢空生，不因呢水有亦非这个水性
那么灰离空水，所以这个行因呢，流性啊，不因为空产生，也不因为水有，那么也非水性也不是呢离开空，也不是呢离开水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一些呢都是虚幻不实在所以观相都是妄观性都是真所以这边呢让我们了解所有的相虚幻不实在，如是而难，若因空生则诸十方无尽虚空成无尽流假如说这个行因是空产生的，则诸十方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十方无尽的虚空虚空呢无量无边无尽，成无尽流整个虚空呢都是呢行因一直在行。世界自然既受伦理这整个世界自然呢都接受这个行因那个水流就沦陷了，陷溺在水中。若因水有这个行因假如说是因为水有，则使瀑流性应非水瀑流应该不是水因为水有的话，那瀑流就应该不是水了有所有相这个有就是能有跟所有这个形象。那么今应现在这个今应就是呢这个应该呈现在我们的眼前。那么若即水性则澄清时应非水体假如说这个行因是水性的话，那么澄清的时候就是没有流动的时候，那么应该不是水体若离空水假如说离开空跟水，空非呢有外，水外无流这个空呢无量无边，它应该呢没有外，空没有外，整个都是虚空无量无边都是虚空。那么水外无流水才会流，那除了水以外它一定没有流。那么是故当知行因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行因它是虚幻的不实在的观相都是假的，不是因缘所生，也是也不是呢自然之性呈现是我们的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这个是实以这个行因。那么底下呢就是事色受想行识就是事。二难，譬如有人取贫且品，那个贫且就是鸟鸣这个鸟这个鸟这个非常的漂亮很有名贫且用那个鸟的那个形状做那个装水的水瓶取贫且品，塞其两孔这个贫且品它有
前后两个孔，把它呢塞住啊，满中呢这个晴空，就是里面呐那个装空气呀满中然后呢这个千里呀远行把那个空啊带到千里之外千里永行，用享他国要呢送给这个别的国家。那么是因当知啊亦复如是，那个是认识的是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了解也是这个虚妄不实在了观相都是假的，观性是真的那么底下呢就解说而那如是虚空呢，非彼方来，非处方入因为他用呢那个贫且品用呢开水瓶然后装，不是装水啦，是装空就是如是虚空非彼方来不是呢从另外一方呢来到这个地方。那么非处方入，现在把那个塞的两孔拿起来把那个空倒出来所以非处方入，也不是呢这个地方多一些空了。所以底下呢又是讲解如是阿难，若彼方来，假如说这个虚空呢是从那个拿贫且品那个原来的地方那个地方从那个地方拿来，则本品中呢即如空去以本品地应少虚空因为一寡虚空伫个贫且品摕去别国这个就减一寡虚空别国就加一寡虚空。各位先生，这个虚空可不可以带去送给人？所以往后你可以拿个东西然后装起来，把它的口塞起来，然后到他那个家里地方的所在，才把那个塞住的拿起来，说我把空倒出来送给你。这个倒是很有意思这个空原来空是不管什么地方都有了不用呢带来带去对不对？什么地方都有空所以佛这个讲，假如说呢这个本林中既然可以持续可以持续一些空带到别的国家去，那么本品地呢它就应该会少一些虚空。各位先生，会不会少？搁较底都袂少怎么样装那个空都是一样都是在不会减少，也不会增多也真有意思了所以我们讲到这个四因若此方入假如说我们这地方可以把那个虚空导出来，开孔导品应见空出。各位浅显可以看到空吗？看不到那我们现在面对的是什么？不是看到空吗？
所以我们这个有一些真的要意会所以这个空不能装在那个容器里面容器里面本来就有了不用你装你装也装不进去你倒也倒不出来，它本来就是这样然后我们看的空本来就是在，不用导出来，也不用装进去本来就是在我们看了本来就是有所以或者在想说我们见相跟见性就是一样见对不对？可是呢，见相跟见性在心里面一不一样？就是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个结论呢，就事故当知呢是因虚妄本非因缘为自然性，不是因缘所生，也不是自然性呈现，而是我们呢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我们剩下呢20分钟给各位提问，各位有问题吗？刘讲师这边有下一个几点有3个问题要请问刘讲师。好，请说。第一个问题，止观与观照有没有一样的意思？什么观？止观与观照。什么止观？是我们那个止观什么？观照。观照。观照。对，有没有一样的意思？好，这个止观止就是停止停止观止观，那个是天台山智者大师他所发明的。那这个止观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修持方面还需要用止就是停止，那停止我们的妄念停止我们这个心的心行就是一念接一念心行让它呢能够停止然后呢停止了以后我们来观照观照呢这个整个我们心的一个动态心的变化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有一点就是呢跟我们在研究的那个这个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呢是有一点雷同，可是这个详细的去这个分析的话，它又有一点不太一样因为它把那个止跟观呢分成两批那我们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呢，它是已经呢把前提都融入那个做起来就比较容易。那止观呢，它比较停止，然后跟观照就是分成两个先要能够停止妄念，然后呢再来观照我们心的整个动态整个变化然后再深入更深了以后那个止就能够包含观，观呢都包含止止观呢就连成一体虽然是连成一体啦，可是那毕竟是要经过一段时间的修持以后才会呈现。那观照它的那个意思是跟止观是一样观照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它比较笼统止观的分的比较细，然后观照比较笼统。那能够呢观照的话我们了解说只要我们肯这个观照，它呢会这个我们的心思我们整个注意力它都会返回来就是会
这个收回我们外放的精神，说那个关照对我们来讲，帮助也很大，所以修道呢，就一定呢就是要做功夫，做功夫呢不是只观就是关照，这个呢只要我们肯一门深入去做，都会有那个功效呈现，对我们都帮助很大，对我们修道都很有帮助。还有吗？第二个问题，万缘放下可以在2、6、10中做吗？如果可以，那么工作中怎么做？因为呢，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万缘放下，一念不生我们开始做的时候比较要专注就是要先找这个没事的时候入手。那么入手开始做呢，就是要很专注的真正的到达万缘都放下就是一念都不要有他开始已经做了一段时间了以后，慢慢我们可以讲虽然呢我们在凡尘这个应对万事万物，可是呢我们那个应对的时候可以事来则应呢然后事去则静，在事来则应事去则静的时候那个都是我们比较属于机械性的动作，不是内心那一种思索性的那些行为，所以我们慢慢的就可以虽然还不能够完全收2、6、10中来做万缘放下，可是毕竟呢已经有那一种慢慢的呈现2、6、10中做就是呢万缘放下，一念不生。那真正的可以到达万缘放下，一念不生2、6、10中全部都呈现，那个功夫是已经很高超了，很高超的时候才能够能够呢事来则应事去则静。我们导师要先训练我们自己在生活之中呢不让呢我们生活的那一些遭遇，就是受的感受不让它进入内心就是呢我们怎么应对在凡尘的进退应对都是等于是很怎么讲机械化好像那个机器人的动作机械化，没有进入那个思想内心，这样呢才能够到达说2、6、10中呢做万缘放下。其实我们要了解到2、6、10中的那个万缘放下开始假如我们有那一种心想禅事就是要找那个休息的时候，就是找我们没有上班、没有赚钱、没有做事那一种时间才做做到非常熟悉的时候才有办法说那个整个2、6、10中都在做。开始可以说呢没有办法，一定是非常长远了以后先由别的辅助然后做到呢2、6、10中。那还有呢？还有一个问题，真人静坐与万缘放下相同吗？那个真人静坐我们要了解到真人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因为我们人都是一半真呢一半假啦。我们人你看仁慈的人利人边然后恶，就是一个身体一个精神，
就是佛性，所以有两个，一个真一个假，啊，所以真人的话，那已经就是身体部分了，已经修持已经去除掉了，都全部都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才可以称为真人。那我们要了解说这真人到达真人的部分那个就不一样，跟我们凡人是不一样。我们都是真假和合啦，真人就没有假所以晚上睡觉不会做梦啦。那假如说我们有梦会做梦，那就不是真人。然后真人的呼吸有脚底就是脚走，就是我们那个脚底呼吸，不用鼻孔。那我们用鼻孔那个就是假人啦。真人的话那个呼吸可以从脚底。这个呢，我们都很少听说了。那我们在西元1000年以后就很少人在修这一种这个成就大部分呢都是在西元1000年之前，那个时候导致很多人这个修成真人。这样可以分别了吗？真人跟假人，我们这个身体都是假啦，真呢，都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才叫这个真，所以这个真人静坐，就是已经呢都是没有形象，没有形象的，那个才叫真人那有形象这个呢？都是假的，真假和合啦。那我们以现在的这个修持方式来说就是要能够呢调试调和我们怎么样来这个生活，没有说一直一定要修到那个真人的那个状态。了解吗？还有吗？没有了。还有人要问吗？还有9分钟。好，请说。各位老师、田姐讲得好，我是想请一下，就是说见因缘产生则见到现象，对不对？然后呢，可是见到现象却不能改变。那继承的结果，那不是说很煎熬吗？那要怎么样才能够转换心境？好，请说。这个若见一生即是见法，若见法即是见佛。所以因为我们在讲的时候这个见眼生就是真正的那个见到眼生都要比较长时间看到它的变化，看到它的那个生长过程。那我们一般呢就是要了解到，若见眼生那个因缘所产生它的那个含义它是讲还没有呈现现象之前。就是一直在慢慢的那个变化之前，那已经有形象的，那个已经是见相，不是见眼生啦。说见眼生呢，它是没有完全都成型的，可是又已经在慢慢变化，那个才叫做见眼生。所以见到眼生就是见到法。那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法，因为所有的万象跟万事，它之所以能够产生都有我们那个不生的
佛性啊，不生不灭佛性在。所以见到那个法，就是见到我们的佛性。那所以若见法，即是见佛，又是见佛性的意思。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一句啊，它那个包含它的那个变化，假如说已经形成了因缘所聚会，已经形成，那就见相。那我们要了解到之前我们一直在说这个相一定呢有性，若性相一定呢背后就有那个性在。那我们有时候一些呢这个科学家他就会讲是见到那个整个已经就是呈现现象了以后，他才肯相信。那假如说还没有呈现那个固定的形象，科学家都不采纳。那我们呢研究心理心法刚好不是这样，说呢你假如说已经呢见到形象，那这个形象的那个背后的动力为什么会有这个形象？就是佛性。那我们以往比较少探讨那个这个无情之类的因为没有情事的这一些我们呢都比较不研究了。那我们要了解说无情的这一些万象，也是我们佛性所生化的。那比较讲的比较没有那么明显就是说虚空无相，拒绝呢诸相发挥。那虚空那个虚空呢，就是代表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佛性没有形象，可是它不拒绝诸相发挥，所有的形象要生发出来，我们佛性都不拒绝，都会让它生发。那因为我们要到说生发的现象以后跟它的那个归空毁灭时间都不长，最长都是100年。那100年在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来讲，都很短暂，很短暂一生花一归空，这个只是刹那而已所以都是幻妄成相。那么性都是真伪妙觉明体，所以性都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若见衍生那个衍生是还没有固定呈现固定形象之前，那个才叫见衍生。你见到那个因缘的产生那个已经见到法，就是已经见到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佛性本体。那各位就是要了解到佛性本体没有形象可是我们可以意会，就是确实存在，确实有佛性存在然后那个呈现的所有万象假如说没有佛性的话，它不会呈现所以只要呈现万象，它都是佛性。这样了解吗？还有吗？还有2分钟。这个各位还记得上个礼拜吗？剩下2分钟，大家都不问了，我们就下课了，对不对？把握，还有可以问一个问题。刘老师，好，请说。这个问题，这个很简单，是很简单但是想认识一下仙人跟仙人的差异。仙人跟仙人真假的。仙人，
先哦，神仙的仙吗？哦，仙人，然后跟仙真假的真，哦，是这个啊，哦，这个仙人哦，我们就是了解，他还是属于人啦，哦，啊，仙真呢，哦，比较，因为啊，他那个人哦，啊，这个真跟假比较没有，哦，这个。明确的交代仙人说某某仙人，他有时候是一种尊称仙人，然后仙真他呢就比较真正的是有进入到那个实相的那一个状态称呢这个仙真所以仙人因为是人所以有一点尊称的味道尊敬的称呼仙人有一点好像说我们这个是上人，上人本来是菩萨的意思啦，可是我们人之中的人中之上，就是尊称啦，尊敬的称呼。那个仙人也有那一种味道，就是尊敬的称呼仙人仙真就比较是讲实相那个没有到达程度大概不敢称仙真。那人的话就比较无所谓啦他没有，可是你尊敬他，你把他称仙人是可以的。是这样的。好，我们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各位先贤，大家好。不学暂造天师德，老天见大德。也感谢各位先贤给后学机会学讲。我们呢，这个大学跟中庸已经记到了那个书。大概呢，也今天会导那个 MP3 跟 CD 都已经在两边各位就可以拿回去听，比较容易了解了，因为都是文化背景相同大学跟中庸我们以往也都有研究过可以说是比较适宜复习的那一种状态。那我们讲到哪的53六路这个是属于4科的第二个五音六路，这个12处8戒属于第二的六路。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开头的时候在51页的背面这边有这个讲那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说，如犹未明一切浮尘之幻化相当处呢出生，随处灭尽，幻妄称相，其性真伪妙解明体所以这个是它的纲要重点所在。所以我们在看4科的这个内容这个地方一定要了解到51页的背面就是52页的这个左边有没有那边的那个第一行的后面就讲阿难如犹未明一切无尘之幻化相就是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你还没有了解，未明就是还没有了解。那么一切浮尘浮现在凡尘之幻化相就是所有万象都是幻化这个幻
没有，然后有了，就叫幻，然后有又变没有啊，叫幻化。那凡尘呢，所有万象呢都是这样，从没有而有，从有又没有，这幻化相。然后呢，当处啊出生，就是从那个地方啊，这个发生因缘际会，然后随处啊灭尽，这个当处出生呢，出生的地方有一个比较呢这个固定式的，然后啊我们呢会移动它，就会啊随处移动到哪个地方啊，就随那个地方灭尽。那幻妄啊称相，相就是幻跟妄都是不真。可是呢这个相的那个背面就是相看不到的就是性。那么其性真为妙解明体，就是幻妄呢称相，相是假的，那么性都是真的其性就是真为妙解明体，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底下才把那个所要的这个讲的内容就讲出来，说如是乃至五阴六路。那我们呢五阴讲过今天呢开始讲六路，然后呢再接下去还有12处一直到18界然后呢在18界往后还有7大全部都是这个幻妄称相。那么性呢都是真为妙解明体因缘和合希望有生，所以呢那个生呢也是虚妄就是假的。我们要了解说凡尘呈现的一切都是假的因缘和合才呈现。那因缘别离虚妄明昧，昧也是虚妄昧也是不真不是真的昧，生也不是真的生都是虚妄所以这个因缘际会就生了，然后因缘别离就灭了然后呢底下释迦牟尼佛就讲说师不能知就是我们呢都不知道生灭去来本如来藏，所有相的生灭去来全部所依赖呢都是如来藏，常住妙明就是常住。因为来无所从，去无所至没有来没有去叫做常住常住不迁妙妙呢就是不变之体，明就是随缘之用那我们了解我们佛性都是有变之体，然后有随缘之用不动呢周延如如不动。我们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我们的佛性本体它是常住都不迁变的不动，如如不动周延周匝圆满都呢这个呈现在整个宇宙空间妙真如性很奥妙所以我们要了解所有呈现的万象都是我们佛性这个在这个支撑。那么在性真常之中呢求以气来迷悟生死了无所得在我们性真常之中没有变化的要呢求气来迷悟生死都呢无所得了无所得。所以我们呢平常都会讲说呢了即业障本来空，未了呢还须呢还数在所以我们呢都是了解到呢这个真理所在然后呢我们就记录了今天的那个主题就是六路六路也就是我们的六根眼耳鼻舌身意那路
为什么不讲六根，讲六路？因为它呢，这个不讲生啦。假如说讲我们六根的生啊，那个啊就会用根，不是用路。那现在呢，就是要进入六尘，色声香味触法，所以讲这个六路，都是呢，本如来藏啊，妙真如性。所以这个第二个第一个五蕴，第二个六路，都是如来藏。我们呢，都是如来。那如来含藏万象万事，我们也要了解说，我们佛性啊，非常的奥妙。它含藏整个山河大地，含藏呢整个所有万象万事，所以叫如来藏，本如来藏。妙真如性，因为啊，所有的没有，凡尘没有的，都可以生花，所以叫妙，很奥妙，都呢，从无然后生有了，从有又会归于无，所以很奥妙妙，真如，我们要了解就是实相，真如实相。我们的佛性如来藏妙真如性，那我们呢一般都没有深入的这个研究，那佛呢在这个楞严经就讲得很详细，因为我们以往多少研究所以这个一接触了以后比较生涩，比较呢没有说听呢就懂了，可是呢只要我们肯用心一定呢，都会了解，都会知道，都会这个恍然大悟那个时候就会很高兴。他们底下呢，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阿难，即彼目睛，目就是我们的眼睛目睛呢就是眼睛，瞪花老者坚目以劳同是菩提瞪花老相。这个呢我们要了解目睛我们眼睛这个讲这个目睛呢就是呢讲这个我们这个智慧有智慧就始于目睛，然后呢瞪就是一念无明这个瞪呢瞪花呢这个老者瞪就是一念无明。我们呢一念无明了以后就已经呢会发现完成的一些虚幻不实在的事瞪花一瞪了呢就花这个老这个花老者所以我们就会看到这个虚空华所以我们了解虚空之中都没有花了，可是我们瞪目花老瞪目就是眼睛都不眨眼，他就会看到空中呢这个都有东西在，每一个人看到的东西都不一样，也是我们这个已经不是呢这个清明眼看到了清明空。那假如说清明眼看到清明空，那个就已经呢都是活菩萨。那我们也可以这个到达呢清明眼看的都是清明空。那一定呢就是要经过我们研究，经过我们修持才有办法呢真的是清明眼所看清明空。所以这个虚空无相虚空没有形象的，它不拒绝诸相发挥，所有的相在虚空生发，虚空都不会拒绝，都让它这个生发出来。所以我们要了解虚空呢就是佛性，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我们的佛性是始于真空，
那真空啊，可以生发万象，所以万象都从我们佛性的真空生发，所以都是妙有所以真空妙有。那我们没有研究像社会人士的话看到的空间就是完空。那完空呢，空间没有东西在。那我们有研究这个空间不空，空间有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各位了解吗？我们这个空间有这个我们真心佛性所以我们那个佛性非常宽广所以会讲说尽虚空遍法界尽虚空遍法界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所在。那没有研究的话呢不知道说我们佛性呢充塞整个宇宙空，不知道了不知道就不相信不知道有像我们呢这个了解到说这个虚空之间我们会讲那个四大那个人其实讲七大可是我们比较了解就是水有风土水有风土呢把它讲大，就是充塞呢整个宇宙虚空那水火风土它全部充塞整个这个虚空，所以虚空之间是不空。所以我们这个有这个研究那个心经，心经里面它就有讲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有没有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刚开始的讲舍利子，那个色就是身体，粒子就是精神舍利子就是我们的身体跟我们的精神所以那个色舍利子的色就是我们身体的色形象然后粒子就是我们身体里面的佛性所以我们了解说心经开的那个舍利子舍利子的意思包含蛮多，像呢这个在凡尘这个精气没有消耗归空了以后突皮呢就是火烧了，火烧以后会有舍利子各位有看过吗？有没有看过舍利子？在哪边看的？电视也有播放过那假如说各位有到那个日月潭日月潭不是有一个庙吗？那个有放那个唐三藏的舍利子那假如说有机缘的话有那个天母呢有一个那个叫云棚他以前呢都开呢那个图书馆也有那个杂志大概是1个月出刊一次他家里就有释迦牟尼佛的舍利子，那个广清老和尚也有舍利子，而且或许有讲过嘛他在台北那一些徒弟就交代要下南部，因为广老和尚在南部归空在南部这个火烧就是土皮，然后这个北部一些以往跟呢广清老和尚修持的就希望能够拿到广清老和尚的舍利子。那么有下来的这个
承天禅师的那一些弟子啊，要拿那个广钦老和尚烧了以后的舍利，可是啊都被南部啊这一些弟子都拿光了，拢铁了了啊，拢无啊，然后剩下那个烧下来的那个骨灰啊，骨头糊啦骨灰，然后啊那个北部下来的这个他的徒弟啊就想啊，那回去怎么交代？很多人交代他啦，他说这个用这个容器啊装陶壶骨灰，就拿回去了。拿回去呢，到台北土城那个承天禅寺啊，那些没有下来南部人就问说啊，你拿几颗回来啊？那个下来的人说还有哪几颗？他自己本身一颗也没有，这个全部啊，都是骨灰啦，没有那个拿到南部那个广钦老和尚的那个舍利子，因为他的徒弟太多了，南部都分不够啊，还有法度分到北部，那个土城那个承天禅师啊，就问说，那你拿什么回来？他说骨灰、骨头糊啦，然后啊我们也很多人都没有见过啦骨头糊到底生啥款，到底是什么样子啊？他说拿出来看看，结果他把那个容器一打开各位了解吗？所有的骨灰啊，那一些容器所装的啊，竟然都是舍利子，都是舍利子，神不神奇啊？这个叫做精诚所至啊，就是要的人啊，都很诚心所以有几个人要就有几颗了，而且那个舍利子啊又会长大，你供养它它会长大，而且跟那个修持有关系呀，这个修持好啊，它的那个舍利子啊长大会越清明，那假如说呢自己啊比较不在乎，没有在心性做功夫啊，然后那个舍利子啊会比较浊，色彩啊就没有那么清明，所以啊我们了解说这个舍利子啊用在这方面的话，它只有是我们这个完成了没有消耗精气神所留下来的那个证据。所以啊我们这个假如说各位都还有记忆的话，不是有一只狗啊，然后已经死掉也把它火化，火化了以后啊一样也有舍利子。各位有看到那个报道吗？有没有？因为那一只狗也是清修，就是没有消耗它的精气神，所以一火烧了以后啊，一样有舍利子，所以我们了解舍利子啊，就是我们在完成就是身体的那个精气神没有消耗，一过世了以后啊，去火烧它就有了那在那个我们舍利子的含义之中啊，心经就讲到两个舍利子，第一个在前面，第二个在后面，说舍利子是知法空相，那个是后面啦，前面那个舍利子啊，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啊，那个在讲我们的身体，跟我们精神，然后后面那个舍利子是知法空相，就是在讲佛性，知法空相就知法的真空实相，那知法的真空实相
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本体啦。所以两个地方的舍利子啊，它的用法都不同。那我们一般呢，心经因为只有260个字啦，要呢默念呢很快，各位默念嘛，很短嘛，然后我们又有一个感觉，依足切呢，就是意识啊不会很深，是不是这样？那或许因为了解到它的那个来源，那个我们要了解心经就是般若的精华。那般若释迦牟尼佛在凡人讲22年是最久讲最久就是般若般若就是妙智慧所以那个心经既然是般若的精华，当然是最好的最深的。可是我们都感觉它上浅上简单可是呢各位就是要了解它不是很粗浅，是很深很深。那假如说我们感觉到它很浅的话，就不会深入去研究了。那假如说我们没有深入研究，得到的利益就不多。那假如说我们深入研究的话，会了解到整个般若，就是整个妙智慧的那个来源，就会呢得到很深的启发，所以假如说有机会的话呢，各位就要多研究心经，它呢对我们帮助很大，也很短虽然很短，意思包含很多。那所以我们了解到说我们在凡尘有一些事我们的认知都不正确，认知认识知道，我们的认识知道呢不正确所以我们就在六道轮回里面一直轮转不息。那假如说我们的认知都已经能够呢目睛不要瞪一瞪或老者那个就一念无明一念无明就会生三系。或许最时常讲，对不对？然后境界为言长六出这个瞪目花老那个呢就是一念无明一念这个念起心动念所以因为起心动念就叫业那假如说我们有看那个大圣起信论大圣起信论就有讲说不觉故心动，有没有？不觉就是我们佛性发出不觉，那一不觉就是一念妄动那么一念妄动说明为业就是业已经呢我们业因形成。那既然我们业因已经形成，就转本有的智光，然后变成能见的见。那既有能见就要守见。那有能守就是显现境界相所以业相、转相跟现象叫做三系，三个很微细有没有比较熟悉的？刚听到会说一念无明生三系会比较不了解它是讲什么意思啦。那我们听久了也都会详细解说，就了解说原来我们落入凡尘就是因为一念无明然后业因形成。然后我们要看我们自己的业那个
叫做能见之见，转本有的智光啊，变成能见之见。那本有的智光没有能守了，可是我们能见之见就有能守的，有能见就有守见，就变成现象。所以业相转向现象。那么这个时候啊，三个都是没有形象，都没有，只是酝酿在我们呢这个兴奋之中啊酝酿，然后呢才产生山河大地。所以山河大地啊，从我们一念妄念而来，所以可能都想象不到，我们一念竟然这么厉害。可以生发山河大地，形成万象万事，整个啊，都有了。我们外在的生活环境啊，都有了。那既然形象都形成，我们众生啊，就出现在这个世界里面。所以啊，这个时候啊，就境界为眼，然后就长六出啊，6个比较粗的，容易知道的那个内容，各位都还记得呢？里面6出的内容吗？一个呢就是住相，智慧的智啊，就是能够呢认识啊，万物的那个表面，智相。第二个呢就是相续相，第三个呢执取相，执着跟取，舍取舍那个取执取相，然后呢第4个啊记名字相，第5个啊就是取业相，第6个啊越细苦相，被业绑住了，然后受苦了，就是境界为眼呐，长6出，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那个根源起头，开头，所以因为呢这边有讲，灯木花老，坚木已老啊，同是菩提灯花老相，那个菩提啊，我们那个决心，我们的决心啊，就是菩提，然后呢，因为啊，我们这个决心之中啊，有这个灯木花老，有灯木啊，就是有那个无明，那个无明不觉呀，我们就是要知道，各位浅浅，无明从哪里来？从佛性而来，无明没有因呐，无明无因，没有因。无明的那个动力呀，是从我们的佛性，所以无明之相啊，不离觉性，不离开呢我们的佛性啊，它呢不可坏，非不可坏啊，所以有2边，我们假如说认知的不够啊，那个我们就会这个依无明啊，然后呢落入我们行为，那一行为啊就造了业，依业啊各受报，就接受果报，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呢，都是我们这个在凡尘没有努力研究心理心法。那假如说我们能够研究心理心法，我们就了解到说，这个无明跟这个佛性呢，就好像那个佛曾经做比喻啦，都好像大海水。那大海水因风有波浪，是不是因风有波浪？所以那个风向跟水向不相舍离，而水不是动性。各位浅浅，水是不是动性？
水啊会不会动？会啊。水的本身哦，它不会动的哦。那因风骤灭哦，因为风一吹了，水啊哦就会动哦。所以风相跟水相啊，它不相舍离哦，都呢在一起哦。那只要哦那个风啊哦止灭了，停止了，没有风了，然后哦我们就是了解到动向啊，就已经啊全部不见了哦，不见没有了哦所以呢了解说哦无明啊就是风哦，然后啊我们那个心啊动向就是因为无明的风而来。无明已经消失了，我们心呐，就恢复到清净了，所以只要在认知方面去掉无明，不觉就是无明了。我们都时刻刻觉，保持那个觉，能够保持觉只要时间久，我们就变成一个觉者，觉者就是佛啦，佛就是觉者。那我们众生呢，就是不觉，因为不觉会造业，因为造业会受苦就这样恶性循环，绵延不绝，没有休息，所以我们了解说，坚木与老同是菩提灯花老相，这个木跟老。木是实以精进，老是实以这个一念无明，所以两个，两个一个是好的，一个就是不好的，都是呢这个是以灯花老相。那么因以明暗两种妄尘，明光明暗黑暗。因为有光明黑暗两种妄尘，这个凡尘不真妄尘明暗呢都是凡尘的景象这个白天就是光明，晚上就是黑暗明暗，这两种妄尘。那么花见居中就是我们呢发现我们那个见性见性居中居呢在这种这个光明跟黑暗之中，那么悉此成相，把那个凡尘的那个景象就是呢吸尽了，所以我们呢就能够明来见明，暗来见暗，这个呢就是悉此成相，那么名为见性，这个名称就叫做见性。所以这个时候的见性各位浅显，就是我们那个眼根本身的那个见的自性，不是佛性本体的见性所以文字是一样，里面的内容不同这个是在讲我们那个六根六根自体的它的呢那个自性，不是佛性体你有了解不？所以不了解了，不了解楞严经深的地方呢就是这样。文字有时候看起来都相同，可是它意思却都不一样这样才不容易研究透彻因为看起来的文字没有差别，可是意思就有差别我们看到见性我们有一天不是有特地讲明心见性吗？没有因为我们平常都是见相嘛那假如说我们已经进入心静一如，不犯思维，但不慈善积之岁月
而不心开啊，谓之有也。到心静一如的时候啊，心跟静啊已经合成一体了，是一体。那么这个时候啊，我们所见的啊就不是相，而是性啊，所以见性。那各位当时呢也都能够了解，我们见到什么相都是见性，因为有性啊才能够现相啊，所以见相就是见性。可是啊，一经过一两个礼拜以后啊，那个见性都不见了，都是见相比较明显，是不是这样？因为要我们心啊能够清醒，真的还不容易呀。要呢这个很努力的来这个回光返照，才能够让我们时时刻刻啊都有觉。有觉的时候啊，这个时候啊佛性都会呈现。那佛性呈现啊，心静一如啊就容易啦。那假如说我们都没有研究啊，要心静一如啊，简不简单？就很不简单啦。心是心啊，静是静，都变成两黑呀。所以啊不容易啊，把它呢合成一体。所以我们了解这边啦，那个见性啊，就是眼睛的本体的那个自性。不是我们佛性的那个本体。那么此见啊，离彼明暗二层啊，毕竟啊无体。就是我们眼睛这个本体啊，离开那个光明呢跟黑暗两个完成的景象它呢毕竟啊无体离开明离开暗我们那个眼睛啊就没有办法了解了就已经这个光明与黑暗就没办法了解。那么如是而难就是这个样子。当知是见就是我们要了解这个眼睛的本体的见性啊非明暗来不是呢从明暗来。那么非以根出，不是呢从眼根出来。那么不以空生，也不是呢空中呢生发出来。所以用三个角度来讲，一个呢明暗，一个根一个空三个。那么底下呢就讲解何以故为什么呢？若从明来暗即随灭。假如说我们那个眼睛的见性从光明来的话，那么黑暗呢就随灭了因为从光明来只能够见到光明，不能够呢这个见到黑暗。所以暗的时候我们那个眼根的见性就灭了。那么应非见暗因为是从光明来应该呢不是能够见到呢黑暗。若从暗来，假如说呢是从黑暗而来，明即随灭因为呢从跟随黑暗来的光明的时候我们那个眼睛的那个见性就灭了。那应无见明应该呢没有办法见到光明这个呢是讲这个明暗。那么底下呢就讲呢若从根生，是从我们眼根而生。那么必无明暗从我们的眼根产生的话，就必就是一定一定呢没有光明跟黑暗。那么如是见精就是眼根的那个见性本无自性眼根的
见性啊，它本来就没有自性。可是我们现在都训练了，不但是眼根啦，耳朵、鼻子啊、嘴巴、身体啊跟意念，我们都让它主宰啊我们这个言行动作，都从六根来主宰。那我们修道啊，就是要把这个六根能够让它呢退位，请佛性本体呀，出来主宰，对不对？可是我们六根啊当家已经很久，都已经习惯了。现在要请他退位很不容易呀，所以他都会这个发飙所以我们不给六根当家这个真的他都会抗议那佛性呢那个修养很好只要这个六根跟他争执佛性他都会退位就是已经呢隐藏了见了就让六根呢这个继续当家那因为这样呢我们六道的轮回就不会断绝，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修道一定呢要请六根退位不要让六根来当家，我们要佛性呢本体来当家。佛性本体当家呢不会造业，所以就更受苦，六道轮回就断绝了，这样了解意思吗？可是做起来很不容易啦我们六根都这个习惯性当家了那现在要他退位让给佛性本体他都呢不太愿意所以我们呢就是要想办法先呢跟他妥协让一半权柄给佛性本体，那一半呢还自己当家了只要时间经过久一点的话我们六根呢慢慢它就会真的就退位了就不当家了。那只要我们佛性本体当家呢，我们都不会造业就不用受苦，六道轮回就断绝了所以这边讲假如呢这个见性是从我们眼根生出来的话，一定呢不要有光明跟黑暗。那么如是的见经它本来就没有自性没有本体这个从根生的讲的呢就比较少。那么底下就讲肉以空出从空中呢这个生出来我们那个见心。那么前足存相就是眼前我们看到凡尘的景象这个眼前前足成相。那么归当呢见根，就是从空出的然后要归到我们身体眼根回来归呢就会见到这个眼根归当见根。又空呢自观何观汝入假如说是空出来的，那空自观自己去观察观测那跟我们的六路没有关系。那么是故当知就是要智慧来知道眼路虚妄进入我们那个眼根的那个凡尘的景象眼路全部呢都虚妄不实在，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它呢不是因缘
不是因缘所产生啊，也不是自然呈现的所以这个六路的第一个就是眼根。那我的翻过来啊有小字的这个解说前因啊众生离眼心就是前面所研究的众生已经呢离开呢那个眼心，眼心呢就是视心我们认识的心认识的心就是眼心，然后呢不见真心，然后释迦牟尼佛乃就根中止性，在我们六根之中呢指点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令示真心，让我们认识我们的真心。各位都认识真心了没有？怎么认识的？对，就是万念放下呢一念不生我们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呢，那个就是认识真心的最好的方法最快最方便就是万念放下万言呢各位就是要了解到都是妄不真妄尽真才会显，所以万言一放下了真心就呈现所以佛要我们认识我们的真心。那么今已领悟真心，现在已经领悟了我们的真心佛性。那上执六根，假如说我们还执着的六根别有体相，就是六根呢它另外有它的本体，它的形象未融性还没有把六根融成我们不生不灭的真佛性，所以更令悉知六路无自体相所以释迦牟尼佛呢用这个讲解就是六路，我们的六根呢进入六尘那六根没有自体没有自相没有自体相所以我们要了解它都是呢借我们这个佛性本体然后发挥，然后我们的佛性本体也借着六根呈现我们那个真心的状态，所以击破其离尘无体就是那个离尘无体之妄的那个六路都全部破此击破。那么虽说见性乃根中即止之自体所以在讲这个见性是我们眼根之中已经呢局限眼根的那个执着执着眼睛的本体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眼睛是借我们佛用它没有本体。那假如说我们已经呢把眼睛已经执着有本体的话，那一定都是六道轮回了因为已经呢离开真理，非离言扩周之见性。所以我们之前各位就假如说有看那个如是我闻有没有看？我们那个时候有讲这个脱根脱尘离身离境那个脱根脱尘离身离境
就是扣周之见性。所以我们这边的文字就是我们要了解到它的意思。扣就是整个我们佛性的活动空间已经离开眼根了，就是离身了脱根脱尘离身离境，有印象吗？假如说要更详细的话，我们回去就可以把如是我闻又拿来看，里面就有详细说，那我们会了解比较透彻，了解透彻以后那个进入真理，进入佛性本体就越容易所以我们了解到说这个小的解说是让我们更深入了解。那么前面显是性就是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而此破相这个就是破除这个形象深究之更要深深的来研究了解。那么此是这样意欲取离相即妙真如性破相就是离相，只要离相就是妙真如性。所以我们那个眼根眼根我们认为它有这个见性的话，那就是眼根的自体，那么这就已经住在眼根这个形象。那假如说我们已经破除眼根的这个形象就已经离开眼根了。那么离开眼根就变成妙真如性。我们那个眼根的见性就变妙真如性。这样了解意思吗？假如说这个心不在这边没有努力的听一定会转迷糊拢夹做伙转不知道讲什么内容了所以这个都很微细因为它变化了各位就要了解到这个了忘即真问题都是出在这里。我们透彻了解它会变成真这样了解吗？我就知影无法度回答，他都不了解妄怎么会变成真？妄就是妄所以就讲是认知的问题，认识跟知道。那怎么妄会变真呢？因为我们要了解有性必现象，知道吗？有性，我们有佛性一定会现象。那现象各位万象显现都是佛性所以我们开头的时候开始就是要先认识相由何而来，怎么来的然后相如何变化，全部都要了解所以开头就是要先破相先离相我们讲说离相名佛，有没有？离开相就没有烦恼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离相就是佛。可是我们后来这个地方竟然就是要融相，把相整个融化，然后入性，融相融化形象，进入佛性，这样会吗？
又全部都正在酝酿，都等在想所以不容易啊，也就是这样开始的时候啊，不能就讲这个啊，所有的形象啊都是真心佛性的，那样的时候啊，我们就不容易啊破相跟离相，没有破相离相到后来就没有办法了望即真，了解透彻了解啊望，那所有的望，因为望都没有这个本体，它没有自体呀那它所依赖的啊都是觉性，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啊既然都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已经把妄所有的妄都归入真的范围所以了妄就即真，这样有没有了解的所以当时呢或许那个时候就讲说我们假如说对一个古董古董很贵啦那个一个花瓶普通的花瓶就要10万块，那我们一看起来好像没有那个价值没那个价值没有那个价值，可是我们深入的研究它的年代已经经过有1-2千年那剩下在凡尘就只有唯一一只剩一支而已，花瓶剩一支而已所以一支要卖10万然后慢慢的去了解它当时那个在烧的时候的那一些过程，以及在花瓶外面所那个绘画绘出来细细的观察以后就会觉得它确实有那个价值就是10万块一支花瓶，或许是在讲那个陈前人陈大姑他的佛堂里面一只花瓶那一只那一只花瓶竟然有10万块，然后我们了解到以后就会产生这个很喜欢那一只花瓶。各位前人很喜欢是不是心？那请问什么心？欢喜心，很放心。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心就是识心，认识的心因为它的那个价值为什么会形成那么有价值？就是因为那个年代已经很久，而且又在凡尘只有剩下那一只你要找一对要搁再找一个同款的都没，那只要再找到一只的话它价格就可以降低了。那唯一的话那越久的话价格会越高结果各位先生，有一天那个三才三才在擦拭的时候这个不小心把它弄破了，一下子哇，那3个三才脸色大变，一下去这个10万的呢又没有第二只怎么去找都找不回来，赶快去买那个圣坚圣坚知道吗？快干快干，瞬间就干了
去买一个瞬间转来念啊，安尼为着破为着念，安尼念到因为不能有痕迹啦，有痕迹看起来价值就拢无去啊，竟然拢甲念甲无看讲拢无。那各位先生，我们已经知道他已经有弄破了，对不对？这个说要我们去买，我们愿不愿意？就不愿意了，对不对？虽然有那么大的价值啊，有那么难得，凡尘只有一只啊，可是已经丧失它真正的价值了，破去啊嘛，咱知影拢无爱啊。那请问，我们还没有知道它呢有破的之前，那个心啊，很喜欢的心啊，跑去哪里？不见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说那个认识啊，我们认识就是很重要所以啊已经知道它打破了哇，无爱啊，无爱啊，赏我嘛无爱啊不要说他这个一支10万啊，赏我嘛无爱再怎么去想去看都知道它已经破了所以虽然外表看不出来，毕竟它已经真的是已经打破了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心认识的心整个都起变化所以叫做这个我们那个四心无体。那四心也就叫妄心，妄心没有体呀，不像我们真心你用它它在，你不用它它也在，它全部都不会变化。可是我们的四心变化就很大非常大所以四心无体，它没有体性，随着时空变化而变化。那我们了解因为四心无体，依赖就是依赖我们真心所以到达后来所有我们认识的心全部都依赖我们觉性都是依赖佛性所以叫做呢，看到我们凡所看到的一切都是叫见性，见到我们佛性所以不容易的转折地方就在那个要把相变成性，那把相把那个凡尘的所有形象都变成佛性第一个就要了解到所有的万象都从佛性真空所生发，为咱的不性不生不灭不生不灭的佛性它所生发万象都是从佛性生发既然呢都是佛性生发，我们看到万象是不是到佛性所以叫做见性，见到佛性这样有没有比较了解的跟那一天我们有讲明心见性把它融合起来就是了解到说原来我们见性就是已经不住相，已经了解到真理，了解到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真空能够生出妙用那既然万象都是我们真空佛性所生发，那我们看到万象就是看到佛性，所以叫见性那假如说我们没有了解不知道这个状况那我们看到形象一定是住相，那住相的时候我们就没办法讲见性了，就讲见相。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
哦，见相多呢，还是见性多？都是见到形象了，所以是见相多。因为不研究的话，就不知道说万象啊，都是我们佛性真空所生发。不知道呢，这样的话，再怎么转怎么融，融相啊，都进不了佛性啊。他都会在内心里面啊排斥它，不承认它。所以我们了解说，能够破相了以后，就能离相，能够离相了以后，就进入妙真如性，进入到不生不灭的佛性。你有较了解无？所以呢，我们这个了解说，楞严经佛是详细的说，从开头我们呢都能够离相，都能够破相，然后到后来都把所有的相都融了，融化了，融成一体了，然后进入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融相，然后入性，会融了吗？就是我们在这个生活之中尽量都勉励自己，因为凡尘相都是假的，性都是真的，所以幻化相，性真为妙解明体，相都是假，性都是真，那我们要认真呢，还是要认假？我们都要认真。从小时候开始大人呢都一直教小孩子你要认真，要认真。其实大人都认假啦，可是教小孩子都认真。那我们从那个小孩子开始各位浅显，我们从小孩子开始是认真呢，还是认假？我们一样也都是认假啦，没有研究心理心法，那个认真真不来，没办法真，都是假，所以这边呢，我们讲这个四科的时候五蕴六路，现在讲到六路的第二个就是耳朵。阿难，譬如有人以两手指局塞其耳，耳根牢固头中咒声，尖耳与牢同是菩提灯花牢相。所以这边这个释迦牟尼佛呢跟阿难讲说，譬如有人以两手指用我们两手手指，然后急塞其耳，把耳朵呢这个塞住了。各位有没有试验过？我们把两个手指塞在耳朵，塞久一点会怎么样？会耳根老疲劳，耳根疲劳，然后耳根疲劳呢，头中咒声就会嗡嗡嗡，那个头中的咒声。那么尖耳与牢就是我们的耳根，以及那个灯花牢相，那个牢，就是这个不觉，就是无明，那个灯花牢相就是无明，就是不觉。所以呢两个呢都是我们那个菩提灯花牢相，就是觉心里面的那个不觉。所以我们要知道说这个灯花牢相跟个菩提就变成两边就是一个是实以见，一个呢就是实以相。
见跟相变成两分两边所以呢就了解说菩提是实以善的一边，然后灯花老相是实以那个无明实以那个不好的一边。那么因理动静二尘两种妄尘花无居中。动就是有声音，然后静就是没有声音。这两种呢妄尘凡尘呢这个呈现的现象有声音跟没有声音。可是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大音叫虚声，所以是在《道德经》里面老子所讲大音虚声，了解意思吗？这个听过那么久了一定都全部忘光光的就是最大的声音就是没有声音了解这个意思吗？凡尘最大的声音就是没有声音，所以大音希声那么这种动静两种，动有声音静没有声音这两种妄尘凡尘不真的不实在的所以这个动静是两种不实在的那个声音妄尘。真正的有进入我们佛性就是大音希声，也就是没有声音全部都没有声音的时候就是真正的声音。真正的声音就是没有声音有声音都叫妄，因为它会变化。各位想一想，有声音会不会变化？绝对变化，对不对？所以称为妄妄真的就不变化不变化才成真所以那个实相就是不假才可以称实。那实相真如这个呢全部都不会变化全部呢都跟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有相关联所以只要进入我们佛性，我们都称它为实相，或是呢称它为真如，或是呢称为一真法界这个呢都是在讲我们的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我们了解到这边呢都是这个因缘呢这个和希望有生然后因缘北离希望有灭就是这意思所以因理动静两种妄尘，然后花纹居中就是呢这个呢发现我们那个耳朵的听闻居在这个有声音跟没有声音的里面花纹居中。那么悉此成相就是呢吸收这个有声音没有声音完成的景象名称呢叫做听闻性那个听闻性就是我们耳朵的作用听闻性也是呢耳朵的自性听闻性。那么此闻离彼动静二尘毕竟无体就是这个听闻性耳朵的听闻性离开彼就是呢动静二尘
动有声音，静没有声音，是两种完全的景象。毕竟无体，就已经呢没有它的自体。如是阿难，就是跟阿难讲，就是这样。当知呢是闻非动静来，就是我们耳朵的听闻性，不是呢从动静来，非以根出，不以空生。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那个耳朵的听闻性，不是呢动静来，动有声音，静没有声音，听闻性不是从有声音没有声音来，也不是呢从耳根出来，它不以空生，也不是呢空中产生。那底下就解说原因，说何以故？为什么呢？若从静来，假如说从静，就是没有声音，那么动即随灭。因为听闻性是从静来，那有动的时候那个听闻性就灭了。应非闻动，应该没有听到呢那个动，就是听到有声音。那么底下呢反过来，若从动来，是从呢有声音来，静即随灭。因为听闻性随着声音来，静的时候就已经灭了。应无觉静，应该没有听到那个静悄悄的，没有了解到呢这个静悄悄的。那么若从根生，假如说是从耳根呢这个产生听闻性，必无动静就是一定，必就是一定，必无一定没有动静，没有那个声音跟静悄悄。如是闻体本无自性。就是我们那个听闻性的自体它本来就没有它的自性，它都是依赖不生不灭的我们那个自性佛性。那么若以空出，假如说呢是从空出来，有闻呢成性，就是我们那个耳朵的有闻的才会成性。那么即非虚空，就不是虚空，有闻成性就不是虚空。又空呢自闻，空假如说自己在听闻，那么何关呢如入，那么跟你的耳朵进入那个深层的那个境界没有关系。那么是故当知耳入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这个耳入就是耳朵然后呢进入那个声闻这个声音那个境界里面，它本来就虚妄不实在，本非因缘，不是因缘呢所产生，非自然性不是自然这个呈现的那个自性。所以这个是第二个那个耳根眼耳鼻底下呢这个第三个那个鼻子阿难，譬如有人急需取鼻，就是直直那个竖入来，给开竖入来，续取鼻，然后呢续久成牢，你那直直鼻给它竖入来，所以鼻中闻有冷处，因为进来的都是冷，
然后呢呼出去呀、都是热，那个胃鼻腔出来烧烧啦，输入来拢外口的迄冷的空气，所以就有那个冷处，接触呢到那个冷空气，那么因处啊分别，因为啊有接触啊，才能够分别通塞呢，虚实，通呢，就是这个虚，塞就是实，能够呢，分别，能够了解啊，通塞虚实，就是我们那个鼻子啊有没有鼻塞，通塞虚实啊，因为我们接触外面的空气啊，才能够了解。如是乃至啊，知香臭气，一直到呢，知香臭气啊，都是呢跟这个吸收空气一样，兼鼻于老，同是菩提呢，灯花老相，兼我们的鼻根，以及呢灯木花老，就是根呢跟那个不觉，所以啊我们了解呢这个同是这个菩提灯花老相，一个啊就是觉菩提，一个灯花老相啊就是一念无明，所以啊这个觉跟不觉合在一起。那么因于通塞两种妄尘，通，我们那个鼻根啊有通，或是呢鼻子不通，有鼻塞感冒的鼻塞，塞，通塞，这两种妄尘啊，因为都会变化，完成的景象都会变化，所以称为妄尘。那么花纹啊居中，我们那个鼻子，那个纹，在咧鼻旁鼻槽，鼻空气无味，那个纹啊，居中。那么吸齿成相，这个呢，把那个凡尘的景象啊，吸进来，了解啊，它是什么味道，是香呢，是臭，是啊，没有味道的味道，吸齿成相，名叫做呢嗅闻性，这个名称呢，就是嗅闻性，我们鼻子的嗅闻性。那么此闻离彼啊，通塞二尘啊，毕竟无体。我们那个嗅闻性啊，离开通塞二尘，就毕竟啊无体，就没有了，全部啊，都是空。那么当知是闻，我们呢就是要知道这个嗅闻性啊，非通塞来，非以根出，不以空身，就这个我们嗅闻性啊，不是通塞来，也不是呢从我们鼻根出来，也不是呢从空中产生，何以故？若从空来，塞则妩媚，从通来的话呢，塞的时候啊，那个嗅闻性啊，就没了。那么允何诸塞？为什么呢？会知道这个鼻塞，如因塞有，通则无闻。假如说因为那个嗅闻性啊，是塞的时候有，那通呢，就没有嗅闻性。那么允何花明啊，香臭等处，怎么样来发现明了？香臭，这一些接触接触到呢这香臭。若从根生，假如说呢是从鼻根产生，必无通塞，一定呢不要呢
有通塞。那么如是啊，嗅闻机啊，闻机本无自性，本来呢就没有自性。那么若从空出啊，是闻自当呢为嗅如彼，这个嗅闻性呢，就是啊，回过头来嗅闻来闻啊，我们自己的那个鼻子。那么空自有闻啊，何观汝入？空自己呀，它有闻的话，那么观啊，你的那个六路里面的鼻子、鼻路香臭气，有什么关系？已经呢无关了。那么是故当知啊，鼻路虚妄，本非因缘啊。非自然性，所以要了解到，鼻路啊，鼻子进入嗅闻性啊，都是啊虚妄不实在的，它不是因缘所生啊，也不是自然这个呈现的那个佛性。我们呢这个讲眼耳鼻三个了，那剩下还有半个钟头。各位浅显要提问问题吗？还是要再讲？因为这一些四科啊，五阴六12至18界，全部啊相望性真。那所有我们研究的这一些内容啊，它都是在讲相望，相啊都虚妄不实在。可是啊那个啊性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我们要把握这原则。我们看到的那一些文字啊，都是告诉我们这个形象啊是假的，但是佛性是真的。所以啊要记得每一科的一个前端啊，一定要本如来藏，妙真如性。然后每一个后面呢要加本非因缘，非自然性，这样就会掌握原则，知道呢他要讲的是什么，就是我们遇到的所有一切这一些现象都虚幻不实在，可是呢虚幻不实在的背后啊，都是如来藏，都是妙真如性。是这样的那个认知的话，那我们研究的那个方向就不会偏差，就是会正确的去了解到它讲什么内容。要问吗？好，后面先。好，请说。讲到理想、多想跟容想，那这到底是又跟见山是相对的，见山又不看，好像又有一个相关的，因此有讲法这样子，就是它共通性还是相关的。好，请说。对啊，我们呢以往都时常听到说见山是山，水是水。这个是刚开始入手啊修持的时候，然后呢努力的就变成了见山不是山，然后见水啊不是水，这个是第二个阶段，然后到达第三个阶段，见山还是山啊，见水还是水，这个文字啊都没有变化，它变化就是心境。
第一个呢，见山是山啊，见水是水，那个啊，就是整个我们注意力啊、心神啊，都在现象，就像我们现在到处啊去观光，去看景象，都被景象吸引，所以那个时候见山呢是山，见水是水，就是全部都在相的上面。那个第二个阶段啊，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因为啊已经进入啊修道的路途。那么修道的路途啊，我们了解说一切都是假象，什么都是假，都不真。那所以见山的时候啊，那个不是山，为什么？都是因缘际会所呈现的啦，都会变化。所以它不是呢固定啊，是山，那见水也一样，这个水到屈层啊，也都是会变化，所以也不是固定是水，所以见山就不是山，见水啊也不是水。那个时候啊，努力在修道，就是要进入啊，我们那个佛性本体的，那佛性本体里面啊。就没有这一些万象，所以山不是山，水不是水了。那个已经了解那个真理的那个状态。那么到第三个阶段啊，见山还是山啊，见水还是水。所以这个时候啊，就跟第一个阶段啊，那个见山是山，见水是水。那个精神外放，全部都在形象上面啊。那个啊，已经不一样的心理状态，因为啊，回到那个最后的时候啊，原来这个山还是山，水还是水，可是毕竟啊，不是呢，在那个形象的表面，而是已经啊，是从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啊生花，生花山，生花水。所以那个时候看到就是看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是始于见性的部分。所以第一个是见相，第二个呢正在修持，第三个呢就是已经见性。见相跟见性毕竟差别很大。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开始研究的时候都是先破相，先离相，然后呢到后来的时候都呢这个了妄即真，了解所有的妄那个不真的不实在的都是从佛性出来，所以了妄就全部都是真。它有性必现相，所以相的里面一定有佛性在，没有佛性在相就不会存在了，就是竹尾一样，那些树或是花或是所有这个万象，假如说没有佛性的话，那它呢就会这个不存在凡尘，就一样消失了。所以我们了解说，不生不灭的佛性是永远常住不迁，如如不动。那所有万象万事都是变化无常。虽然我们看到都呢还算蛮长的一段时间，可是在佛性本体来讲，它都是很短暂，都是刹那之间。我们了解说，形象的存在能够100年就已经很不错。可是100年在我们佛性来讲，都是非常的短暂，刹那。我们佛性是千千万万年。所以要了解说，进入佛性那个才叫永远。那在形象都是短暂的。所以你问这个呢，
是对我们来讲很实际的啦。这样了解吗？好，请说。老师好，或许有2个问题就是我们常说诸法因缘生但是我们看这些努力最后看佛跟我们说本非自然性，这2句话在什么样一个道理上的区别那第2个问题，有老师曾经说过，都是念缘生即是见，都是见法即是见。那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应用在这些6个领域来看看？谢谢。好，这个问的都非常的实际啦。就是我们在了解说凡尘的一切万象万事都是因缘产生的。因缘产生。那为什么我们这个研究楞严经的时候都摒除因缘，连自然也都摒除掉。这个呢，我们要先了解到一个前提。讲到佛性本体的时候它都超出因缘，超出自然。那我们讲因缘自然都是在讲完成的万象万事，不讲佛性本体啦。那佛性本体的话，它是超然而独立，所以讲因缘讲自然都不对，所以都不讲因缘自然，因为它不是因缘。我们的佛性本体不是因缘生的，也不是自然有的，不是。所以超出因缘，超出自然，不讲因缘自然。所以讲因缘自然是现象，就是我们凡尘所住所遇到这一些现象，所以才讲因缘，才讲自然。我们先呢把这个前提确立。说呢不讲因缘，不讲自然，是讲佛性本体。那讲万象万事那个就要讲因缘，就要讲自然。这样了解吗？都不同的，不相同的地方。所以跟我们以往所讲，肉见衍生即是见法，肉见法即是见佛。所以这个又更有那个深度了。肉见衍生，假如说你见到因缘所产生就是已经见法。这个就是已经站在我们佛性本体的角度来看凡尘的万象万事。那因为我们见到衍生就是已经见到法。那见到法为什么会成佛？就是因为有法可以修，所以才会成佛。那成了佛以后又说法给身来修，所以佛法身它是一体的。所以我们讲肉见衍生即是见法，肉见法即是见佛，它都是有相关联。所以我们了解到说研究的话就是要深入要透彻，深入透彻这样就不会走偏都是正确的道路。所以这个楞严经有比较深一点因为它开头就讲这个本如来藏，妙真如性就是讲佛性本体了然后后面呢就讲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就是讲佛性本体。佛性本体我们就是了解超越因缘，超越自然。那中间的部分都是那个因缘，我们一看都是因缘性。那么因缘性都是虚幻不实在，
都是假的啦，都变化，变化无常。然后要我们了解说凡尘的变化无常啊，我们是呢生活之中都遇到。那我们遇到的时候啊，因为我们了解到佛性本体很超越啊，所以啊，在遇到这个凡尘的这一些无常变化，我们就不容易住相，不会住相我们就没有烦恼。没有烦恼，过生活就会过得很如意，很快乐，就好像天堂一样。所以我们了解说，佛在讲的这一些目的啊，就是要我们了解说凡尘啊，这个因缘呐，产生呢万象万事。可是啊，佛性呢，它产生这个所有的万象万事啊，都是从佛性本体啊所生发，从佛性的真空啊所生发的妙有。那对这一些妙有啊，它的无常变化，我们呢，就要了解。既然都是无常变化，我们所遭遇的也都是变化无常。所以不要把它当成真，我们把它当成真啊，我们就有那一种取舍的那个动作。我们既然有取舍啊，就要了解到就是已经造了业，那造了业啊，我们就要接受果报。有善有恶啦，所以果报也一样，有福报呢，有恶报。都是要接受果报，那都是假的。我们在假的里面把它当真，才会呢造业，才会接受果报。那假如说我们已经都认识透彻了，都是假的，各位浅显会造业吗？会烦恼吗？不会了啦。所以要我们研究啊，就是要知道凡事都是假的。变化无常，纵然你所遭遇的所有事情啊，也都是假的，也都是眼即则生啊，眼看就灭了。不要把它当真，不当真的话呢，我们就没有取舍，没有喜欢讨厌没有喜欢讨厌是不是就没有取舍？不用取舍，取舍都错了。所以我们就可以观察，当我们住相的时候，相已经改变了，可是我们都还住在那个还没有改变之前的相，吃了很久，都一直不肯变化，相都已经变了，已经差别很大了。可是我们都还住在那个旧的相里面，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没有去了解研究真理，所以才会这样。这样了解了吗？就是在讲佛性本体的时候全部超越。讲现象的时候那个就是因缘所生。因缘所生自然现那个都是我们面对的一些妄不真假象、虚象、幻象。所以我们研究才会知道我们遇到的凡尘事都是假的都是假的。所以不要你看我们要跟人家争执是不是很不值得？假的变化你跟他执着，那是你的观念已经定型了，才会固执的是认为这样才跟人家一直执着才呢会闹得这个脸红脖子粗很不值得。还有10分钟，还有问题吗？因为美国期限有几个问题想要交流感谢。好，请说。有人认为，如果还没不会夫妻或没形成
的时候，也许在这时候把它堕胎了，不犯事发生，也不会有因果，譬如才怀孕1个月，对吗？这个不正确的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既然他已经来投胎了，就是跟你有缘跟你有缘呢他才会来投胎，不是呢要来还债就是要来讨债有缘才会结成一家人所以既然他来了，你就是要欢喜心去接受他咱现在拢假熬啦，去堕胎给提掉，那个就叫不负责任逃避现实孩子要来了，一出生了以后你都会想说整个都老了，都是要照顾孩子很忙然后都是做不了主了都被生活这个操劳。所以我要了解既然他有那个因缘来投胎了，已经怀孕了，就不能拿掉，那个拿掉那个就变成怎么样？他已经来了要知道说中阴身投胎，他已经来了你现在把它拿掉，你要去躲他就没地方去了所以这个释迦牟尼有告诉我们晚上没事不要出门。为什么？拢鬼一大堆因为现在很多人都堕胎这一些呢都是在我们这个整个空间里面他很无奈他没有办法我们有权柄把它拿掉，他没有权柄去选择要怎么样来处理他的那个后续的动作，他不样不样就去有这个气手改呀比这个反射干所以为什么说晚上不要出门？因为他们是始于中阴身，还没有变成那个阴阳各半也无还搁伫个中阴身，所以还比较始于阴比较多啦拢伫个暗时活动因拢较自然所以我们呢假如说这个出门的话有时候他会这个依赖会逼来得来跟着我们跟着我们的时候问题有时候我们都会莫名其妙为什么会遇到一些自己想象不到的事？那个都是现在一些这个空间里面那个有理讲不清的那个就呈现了在我们完成所以这个时机就已经缺少这个叫做世间的那个真理，世间的正义都比较缺欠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都是我们自己造成的人为的那个因素，所以不能拿掉了。有怀孕的时候就一定要把它这个生下来。还有那个问题说，如果怀孕是因为女生受人强暴了，而不是自己能控制的，把它做了，不犯自杀的也会有因果，不管怀孕了多久，是吗？这个一定一直在逃避，所以要了解到这个遭遇到被强暴，那个也都是类似的那个因果所呈现的。为什么会是你被人家暴了？一定有它原因啦。那原因
不是至于生至于死。那静音啊，就是我们有女生假如说你不自爱，出门的时候穿得很清凉，然后呢，这个走路啊，没有选择人多的地方，选择偏僻啊，让人容易起心动念，那个都自己不小心，那一定都是有眼音有静音，然后才呈现。那呈现以后，有的呢，我们就看啊，一直要求孩子啊，一直打那个什么剂，都不会怀孕，你被强暴了，竟然一下子怀孕，那可能那一个要来跟你的那一个婴儿啊，不知道等多久了，很难得有机会啊，他就赶快投胎，所以你就不管如何了，他也是一个生命，既然都怀孕了，你就把它生下来，假如说生下来不愿意跟他在一起的话，你就可以生下来以后再想办法送给慈善机构让其认养，这样也可以。不能我们有那个前病把那个婴儿又杀死掉了。好。还有一个说，如果说它是有因果，那在什么时候婴儿算是有生命？婴儿我们要了解到，怀孕啊，他来投胎的时候就已经有了，因为那个阿赖耶识啊，第八识啊，他是气候来先啊，做主翁，死的时候啊，他最慢离开身体，来的时候啊，他最早投胎了，投胎呢他就来了。就来了，那个时候啊，就已经形成了一个新生命，所以我们了解说，能够怀孕的时候啊，那个生命啊就已经形成，所以呢，我们要到说那个啊，就是已经啊，要到这个地方来，要到这个地方来，都很容易啦。为什么？因为啊。那个释迦牟尼佛就讲，一失人生呢，万劫难复啊！已经呢，失掉人的身体啊，万劫非常长的时间啊，都没有办法恢复啊人的身体。那既然他要来投胎，中阴身啊来投胎，就表示呢，他已经啊有人的身体了，所以很高兴。很高兴呢，一来投胎了，你竟然又把他给杀掉了，那他是很伤心的。那这时候啊，他要再去投胎的话，就要了解到不是那么容易了，因为那个开始来投胎啊，他是有经过那个阎罗第10遍，那个经过喝了孟婆汤以后，孟婆装的那个忘魂汤以后再出来，他出来以后他又没有犯罪啊，他不会再进入那个地狱了，他没有进入地狱啊，他就在凡尘游荡，所以我们晚上啊，为什么说少吃气啊？这个东晃西晃，就是因为啊不被这一些这个缠上了。还有吗？好，请说。有事请问在佛书里面记载有四个罪很重，他必定要下地狱，其中有一项就是堕胎必下地狱，在佛经上有这么记载，为什么会这么重？一杀掉这个等于杀人了，堕胎就等于是杀人的意思了，杀掉人。那个犯呢四重禁啊，他是说舍正法、舍菩提心，然后千利圣华跟恼害众生啊，这4个是最重，所以我们
就是在修持的过程啊，要了解说不能舍正法，正法不能舍掉，你一定呢要遵守正法。然后呢，菩提心呢也不要舍掉，非常重要。然后呢，第三个啊，谦令圣法，就是你知道的法很好，可是你都把它掩盖，你都不向人家讲，那个叫谦令圣法。那恼害众生啊，就是你去害众生，暗中害众生，那个叫四重尽最大的罪过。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堕胎啊，就是杀害生命，等于是杀人啊。这个生死大权啊，在你的手上，你把它杀掉，那个等于杀人了。还有1分钟。还有吗？好，请说。好，请说。灯花老祝福。灯花老。那个灯花老者就是灯目花老。灯目花老就是眼睛都不眨眼。然后眼睛都不眨眼眼睛会疲劳，眼睛疲劳我们眼睛会出现那个幻观察会出现幻境，那个叫做我们一念无明啦，灯花劳相就是一念无明，我们一念无明跟那菩提呀。它是2个，没有菩提就没有一念无明，所以它2个是合在一起呀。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一念无明的由来，就是从菩提，就是从我们的觉心，知觉的心生发的。所以我们呢就是尽量时时刻刻能够回光返照，能够呢了解到自己这个心到底在想什么，这个很重要了。因为不知道自己的心想什么，就是不觉，不觉就是无明了，无明才会一念妄动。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贤姐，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德、千千大德，以及呢感谢各前贤给或学机会学讲。我们讲到第几页？51吗？54啊，54页。刚好到一半这个释迦牟尼佛跟这个阿难讲说，譬如有人以舌是本，就是我们舌头嘴巴来这个是就是舔我们舔我们的那个嘴唇是本，熟视令老。假如说那个熟视就是久试的久一点，令老，让我们那个舌头疲劳。那么其人肉病，假如说我们这个人生病了，则有苦味那无病之人没有病的话呢，是唯有甜处有一点点甜。各位曾经试验过吗？用我们的舌头来舔我们的嘴唇，有没有？有。所以呢，我们了解到
这个我们的身体的器官啊，它呢有一些这个动作啊，都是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呀，然后所这个生发。所以呢，我们了解到，身体有病的话呢，这个舌头甜嘴唇啊，会有一点那个苦味啊。那没有病的话，就是稍微的有一点甜接触啊，一点甜。那么有甜与苦啊，显此舌根。就是显现我们那个舌根不动之时，舌根呢不动的时候啊，那个淡性常在，那个淡淡的那个都常在。那么兼舌已老，那么同是菩提，我们那个舌头，以及让舌头疲劳。就是呢我们那个菩提就是觉心我们的佛性灯花老相。所以呢，我们这个上个礼拜有前些都问了问那个灯花老相，那个灯花呢就是灯木花老。这个灯木花老，我们看到空中会有花，灯木花老。各位曾经呢试验过吗？就是不眨眼睛，然后向着这个虚空一直看，会看到什么？大概因为每一个人看到都不一样，那大概呢会看到好像那个戏剧，而很大的戏剧，会那个呈现，我们会看到。可是我们那个台湾俚语里面就有会讲说满天全金条啦，要杀无半条，那个是另外的一种讲法，可是大概不会看到金条啦，大概我们没有那么一直在想那个金子就不会看到，所以那个灯花老相我们就是了解因为这边呢就在讲那个六路，就是我们六根六根呢全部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那因为我们呢平常都比较少去探讨研究所以让我们这个讲这个四科五阴六路呢12处18界讲四科的时候就比较生疏了没有那么熟悉。那或许呢有把那个大学中庸有记下来的，各位拿回去看吗？有听吗？还没这个因为那个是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会比较容易了解而且那个注解又是李祖师注解的，我们连书也记下来，也有书了有大学，有中庸，还有 MP3， 还有 CD， 可以拿回去看，拿回去听，了解了以后我们对这个修道就会比较熟悉之前呢并没有，虽然说很早期有讲，并没有准备要记下来。那因为我们这一阵子研究这个楞严经都很深涩很深所以就想把那个比较容易了解的像我们
这个过去研究那个《道德经》也会觉得说比较容易懂，是我们的那个传统文化，这样呢对我们来说会比较有帮助。那这个比较深的部分我们就比较呢这个需要听久一点反复再听，反复听的话，意思才会跑出来无拢安尼真深讲了以后呢，我们不容易去了解像说呢这个灯花老想。我们呢平常也是很少接触，那也不会去试验去试验说会呈现什么现象，也没有研究它怎么来的这个灯花老象是怎么来的。那佛呢就跟我们讲说我们这一些都是佛性本体生发出来，从佛性本体出来的，所以我们了解那个灯花老想，灯就是一念这个无明灯，那个灯就是一念无明然后已经也发出老相，有老相就是有根我们有6根6根让它疲劳它产生的现象所以呢我们了解那个劳就是使予我们的根的部分，那个相就是形象我们的根产生疲劳会有什么现象这边呢就呢详细的说就是我们的舌头舌头让它疲劳了这样呢就有灯花老相。那么这个灯花老相的来源就是菩提同是菩提就是从菩提之心生发出来。那么因为甜苦淡2种妄尘，这个甜苦是有味的一种，然后淡是无味一种，所以就2种。我们看到3个竟然它只有说2种，一定会说到底是2行3行，有没有？甜苦淡，这样是2种是3种？我们按照文字按照它里面的意思一定会觉得说是有3种那为什么说2种妄尘呢？因为甜跟苦使予有味道的一种，那淡呢使予没有味道的一种，所以就2种。这样了解吗？比较不按照我们的那个知道的逻辑所以我们这边呢就是了解说它是把甜苦有味道的一种然后淡没有味道的一种这样来分别的所以2种妄尘。那为什么说妄呢？因为它不固定不固定就叫妄，那固定的话叫实相那我们真心佛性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个才叫实相那普通呢都是妄，都是变化无常所以是妄2种妄尘。然后花枝居中这个把那个知觉性在这个2种妄尘之中花枝居中。那么悉此称相悉这个甜苦淡这个成相把它吸进来，让我们知道
名叫做知味性。我们知道甜，知道苦，知道淡，叫做知味性。那么此知味性，这个知味性啊，离比甜苦及淡两种妄尘，这个我们的知味性知道的味道那个性，离开呢甜苦淡这两种妄尘啊，毕竟无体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智慧性啊它没有自体自性本体就是舌头啊，我们的舌头啊它没有自性。各位同学，舌头的性是什么性？感觉那感觉是从哪里来？我们这个日常啊平常的时候啊很少研究了很少去这个回光返照，然后来了解说我们这个六根它到底是产生什么，然后有什么作用，然后怎么来怎么变化，我们可以说呢都没有研究，所以不了解那佛呢就讲，他说这个知味性啊也是啊，为什么会知道味道？那个都是佛性也就是菩提我们佛性知道，可是会借着舌头就咱的喙齿借着舌头，然后呢了解而它本身并没有这个本体自性。那如是而难当知如是馋苦淡这个馋苦淡之归甜苦来我们那个舌头能够尝到味道那个苦以及淡，我们知道不是呢虽然说我们能够知道那个苦知道甜，然后呢知道淡淡的无味那个知道，但它呢不是从这个甜苦来也不是从淡出来，不是从淡有，又非根诸，那么不以空生所以我们了解这一些呢都是虚妄显现，都是假的不真。可是呢我们都是在生活之中很自然而然都有这一些我们舌头能够尝到甜，能够尝到苦以及那个淡淡的没有滋味的全部都能够知觉这一些知觉是从我们的菩提那个觉心里面生花，然后借着我们舌头，那舌头毕竟它本身没有自性，没有本体是借着我们那个佛性才会有作用所以我们呢这边就是舌入舌头然后进入我们那个佛性里面。何以故什么原因呢若甜苦来，假如说我们那个知觉性是从甜苦来，淡呢则知昧从甜苦来就变成跟甜苦合在一起。那淡的时候我们那个知觉性就灭了就没有知觉性。那么允何知淡？为什么呢？知道那个淡淡没有味道的呢那么若从淡出假如说我们那个知觉性是从淡出来那跟淡已经合在一起连在一起了，甜集之往
那个禅到点的时候啊，那个知觉性没有，复允何知？那为什么会知道甜呢？所以啊，就是跟我们讲，它呢不是从淡出来，也不是呢从那个甜苦来。那么甜苦二相，这个假如说是从淡出的话，甜苦二相就全部都不知道了。那么若从舌身，从我们舌头所以若从舌头生花，必无甜淡。从舌头生出来甜苦以及淡从舌头生，必无那一定没有那个甜苦以及淡及于苦人这些都没有。思之谓根本无自性，所以我们那个知道味道的那个根舌根呢，它本来就没有自性，没有它自己本性。那么若以空出，假如说呢是从空出来，虚空呢自味，虚空它自己呀吃它的味道。灰如口之那个口就是舌头我们的最极灰如口之不是我们的舌头知道。那么又空呢视之何观汝入？假如说空是从空出来的，那空它自己知道那个味道，那跟我们的那个舌路舌头进来那没有关系呀。是故呢当知舌入虚妄，我们那个舌头整个都虚幻的不实在，本非因缘，不是因缘所产生的非自然性，也不是自然呈现的。所以我们要了解呢，都是我们如来藏妙真如性都是从我们的本性呢生发。那我们因为呢不研究就不了解像我们吃东西有什么味道我们呢都直接呢以为都是那个东西产生的。各位姐姐是不是这样？一定都是嘛吃什么东西什么味道都是东西产生的，是不是这样？我们都认为都是这样可是佛一讲竟然是我们如来藏妙真如性东西的本身，因为万象万事全部都是我们呢真心佛性所以牵涉到整个万物我们呢已经都把它呢分为别类可是佛呢他都把它连成一体。那连成一体的时候就融入这融相，把所有的相都融化，然后入性，进入我们佛性所以我们在这方面很少去这个研究没有探讨所以完全都不知道我们呢都心都是外放要收回来蛮不容易所以我们那个生活之中不研究的话，我们那个心的外放就会越宽广放得越厉害。那假如说我们有研究了解说再大的三河大力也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它所生发三河大地这么大的形象
都是我们佛性所生发。那比较小的那个妄想一样也是我们呢这个佛性所生发所以所有的形象都是真心佛性所有的东西也都是真心佛性。各位先生，我们能够接受吗？会觉得很奇怪所以呢，我们了解到我们的心就是会把它分门别类。那我们的分别心越浓，我们那个成道成佛就越不容易一定要把它融成一体，融成一体了以后才能够这个成就，我们才能够成道。像我们唱那一首那个谢谢你这个天地造化之中我们原来是一体，有没有？我们各位浅显就可以知道，我们唱是唱，可是有没有把它融成一体？保证没有都是个个都分开没有融成一体所以呢为什么能够成佛，能够成道，就是因为已经融成一体了解到呢这个这个万事都归一本，归到一本那个就是一体的一体了以后就成就了所以我们呢在这个日常生活里面就很不容易体会到这么这个高深的一些佛理佛家的道理所以我们讲这个六路讲到这个第四个舌头舌头路六路六路就是六根六根呢它自己本身都有其功能作用。那我们呢平常都会认为六根的所有那一些作用各位浅显有没有想说是我们佛性六根的功能作用全部都是佛性本体我们呢因为没有研究六根全部都是佛性所以就让六根呢当家六根一当家了以后我们造业就形成，那造了业都要受苦。那假如说原来六根还是偏佛性本体，那这样的话我们请佛性本体呢当家，那佛性本体当家我们没有那个喜欢讨厌，就没有取舍，不会造业。这样各位了解吗？我们之前都有讲了，说呢我们不要让六根当家，因为让六根当家呢，我们造了很多业自己也要去接受果报就受苦了那我们请佛性呢出来当家，那请佛性出来不容易因为佛性修养很好，它不会跟六根来争执争那个前边可是六根它都会这个占据那个发号施令的那个地位都不愿意放弃。各位有没有学说让佛性当家，不要让六根当家，有没有？容不容易？不容易做到。所以呢，我们是要学着慢慢让佛性当家。
因为我们那个良知良能啊，我们那个儒家所讲良知良能，那个就是佛性本体了。那我们就是了解到，它呢就是这个天本然啊就会发生，丢不丢？良知良能呢就告诉我们，对不对？告诉我们假如说有一些呢是不对的，是错的，不要做的，良知良能也会告诉我们。那告诉我们的时候啊，我们有时候在那个利害关系之中啊，我们就不听他的话，就会按照我们的那个利害关系呀去行持去做，这样的话呢就会造业，所以我们了解说在凡尘啊，还是需要有那个正义在，有真理在，还是要按照这个真理。那么底下呢我们在讲这个第5个那个眼耳鼻舌身就讲那个身而那譬如有人以一能手触以乐手一手能啊，一手乐用能手来触呢这个乐手。若能事啊多，乐则同能那个令的较济，能的比较多呢那个乐啊就会被那个能的啊这个吸走了，乐呢消失啊，能啊就加多了。那么反过来，若乐功盛，能者啊就成乐。这个能啊就变成乐，这个是讲我们那个身眼耳鼻舌身那个身。那么如是以此合觉是触那个合觉这个接触啊，显移离之这个离之啊，离开了我们就知觉性有就显现呢这个离合那个知觉才会出来。那么色是肉尘啊色交色交色的那个事啊，假说已经成立。那么因与劳次啊，兼生以劳。同是菩提呀灯花老相这边也是啊那个讲的那个理呀都是相同。这个生与老，我们身体方面呐就会有那个疲劳的那个阶段，那个时候。那么那个疲劳我们的身呐这个疲劳了，就有疲劳的现象呈现。那么这个现象的呈现呢，它一样呢同是菩提灯花老相，又是呢这个一念无明，然后呢花老相把那个整个呢我们在凡尘那个疲惫的那个形象呈现出来，一样是菩提，一样是觉心我们呢那个菩提的觉那个决心啊呈现的所以呢我们了解说用一个能手跟一个乐手互相之间呢会有那一种那个接触。能跟乐假如说一手非常能一手非常乐各位前也有这个现象吗？
不容易在我们一个人的身上啊，不容易说一手很冷，一手很热，不容易这样子。可是呢，我们可以试验。假如说呢，那个冷的很厉害那一手，可以把那个热的整个热啊把它消化掉，热就消失了，就变成冷。这个时候就表示啊，那个冷的冷势啊，色势肉沉，那个冷的势比较强。那比较强呢，我们就是要有那个和接触，有接触啊，所以我们那个生的就是要接触呢，跟离开，我们才有那个觉。有接触到离开，离合啦，有合有离，我们才写得出来，对不对？像说现在天气热了现在天气很热。假如说我们穿的棉袄，各位浅浅会怎么样？很热，对不对？所以那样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给我们身体的接触，接触不顺我们的心，也不顺着外面的那个天气，这样呢我们就感到很难过，很难受，那个身体的觉啊，就很不舒服。各位有没有研究这个身体的那个触觉有没有？像现在天气热，要穿呢那个比较这个能够较薄的透空气这样就比较适合，对不对？所以我们那个身体的觉就是要有那个离开跟合在一起，才会显示那个觉出来。所以那个觉身体的觉，我们导师可以感受了。那个觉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身体的那一种那个知觉性也是呢我们不生不灭那个佛性呢所这个生发出来。所以也就是如来藏妙真如心。那么因于离合两种妄尘挖掘集中因为有两种离跟合这两种妄尘凡尘的景象。然后呢，让我们的觉能够呈现，就是发掘集中，悉此成相。有成相了以后呢，我们的那个觉才会呈现。名字呢叫做知觉性，那个知觉性。那么此知觉体，这个知觉性的知觉体离比离合，委身二尘毕竟无体。假如说离开那个离合跟委顺这个委就是呢不顺的我们心然后顺呢就是顺心像刚才讲这个夏天这么热，穿呢棉袄，那就围了，那个已经呢不合了，然后现在穿的比较呢薄，比较清凉，那个叫顺，就是委顺，这两个完成的这个景象。假如说呢已经离开了，没有这一些话，那毕竟呢无体。没有我们了解呢这个身体的觉那个觉知知觉呢没有自体，没有本性没有自性。那么如是而难当知呢是觉非离合来
虽然这个觉会让我们觉得是违顺违跟顺啊两种那个感觉那我们要了解这个觉啊，不是呢从离合来，然后也会呢为甚有不是呢从为甚有，那么不以根出，也不从呢我们的身根呢出来，那么又会空生，也不是呢这个虚空呢这个产生何以故？为什么呢肉合来时啊，假如说跟合合在一起的话，离当已灭啊，离的时候啊就已经灭那么允和觉离，为什么知道已经离开这个身的觉？那么违顺二相亦故如是那个违顺呢是两个，也是这个样子那么若从根出啊，假如说是从我们的那个身根出来，必离合啊一定不用那个离合，违顺四相，也就是不要离合违顺，则汝身之啊原汝自性这个也是一样，在讲我们那个身体的知觉性啊，它没有本体没有自性。那么假如啊是在空出来的话，那么空字啊觉知知觉空呢它自己知觉的话，那么何关呢我们深入那个入呢就是深的觉深入，是故当知呢深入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所以或许呢就有讲我们呢在研究这个四科的时候啊都要把那个这个本如来藏啊妙真如性这个记在我们心中，所有的里面的一切讲法呢那个都是虚妄不实在的，那实在的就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呢最后会讲非因缘，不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呢自然性自然界呈现，也不是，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那么这个身也是一样那我们讲到这个四科里面第二科的六路眼耳鼻舌身这个讲到呢这个身第五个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那里面呢所讲的那一些告诉我们都虚幻不实在，虽然有时候我们都经过了，但都不切实的，都是假的。那么到这个最后一个眼耳鼻舌身意那个意路这个阿难，譬如有人劳倦则冥就是呢疲劳了然后就睡觉，然后睡熟变悟这个疲劳已经过去了，然后呢就醒过来，染尘呢失忆失忆为妄，染尘就是我们看到凡尘的景象那么这一些景象都让我们有那个记忆就是能够了解，从这一些景象里面我们会联想，然后失忆为妄这个就是把那一些记忆已经丧失掉了，这个叫妄所以我们就是了解
一个是施以生啊，一个就是施以灭。那么四起啊颠倒生住意灭。我们在凡尘啊大部分都是颠倒我们应该呢很注重的我们看清的，应该看清的我们看得很重就像我们身体看得很重就像佛性我们看得很轻有没有颠倒？我们是应该把佛性看重，把身体看轻，可是呢我们都是颠倒那个四相生住意灭我们呢在凡尘可以说整个都是生住意灭像呢那个染尘失意那个就叫生，然后失意为妄那个就叫灭注意是在间像我们起心动念各位浅显，我们刚开始要起心动念那个叫生然后呢我们正在思索起心动念那个内容正在思索的时候呢那个叫住然后呢已经想特别好那个叫意变化了最后是一个起心动念结尾的尾巴叫灭，生住意灭。我们在凡尘是这样，开始注意的时候叫生然后呢正在注意的时候叫住，然后开始变化已经呢对它注意减少了叫意，最后灭已经呢全部把它丢掉了所以我们在凡尘这个生住意灭都是在用我们呢开始很疲劳的时候想睡觉生，然后正睡的时候住然后那个疲劳一直过去叫意，醒过来叫灭，这样了解吗？没有固定的那个生理灭。我们在日常生活像说呢我们这个醒过来也是生，醒过来本来我们刚才都灭嘛可是呢我们把它应用在醒过来，醒过来生的时候我们精神很饱满然后开始又处理事情，那个处理事情叫住一样我们处理事情呢过了一段时间以后会变化叫意，然后人又感到疲劳灭所以这个生住意灭我们在凡尘都是在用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都是颠倒了，我们都是颠倒该注意的没有很注意不该注意的我们会非常注意所以叫颠倒的生住意灭。那么吸习终归我们呢这个吸收我们那个所学习的，然后归到我们的那个意地，终归就是归到我们那个意地吸习终归。所以这个意我们就是了解到在凡尘不管是学习还是我们习性我们呢全部都会呢归到我们那个意意地然后加以思守。意的那个用我们在凡尘是最活跃，用的是最多
所以呢，我们了解到那个吸习中的吸收所学习的，然后呢归到我们那个义地不相这个逾越就是前面跟后面都按照这个秩序不会呢互相的这个超越。那么称义之根就是称我们的义之根。那么坚毅以劳我们义用的到达那个疲劳的状态，同是菩提灯花老相都是一样是我们那个这个灯呢，或者就讲光是一个字就一念无明灯我们发出念头就是这个灯，就是眼睛都不搭那个意思灯花老相可是呢，我们要了解，都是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里面这个提供那个功力才让我们呢有办法这个联系的接着有所有形象出来。那因于生灭两种妄尘集之居中悉臭呢内尘所以我们呢这个了解到说这个义我们这个义会吸臭呢这个内尘。内尘呢就是法尘各位听法尘知道吗？因为呢我们这个在凡尘用在这个佛教来讲，那个法是最宽广，可是呢在我们的六尘里面那个法是最狭隘这个色声香味触最后是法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眼睛看的，耳朵听的鼻子嗅闻，然后嘴巴所馋然后身体所觉，全部呢都归到义地都这个给义来接收眼睛呢看了以后，眼睛没有常那个看形象的那个什么样形象它没有常形象的地方所以归给义由义呢来这个集中所看的一切所以那个就叫这个华所以这个华它就只有是眼耳鼻舌身所收给那个让意来收集这个我们五根呢所接触的全部呢都让这个意来知觉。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个呢吸臭内尘这个意就全部把那个法全部呢都吸收。那么见闻逆流呢流不及地就是我们的那个见闻看见呢跟耳朵听见要呢让它能够本身记下来都呢都没办法，都是我们要了解说顺都是顺流
没有办法呢这个逆流，他没有办法藏那个看到的听到的本身没有办法藏下来，都呢要给这个意来吸，借着意谛来把他所看到所听到这个五根呢所知觉到的呢全部都吸收在这个意谛里面，所谓呢集之在呢这个意谛，名字呢叫做呢觉知性。那此觉知性呢离彼物昧生昧二尘，这个前面就讲醒过来跟睡觉跟呢这个生昧那两种完整的景象离开以后毕竟无体，所以那个意最重要呢就是在于那个生昧。那我们完成呢这个意用的也是最多，然后害我们大概也是最惨最凄惨也就是这个意，所以我们就要这个转5、8、6、7呢果音转，第一个就是转这个意，各位还记得吗？都忘了这个蛮重要，因为能够转的话，5、8、6、7果音转能够转呢，就能够成就，能够成道成佛。那我们转不过来的话就会在六道轮回了。都忘了没有印象了吗？这个5就是眼耳鼻舌身8就是阿赖耶然后6就是意然后7呢是末那5、8、6、7果音转，5、8是果，6、7是因，所以要因因地转，记得吗？记不记得？我们第一个意要转成什么？要转成妙观察智。那第二个呢？那个末那就要转成平等性智。然后这两个转成以后就命令前面眼耳鼻舌身以后呢我们那个意跟第7的末那来发号施令然后前面呢就成手咒成手咒字，然后最后一个8就大圆顶字所以那个8世转4字4个智慧那最重要就是第一个意转成妙观察智。那6子就讲妙观察智见非功见非功就是见到非有为的功用，那非有为就是无为，无为就是佛性所以从第一个意不用，然后用妙观察就能够呢可以见到佛性所以那个是蛮重要，跟那个达摩西来1至5全凭心意用功夫，若要纸上寻佛法，笔尖呢蘸干洞庭湖用洞庭湖的水当墨水，然后写文章写佛法都找不到佛法就是从全凭心意那个意那个意是很重要啦。那我们这边呢
佛就讲说我们呢劳倦得民岁守辩护啊，能够这个在凡尘这个生活中离不开这样就是呢醒过来跟睡觉，然后呢在讲呢就是这个生灭因为意念那个生灭很明显，我们呢一起心动念就生，然后呢很快就接着下一个就灭生灭一直生灭。那我们能够呢这个妙观察智的话跟呢这个生灭就差别很大。所以这边这个最后六路的最后一个呢就是义，就是我们了解说要把它转成呢妙观察智。那第七呢转成什么？平等性智平等性智心就无病了然后呢又转到前面成手咒智就同缘境然后到第八呢这个阿赖耶识转成大圆镜智就性清净了就成道了成佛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义是一个起头开始努力的地方我们呢这个把它这个转过。那这边呢佛是讲说我们的六路那个义也一样是实以如来藏妙真如现，它不是呢因缘所生，也不是自然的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讲的那个角度跟内容不同。如是阿难，当知如是觉知之根，我们那个觉知的根非呢物昧来，非生灭有不是呢从我们睡觉醒过来那个地方来，也不是呢从生灭有，那不以根出，亦非呢空身这个呢都是一样何以故为什么呢？若从物来，假如说是从醒过来的时候那个意才来一路才来，那么昧即随昧睡觉的时候那就消失了将何为昧？那怎么样呢算是这个睡那么必这个生死有，灭即同无生灭的时候生的时候有，灭就跟无一样相同。那么令谁受灭要什么人来受灭？若从灭有，假如说是从灭有生即灭无生就没有了是从灭有的。那么谁知生者所以这个呢内容呢都是告诉我们里面的变化都是呢虚幻呢不实在。若从根出污昧恶相随身呢开合离失恶理此觉知者同以空花这个觉知就跟空中的花一样毕竟呢无限它毕竟没有这个自性。若从空生，假如说呢我们意路是从空生的话自是空知那个空之道虚空之道，而观呢意路，而观我们的意路所以是故当知呢这个意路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是如来藏
妙真如性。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六路啊，这个佛讲虽然讲得很详细啦，或者又说很白话，可是因为我们都没有研究会觉得很生涩，听起来也不容易懂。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掌握或者说掌握原则，就是开头的本如来藏妙真如性，跟结尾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安尼都会使，这样会吗？比较容易中间的过程啊，那一些呢是交代我们说，我们在凡尘生活中所呈现的这一些现象，那这一些现象啊，它都虚幻不实，不实在了。那虚幻不实在的这一些现象，是从我们不生不灭的这些佛性啊，这个显现出来。各位先生，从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显现出来，它是真的呢，还是假的？所以这个佛教这个不容易啊，这个了解的地方它就是让我们进入那一种不可思议的状态。所以啊，或者以前都讲，我们怎么体会啊？这个不可思议啊，就是不着有，然后也不着空，不着亦有亦空，不着非有非空，就进入了。对，进入啊，不可思议。就是啊，不是用我们的头脑来思想，不是用嘴巴来论议啊。那要怎么样体会？各位先生，要怎么样体会？就是万事归一本，万事归一本，万事你看是不是这个争执的地方很多？归一本啊，有没有分别心？没有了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到，因为呢，它中间的所有一些论议啊，那个呢，我们啊各有各的观点，都会坚持啊，我们这个认知都没有到达很那个圆满的那种状态。那我们研究到性理心法以后，了解说，原来啊，天地造化之中，本来都是一体。能够了解都是一体啊，就不要分别，不要分别就成道，就成佛了。可是要我们不分别大概要等到一口气不来。那个时候就不会分别了。还有一口气的时候啊，那个分别啊都要，不但要还很强烈所以既然分别心很强烈我们研究真理啊就要努力。努力的话那个认知就可以啊归到那个无极，因为啊到无极啊无到极点了就不会了，不会分别，那个就正确了。所以呢，我们这个六路啊就已经算研究到此了。接着底下呢就是四科的第三12处那个处啊就是地方所在12个地方所在因为我们了解啊这个六根啊跟6尘合起来啊就是12个。那6根有6根的地方所在
6层有6层的地方所在，所以就12处，12个地方所在。那一样各位前贤这个把它把握本如来藏，妙真如性，然后最后一定本非因缘，非自然现，这样知道吗？护持二难讲这个12处，云何12处本如来藏，妙真如性怎么样呢？这个12处它本如来藏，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含藏如来藏妙真如妙真如性，所以这个很重要啦所以我们记得开头的那个本如来藏妙真如性，以及呢最后的那个本非因缘非自然现，这样的话呢原则我们都已经把握住了。那么中间的那个过程都是在讲现象怎么样形成的现象都是虚妄假的啦不真。二难且汝观持起头林起头是林，即知前持于云何？此等为是色生眼见，眼生色相。这个释迦牟尼佛跟二难讲说如取观持，你来这个观察这一个起头是理，你来看这球及珠钱池这一些钱以及水池于云何？你的意思怎么样此等为是这一些呢是色身眼见色就是形象，有起头树林前池是它生出来，然后我们眼睛看见，还是眼生色相。导致或许以前有这个另外一个讲法，就是说我们面对那个神龛，面对神龛不是弥勒祖师吗？那么请问是弥勒祖师跑到我们眼睛来，还是我们眼睛跑到弥勒祖师的表面上去？是他跑过来，还是我们跑过去？这样比较容易了解它眼生色相然后这个色生眼见那个就没有这么明显对不对？这只有讲一个啦所有形象都这样啦到底是形象跑到我们眼睛来，还是我们眼睛跑到形象的表面上去？是怎么样？我们开始讲出来到现在很久了，对不对？竟然答案都还没出来。我们那个时候就有讲说，既不是形象跑过来，也不是我们的眼睛跑过去，对不对？对。而是我们的心知道，对吧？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在讲这样可是没有我们讲这么白话
它都是用文字，然后文字以后啊，意思我们都会觉得比较深的。那其实也都是讲这样，到底是形象跑过来呢，还是我们的眼睛跑过去啊？都不是啦，是我们的心知道。所以各位姐姐，我们的心啊，是不是很宽广？就快唔免走去也唔免走来，拢唔免，是不是一体了？所以就更容易了解啊。原来啊，我们都是一体。谢谢你不是这样说吗？天地造化之中啊，我们都是一体。所以一体的时候，不用跑过来，也不用跑过去，全部啊都了了不明。所以佛就讲说二难，肉腹眼根啊生色相者。假如说是我们的眼根我们眼睛然后呢生色相那么见空灰色色性应消。各位先生，我们看到空这个虚空空间空间没有形象，对不对？空间就灰色，没有形象。然后它呢，这个色性形象的那个性应该就消失了。消则显花，一切都无。消的时候然后显现花明一切全部都无。色相既无随名空执。色相全部都没有了。那么什么人了解那个虚空它的空执那么空亦如是。这个空呢就是这样色相跟空。肉腹色尘生眼见者。假如说呢那个形象然后生出我们的那个眼见。那么观空呢灰色见即消亡。我们呢看到这个空它没有形象，那我们的见那个眼根已经呢消亡。那么亡则都无亡的时候已经都没有了。那么随名空色。什么人了解那个空各位前人，空有没有形象？空有没有形象？再想想看，空有没有形象？我们用那个粗浅的那个角度来看，空没有形象。可是我们用比较微细的角度来看，空假如说没有形象，我们都知道空。我们看到这个虚空假如说它没有形象的话，我们怎么知道是虚空？以这个角度来说空一样有形象，就是空相。这样了解吗？可是我们一般在用都会说空的无形象那是较粗浅比较粗浅的那个说法。那你用详细的来说观察，空有假如说空没有形象，那你怎么知道是空呢？所以这个好像这个伸手不见五指，暗蒙蒙请问暗蒙蒙有看无？无看
啊无看哪会知影暗蒙蒙？有看也无，啊都看到暗蒙蒙对无？有看的啦。所以哦，我们那个讲话呢，真的是很有意思啊。无看无看，暗蒙蒙无看，无看哪会知影暗蒙蒙？都是有看才会知影暗蒙蒙，对不对？所以我们研究就不那么粗浅，就是要深一点，要深入的观察。原来是有啦，有看见啦，暗蒙蒙看见暗蒙蒙，有看见虚空啦，就规个拢无物件。有啦，都有看见。复张之啊，见色空，既无触手，就是我们的那个见，眼根的见，跟形象的空，色空，色跟空把它合在一起。它既无触手，就是没有地方所在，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即色与见呐，二次虚妄，两个这个色跟见呐，两个地方呢都虚妄实在的，它不是因缘所产生呐，也不是呢自然性，自然界所有。不是这样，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见跟色空啊，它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所以这个12处的第一个，就是见啊，六根的第一个见，6层的第一个色，这样了解吗？那底下呢就是第二个。6根的第二个以及6层的第二个6根的第二个就是听耳朵听，然后6层的第二个就是声，了解吗？6根的第一个就是见。第二个就是那个耳朵那个这样呢一直到全部都全部讲到完了6根的一个，然后呢6层的一个然后6根第二，6层第二，6根第三，6层第三，那这边呢是6根的第二，跟呢6层的第二，那根的第二是听，然后那个6层的第二是使以声，色声香味触法汝更听此取头圆中呢实半呢击鼓重击撞钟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你听呢这个取头圆在他们那个生活的范围里面这个食就是要吃饭的都击鼓啦，听到鼓声的时候就换摕咧钵那个钵拿着去吃饭，然后呢听到呢撞钟就是要集合了这个重击撞钟然后呢这个钟鼓晕针前后相续这个有撞钟有击鼓听到鼓就是要吃饭听到撞钟呢就是要集合
集合呢要讲课了。所以呢钟鼓声那个音声呢前后相续，于云何？此等为是声来耳边，耳往声处。各位姐妹，咱即马咧生活嘛同款，有声音对无？声音走了，咱耳腔边也是咱耳腔走去声音发生的所在。跟那个刚才我们眼睛呢看的是一样这个是佛讲，说呢是我们耳朵跑到声音发生的地方，还是呢声音跑来我们耳朵旁边？我们平常也都没有研究了可是我们就是了解到既不是我们耳朵跑过去也不是声音跑过来，对吧？都是咱的心在呀。还是你看是不是如来藏妙真如性？这样呢我们就会了解到。而那若悟此声呢来于耳边，如我起时是罗华尘，在起头领则无有我。此声呢必来阿难的耳处，目连迦摄应不记闻。所以那个声只有一个只会当听到呢所以这边佛就讲佛已经到了那个王舍城四罗华城呢就是王舍城，他已经呢到王舍城去起示，在起头领就没有我那么这个声音就会来阿难的耳朵旁边，然后目犍连跟那个大迦摄应该呢不同时听到。你看我们平常已经在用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都不知道那我这边就把那个真理就讲出来说呢声音只有单一，然后我们人也是单一所以声音也只允许一个人听到，是这样吗？不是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那个为什么叫妙真如性那个真如就是佛性本体。那我们那个前那个妙跟后面那个性妙性真如各位有没有看出来？有没有？开始的时候他不是讲本如来藏吗？然后妙真如性，对不对？然后我们把真如呢就是我们如来，就是一真法界，我们真如把它抽起来，然后前跟后连起来就妙性，有没有？所以我们本来就是妙性很奥妙的，只是我们没有研究而已妙性真如真呢一真一切真，一如一切如，真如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佛就讲他到这个王舍城去起时然后呢这个起头领就没有佛了这个声音呢就会来阿难的耳朵旁边，然后目犍连大迦摄他们呢不会同时听到，可是事实不是这样所以我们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真的奥妙。何况呢其中1250个沙门一闻钟声呢同来实处
听到声当这来吃饭啊，弄这个弄鼓啊是敲钟啊，都拢在咧创啥？若妇孺儿啊，往彼身边，较需要是你的耳啊，为声音发生的所在遐去。如我归次啊，起头临终，好像佛已经回来了，在四楼城，在王舍城啊，就没有了，没有佛。那么如闻鼓声啊，取而以往，击鼓之处，众生祈求呢，应不具闻。这个我们呢，这个听声音的时候啊，它会掺杂在一起。可是佛在讲的时候呢，它都分开了。击鼓啊是鼓声，然后撞钟呢是钟声。假如说呢，那个击鼓钟全部呢，都一起的话，那应不具闻就是不会同时听到。可是事实啊不是这样，对不对？事实我们都会同时听到。所以那个事实啊，就走入那个妙现，妙真如现。那这个现象里面啊，佛呢都一个一个啊，都把它分开。何况其中呢，象马牛羊，不只有那个鼓声跟钟声啊，还有那个象的声音、马的声音、牛的声音，还有那个羊的声音，种种的音响。若无来往，假如说这个声音也没有来，也没有去，亦复无闻，咱也拢无听到。是故当知啊，听以音声啊，既无触手。就是我们的听跟那个音声，就是声音既无触手，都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即听于身两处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它不是因缘所产生的，也不是自然所呈现的。都是虚妄不实在。各位这样了解吗？可是在我们生活之中好像不是这个现象，对不对？那佛在讲是从真理的角度来讲那我们在生活是从我们的妙真如性来应对来说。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呢，或许都当时啊，在写这一本的时候就是就讲说这一些都白话，所以就不用再写那个小的来解说。结果各位先生白不白话？跟那个或许想象都不一样各位就可以看到啊前面的地方啊一定都会有那个小的来解说，写小的字啊解说，对不对？写得很密那个就是或许会以为那个不容易了解那个不容易了解所以就是要这个详细把它解说出来，然后到后来那个这个4科，然后7大，那或许一看这个4科7大都是白话所以就不用再解说了，是这样来的啦。结果一讲了一听了以后那都不同跟或许想象都不一样的。不过那时候假如说要再
把这个所有的内容啊，又从小的文字啊来解说的话，那我们可能要这个一本都已经这么重了都可能要2本了2本的那个分量。不过或许老是觉得啦，这一些地方不要太投入，只要你了解本如来藏、妙真如性，跟后面那个本非因缘非自然性，这样就好。我们把握这个原则，那中间那个它那个过程，我们倒不要用心去探讨要用心探讨的地方呢，或许一定会用小的详细解说了比如说你看67页67页就全部都是小的文字在解说，有没有？你看这个就是要我们详细了解啦，才会用那个小的文字来解说。那个大的不加小的文字解说，那个就是不要太详细去了解，因为有一些我们越详细了解越复杂详细了解愈复杂了，这样了解吗？掌握原则就好我们掌握说本如来藏、妙真如性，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安尼就拢掌握到这样就可以。那底下那一些我们听过了就好听过就好就是稍微不会说安尼规个拢唔知啦，不会那个样子啦那因为会写是比较看得久经过很长所以就会觉得白话了，这个都白话不用解说。所以我们了解到那个佛在讲这个经典的时候因为或许时常讲言在此意在彼，对不对？都不是按照文字的意思所以有时候我们用白话来讲讲起来讲简单是声音跑到耳朵来，还是耳朵跑到声音发生的地方去，这样子而已还眼睛看到佛像，是我们眼睛跑过去，还是佛像跑过来？这样子而已它都不是啦是我们的心。可是那个中间的过程一说出来就很复杂了那么底下呢还有20几分呢是不是要给各位提问？还是要再讲？底下那个这个旃檀倒是很有意思旃檀香那个一株24两为一株一株一燃了以后40里都会闻到香气，闻到香气以后所有的病都好了啦那个真的是这个我们娑婆世界没有这一种，这个是在那个北济无洲才有，可是我们都拿不到所以那个旃檀很香。还是给各位问好了因为剩下20几分而已。
师好。好。李老师常常说我们的佛性无所不在，到处都有佛性，不用带来带去。那后学没有去过基隆啊，我不知道基隆怎么样啊，所以我的佛性是不是没有在里？有，都有道基，因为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有一些像后学都没有出国，可是我们佛性也都充在整个地球，不只有地球是整个我们这个整个宇宙的空间全部都有我们佛性在。所以这个不要怀疑自己的佛性收小了，我们跟佛都一样我们要了解说无量的那个佛世界那我们这个娑婆世界是非常小了，那无量的佛世界，我们佛性都在，我们佛性都有，所以无量的佛世界我们都可以去。那我们要去第一个就是要先成道，要先成佛才可以到达呢那个无量无边的那个佛世界非常多了，非常宽广所以才用那个摩诃来说，摩诃就是大四大，你看所有风土都已经冲晒了整个宇宙虚空，何况是我们佛性所有风土的物质上无价值的整个宇宙空间都有，那我们佛性怎么会输给他呢？不会了，所以不用怀疑，你没有到基隆佛性一样有到基隆了。有一天你坐车到基隆去了，不用带佛性去了一样有。有一天到国外的坐飞机去观光旅游，一样也不用带佛性去了，佛性每个地方都有纵然我们坐那个太空梭已经超出我们这个太阳系已经呢进入外太空，一样佛性还是有了，不要佛性去。你看那个太空人他呼吸方面有办法解决他佛性一样带到那个月亮踏上月亮一样，他佛性在然后呢我们现在有更远的那个人造卫星又呢这个发射的更远，佛性也一样在都有了，都有在，所以那个不用怀疑。但我们的问题还是要佛性带上去那我都不知道所以这个各位同学，我们的肉体是天地的物质，水有风土，那个不是我们的啦。肉体天地的物质，像这个房子它一样是由水火风土然后呢集合盖起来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它也一样有寿命100年它就风化了就过去了。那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佛性没有形象跟这个整个虚空都是一样没有形象没有进入那个时间跟空间的那个约束里面所以我们要了解，不是说身体要进入到整个宇宙虚空了，而是我们的佛性，佛性可以这个进入到整个宇宙虚空，而且都有那个知觉性那我们的身体可以说
那个都是很微细微小能够这个呈现来完成啊，时间又是很短那个没办法支撑得很久。可是我们佛性它没有形象，不会死啊，也没有生啊不会生死，没有生灭啦没有生灭它永远都在。所以只要我们能够修正成道以后，归入我们那个佛性本体了我们就可以千千万万年那个都算亿级几亿万年啦，都在完成，都在空间，拢在啦不是要带着这个身体啦。不用带身体我们就像各位听，我们晚上做梦的时候那个梦境里面梦境里面有没有身体？没有呢，那都没形过那梦内底是不是什么都很鲜明，拢真清楚，对不？你梦境拢真清楚嘛？所以那不能辛苦了那我们的佛性也是一样你要身体的话，我们的身体最多大概都100岁而已100岁都没去佛性不是啦，佛性它也在只是说我们没有修正的话没有求道，没有受记，只有在六道轮回啦一直轮转都一直归心归心那我们有修正归位以后就不用在六道里面受苦，是这样的身体要还给天地的啦，所以平常要努力修万年放下，先把佛性能够都出来，然后再做跟圆通跟虚空呢都融合这样我们那个已经脱根脱尘，离身离境根尘都激我们不了了，把咱受不掉咱拢离开所以那句死去要修要白拢无要紧不管是不要的，我们不会执着去顾掉的。这样了解吧？我们一定要知道了，佛性很超越，很超越像讲咱咧看什么景象拢真清楚你伫咧看什么景象的这个中间已经要了解到身体都不存在，不存在，你的佛性借你的眼睛看万象看得清清楚楚，了了分明，不是手咧看，是佛性咧看。佛性照目睭啦，照着目睭咧看。假如说你没有佛性，像咱讲那头皮都长去，都长去目睭要跌得着，有办法看吗？有没有办法？他断气的时候眼睛还在有没有办法看？没有，所以看不是眼睛，是佛性。所以咱佛性就奥妙一定要来修到可以脱根脱尘，脱离我们六根脱离这个凡尘脱根脱尘，离身，已经离开身体，离开境拢整个都超出不殊胜就殊胜对不是说一定要用身躯啦，我用身躯后法度100年都无去这样了解吗？李讲师，你有说一句说十方诸佛同一法身，那这个诸佛同一法身是属于容相这个十方之佛同一个法身，
因为同一个虚空，整个虚空来对，整个虚空来对啊，就是一个，只有一个人。所以各位浅显，我们回想一下，在现象里面啊，就只有一位佛。像咱今嘛，就是弥勒祖师。伫弥勒祖师的顶头就是释迦牟尼佛，只有一个佛啦。为什么说一？就是唯一呀。这个一就是它能够代表我们所有众生，所有的众生啊，拢甲伊同款，都跟，所以众生跟佛呢，是相同的，都是相同。虽然现在有形象不同，可是这相是假的，这个都要归还给天地。归还给天地以后，归入真呢，就是十方之佛同一个法身，所以唔免分别啦，不用分别，同一个法身，大家拢讲大家都一样的，佛性都是为什么都悲？慈悲的悲。灵本同体，我们的灵性本来就是同体，同一个体。有没有更奥妙的？很奥妙的啦，叫不可思议。或许都时常讲释迦牟尼佛在那个华严经他就讲。他落入凡尘不是80岁吗？他说他不动分毫，伊为出世甲走入涅槃，伊讲伊一点叮当都无啦，叫做不动，不动本尊啦。咱拢同款啦，咱有哪拢不动？咱即马落凡尘咧受苦对无？苦了起来，个等于这个等于本位咱有那如如不动，各位动了没有？有，都动了。主理想你说我们看到眼睛看到是佛性在看，可是如果你叫有地方看不到看眼睛，看得到，那个我们的佛性没有出来吗？那个叫做那个手之心被我们极限，被我们的手知把它极限，它是无量无边。那我们要到成道时候，大用无限，大用无限就像那个含莲花，依山倒海，咱现在会晓依山倒海。就是咱也无法度大用出来，所以会极限伫咱的认知，我们知道的不宽广，我们知道的很狭隘，所以显现就很狭隘，我们知道很宽广的，它就很宽广，所以往后我们成道成佛了。那个大用无限就可以变化整个天地。那现在我们是有形象，身体的形象就受限身体形象，然后我们规规矩矩来做，这样才不会说不成道不成佛。好，请说。第二个请问佛说的法师菩提心修到是你魔业，为什么他要说这个魔业？怎么不说是法业？像我们在听的有时候这个意念有时候飞出去，那个念心经飞出去，那要继续就是等在修魔业。好，请说。
因为我们要了解到在修入到很微细、很高程度的时候那个时候都会有一点正言若反。你讲出来的话，好像跟凡尘相反。比如说我们很努力修道，努力修道正确嘛，对不对？可是你修到很微细的境界你很努力修道，就叫走入生灭，那个就叫魔业。为什么？因为你努力生，你会保持一直努力吗？也疲惫对吧？疲惫你稍微放下灭，你现在搁花心努力生，现在搁疲惫灭，你就叫修生灭，这样了解吗？所以修得越高的时候，那个微细的地方就越多，一点点不注意，本来都百尺竿头了，百尺竿头很好嘛，对不对？可是你不忘掉你空性就不显现，空性不显现就成就不了，所以我们都是会执固执，了，有依赖有依赖我们人都是习惯的，我们从出生就依赖，所以你看那个小孩子走路一定把妈妈的那个裙子抓得很牢，有没有？结果就完了，为什么？依赖。所以我们那个依赖的那个依赖性已经深根蒂固。你要修就要抛掉依赖。所以佛制定戒律他为什么说这个修道人只有三依一波，剩下什么都不能有，就是要剔除你所有依赖，不给你依赖，你什么都没有了那个才真正的努力修会成就。你有依赖你会心会懒惰，就不成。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不依赖不容易所以我们那个百尺竿头紧条条条，搁绑起绑起我就死我就摔落去就是要你绑起整个刹那就是说一瞬间见到你全身了，你全部的那个譬如真如那个果报身，非常高大的果报身，你也百尺竿头放掉就呈现。所以这个我们没有实际的修到那个阶段，没有实际的去探讨研究，真的知道所以为什么有一些很正确为什么说魔业？那个就是已经很微细了真正的你说对这样对错了。完成真的是有时候我们的认知不够认知认识跟知道不够所以被自己障碍。本来都是佛那为什么没有成佛？就是被自己障碍，我们的那个知觉障碍我们自己成就。还有吗？还3分钟，可以再问一个问题。要问才知道讲师那个老师有问我们一个问题就是说在没有东西可以吃的时候，剩下一地肉粽那要怎么办我们不知道那老师回答说就是肉不要吃那个请问这是什么心？好，请坐。那个有那个就是问释迦牟尼佛，说去托钵化缘
啊，很多都拿那个那个分食的出来布施。啊，问释迦牟尼佛，那要怎么处理呀？要怎么办？那佛说讲，你拿到那个河边啊，把那一些胃，肉味啊、鱼味啊，把它洗掉，你就吃就可以了。这样了解吗？就是它是要我们不要有那个杀心，不要有那个杀。我们吃分的重点都是杀生不要有杀心。你的心不要有那一种杀的那一种心就可以把那一些洗一洗你就可以吃。所以有一些观念这是我们也是很难接受迄嘛是肉嘛是鱼那变做会使食就是讲已经不贪口腹之欲那重点就是不要杀生既然人家布施，你不要浪费，你还是要吃的，还是要养生。你有吃，你怎么都修道，才会成分这样了解吗？老师比较少遇到这个问题啦。或许刚好因为看得多了所以都有看到佛在回答这一些比较奇奇怪怪的这一些问题。下课。各位点恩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千贤，大家好。会学到天师得到千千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千贤给或许机会学讲。我们讲到哪边呢？56页。这个下面一段，对这个释迦牟尼佛呢跟阿难讲说，如用呢秀持炉中的旃檀，那个旃檀就是檀香，那么此香呢肉腹燃于一株，点那个燃呢就是点燃。点燃一株这个24株为一两，所以那个一株非常的少量也非常的少。那么四罗华城就是呢王舍城40里以内同时稳气，所以这个旃檀非常的香，而且它效果非常的好。只要呢我们闻到香身体的毛病都可以这个去除掉，病都已经好了。所以这个很难去闻这个旃檀香。在北京泸州才有啦。我们这个南赡部洲没有这一种24株为一两的那个旃檀香所以我们这边众生的那个福分呢都还不够没有办法呢闻到。那么佛呢就问阿难说：于何此香为父生旃檀木，生于如彼未生于空。所以呢我们这个了解到呢现在呢讲了个12组就是呢这个眼跟色，然后呢耳跟声音。那现在第3个呢就是鼻子跟我们嗅闻就是第3个都是这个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我们这个之前就有讲说不自生，然后不他生，
不共生，不无因生，还记得吗？哦，我们那个时候啊，就是先呢这个解道，说我们的那个真心佛性啊，它超越凡尘的所有因缘以及自然性所以这边呢就把那个内容呢又讲出来不助生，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那答案呢就是无生，无生就无昧。那没有生没有昧就是我们佛性本体，就是我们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妙真如，妙性真如，妙真如性。那么在这边呢，佛就问阿难，这个我们闻到的那个旃檀香是从那个旃檀木生出来的，还是呢从我们呢那个鼻孔生出来，还是呢在空间生出来？所以呢这个问这个阿难说你的意思怎么样？那各位先贤，我们假如说要办道我们都有花炉，也都一样有那个檀香的味道各位先贤，我们闻到檀香的味道，那个檀香是怎么出来的？香我们办道的时候不是有花炉吗？那个檀香是怎么出来的？各位有没有参与办道？有。那有花炉？有。都会花炉吗？因为或许在这个老前人前人身边老前非常注重那个花炉，就是呢我们要会花炉。花了以后那个炉它会这个热，然后刚好那个我们那个檀香木一插上去了以后就马上就有那一种感觉上好像啵啵啵，好像要要滚那个形那个叫热炉金烈。那老前人一看到这个情形他就会称赞那个花炉的人，说呢这个道会办得很宏展，就会炉会热炉，很热。那假如说呢那个檀香木一插进去点点，哇，那这一下子这个老前人他不讲话了，可是也这个显现那个不高兴的那个脸色，说这办这个地区这个地方办不起来，虽然也都是这个外在的因缘，可是会显现在我们的行为动作之中所以那个花炉倒也是很重要。我们也都是把那个檀香末，然后这个放进香炉，然后跟那个香灰搅拌，对不对？就在那个炉的那个中间搅拌，然后那个范围就是我们那个檀香木一株檀香木的范围，那个深度啦。各位有没有这样？哇，这个叫做没有契合啦。我咧讲跟恁咧咧想的都无同不一样，一不一样？不一样无按哪法咯？规个炉拢个檀香木较低低不是那个样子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到
有啊，这个熟悉哦，较接发落，就较会掌握啊，迄个巧妙。哦，一掌握巧妙呢，一花就很理想，他花得很理想。哦，那个点儿师啊，哦，这个这个插檀香木的时候啊，都会很喜欢，很高兴，说你这个道啊会办得很宏展。哦，所以从那个我们那个花炉的那个形象啊，来讲。办到的事，所以呢，我们了解到说，一花炉了以后啊，就会有那个香味啊，有那个檀香的香味。我们现在呢，这个买那个檀香末，各位浅显，一两是多少钱？各位都没有这个参与啊，买那个檀香末吗？有没有？有啊，一两是多少钱？一包一包不是算两的吗？在北部的话，一两大概是40块。那我们这边呢，会不会比较便宜？比较便宜啊。那有的那个木材行，咧寄茶，迄茶壶茶壶啊。壶提来烧那会香，可是那个就很便宜那个有的那个木材行啊，就说你要的话不用钱啦，你提回去烧，就不要钱送给你。可是我们去买的话大部分都要啦，都要那个檀香木。有的拢给咱破好好啦。以前或许啊，那个时候啊，民国60几年了，那个时候办到啊，还要去提点，提茶刀，然后点破迄个茶。各位有没有做过这事啊？有啊。不是拢今嘛卖便拢安尼买来就可以用的。以前我们都是呢要自己去弄一个一个破破的也袂使破伤大伤大的速茶歹茶，若伤细佫破袂起来会长，都要拄好啦。所以中道难行要刚好都很不容易。所以呢，我们这边就已经讲到呢，那个檀香木，那个香味啊，能够呢彼此闻到啊，那个檀香木的那个香味，是怎么来的？各位有没有研究过？都没有啊！哇，安尼大家拢食饭卡中的呢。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跟阿难讲，说若复此香啊，生于如鼻从你那个鼻孔开始，这个香呢从鼻孔生出来，称鼻所生啊，当从鼻出，鼻灰呢旃檀。这个我们鼻子啊不是旃檀，各位浅显，鼻子会出旃檀气吗？会不会？迄那会出檀气，大家拢要去你身边的。所以之前呢，这个或许在民国大概66还是67年那个时候啊。有带一位那个天堂地府
那个许传言啊，许先生。然后呢，他因为后来也贪念凡尘，凡尘事啊很贪念，那所以就被这个阎罗王这个押到第7殿去洗澡，说你浑身都污秽要把这个污秽洗干净，到第7殿去洗。然后呢，他洗好以后出来，又来找后学。我说，你身上怎么这么香？他说因为去第7殿洗澡，那个里面的那个里面的那个水啊，就是很香所以洗出来以后全身都是很香只要这个跟他凑身而过，就一定可以闻到然后一直延续1个礼拜1个礼拜我们用那个完成的水洗那个香都洗不掉了，还是很香，还可以闻到那个香味。各位想不想去洗呀？用安尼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都不承认我们沾惹成垢了，所以都不想去洗到第7殿去了那也不是好已经容易得苦所以还是在凡尘比较好所以这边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就跟阿难讲说，这个旃檀那个香味不是呢从我们的鼻子生出来云何鼻中呢有旃檀气称如闻香当以鼻入，鼻中出香呢所闻非异所以我们闻到香味应该是从鼻子进入说鼻中呢能够出香，我们鼻子可以出香呢说闻跟真理就合不来所以那个要了解说就不是从鼻子呢出香鼻子呢这个产生的香味。所以这边呢我们了解到说旃檀木那个香非常香，可以治疗我们身体的毛病。可是那个呢旃檀木的旁边都会有那个依兰依兰树跟旃檀木都会这个在一起生长。可是那个依兰各位先生，那个非常臭，那个臭就像我们人死掉了腐烂，人死掉腐烂，那个臭味尸体的臭味是凡尘最臭的那个依然那个味道就像我们尸体腐烂的臭味。所以香的时候是最香旃檀木，臭的时候依兰树最臭两个它一定生长在一起奇不奇怪会凡尘事就一好就有一坏有白天呢就有晚上就是这个意思。那么若生于空，假如说这一种旃檀香是生在空，空性常恒，这个空性它都恒常都在相应常在空性都常在的话，那么那个香也应该时时刻刻都有。那么何戒如中呢乐此孤木？为什么要
借着呢那个香炉之中啊来烧这个孤木，就是呢烧那个旃檀木。所以是这个呢是生于空第二个。那么若生于木，第三个假如说这个旃檀香是生于旃檀木，则此香子因热成烟。那个木的香子因为热，我们把它呢烧了，它呢就变成了烟。若彼得闻何猛烟气假如说我们鼻子要闻的话就是那一些烟气这个跑到我们鼻子里面来，其烟呢腾空，那个烟往空间上面腾，未及遥远，就是没有这个烟没有到很遥远的地方去。那么允和40里内已经呢都可以闻到呢那个旃檀香。是故当知呢香鼻已闻既无触手。所以我们一般呢也都会想那个香呢一定是旃檀木发出来的，对不对？可是各位浅显，旃檀木假如说不把它不把它呢这个加火烧的话，它会不会发出香气？不会所以这个佛在讲经说法都把整个分开了鼻子空间，然后跟旃檀木都整个都分开了。那分开就没有这一种会产生呢那个很香的香气就没有。所以佛就讲说我们要知道那个香鼻子跟我们嗅闻那个闻香那个动作既无触手，就是没有地方所在，都没有它呢固定的地方所在。即嗅与香两处虚妄，就是呢我们在闻嗅闻跟那个香味这两处虚妄，这两个呢都不实在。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它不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自然性呢所有，不是自然所有，而是我们呢如来藏妙真如性，是我们的佛性所呈现。所以呢，各位先生，我们讲这个4科就是5阴6路12处跟18界4科是4个，然后跟后面那个7大这个全部呢都是如来藏，都是我们妙真如性可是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很多呢这个产生现象，我们都会用别的那个语言文字来阐释来说像呢我们这个花炉了以后会产生这个香那个香气，能够闻到香，我们会说因缘所生是因缘所产生。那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因缘所产生它的那个因缘的内容就是那一些东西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所生花所以我们从根源来讲就是如来藏妙真如性。这样我们就了解说原来佛在讲是从根源来讲那我们呢一直都也听到过摸着根的成仙做佛，摸不着根的瞎修行。那我们就是呢摸到根根源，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从根源
了解，从根源的研究，那中间的一些过程啊，是因缘所产生的一些现象，都是短暂。那为什么会产生现象啊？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本体呀，所呈现。这样能够了解吗？大概又在想，这卖引较好。所以我们研究就是透彻的了解到它的根源，就是摸到根了，摸到根源，摸到根源呢，就不会讲虚妄，就不会说呢这个但有言说既无实义，有没有？嫌这也不爱赢了，这个是很白话所以或许这个这几天呢在北部刚好有讲到说，我们的这个修道应该是怎么样从凡夫到佛地在日常生活中呢怎么样呈现？那或许就有想到圆觉经里面清净慧菩萨问释迦牟尼佛说，我们凡夫然后跟阿罗汉、辟支佛、菩萨跟十方之佛为什么有差别啦？不是都一样吗？一不一样？不一样在哪里？不一样在现象了对不对？那个佛性都一样凡夫的佛性阿罗汉的佛性、辟支佛的佛性、菩萨的佛性、十方之佛的佛性，一不一样？都一样。所以佛呢就教我们众生怎么样在日常生活之中到达十方之佛的程度。那或许呢有把那个一章那个讲义把它呢这个带过来。那是7年前或许呢这个写给前贤的那个里面的内容。那因为或许都忘了有这一件事老师那拿到的人听到以后他就拿出来给或许看，说7年前你就写了，就写这一章要紧印好这速度够紧。我们刚拿来的啦，从北部拿下来所以它是圆觉经里面的一小段，是清净慧菩萨问释迦牟尼佛，然后呢这个释迦牟尼佛这个回答说，善男子但知菩萨及末世众生，积一切时不起妄念，于诸妄心亦不熄灭，诸妄想境不加了之，于无了之不变真实。所以这个经文不多了可以说很少。那或许觉得说呢因为他讲到我们凡夫直接到达佛地，然后要怎么样在日常生活之中呢去做所以呢就把它呢这个这个抄录下来，然后呢那个底下就是解说详细解说，说它的那个里面的意思，说我们呢积一切时就整天不起妄念，就是呢不要有妄想杂念就不起然后以诸妄心亦不熄灭诸就是
很多啦，我们很多的妄心也不要去熄灭，因为我们呢要了解到妄心无体啦，妄心它没有体，那假如说我们要熄灭妄心的话，便有为啦，有所作为。那有所作为我们看了那个《金刚经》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所以不落入有为，就是无为，它无为就已经是佛性了。所以疑之妄心亦不熄灭。我们不熄灭妄心的时候那个都是我们佛性本体。可是我们要加以熄灭我们的妄心就变成凡夫了。各位浅显这样听懂吗？讲同和都歹搞我用。因为这个呢很容易啦，可是我们也是很容易忽略，很容易知道，很容易去做，很容易忽略。这样了解吗？你看我们一有妄想心的时候要怎么处理赶快去除掉，对不对？那个是我们人的常情，人都这样。可是佛就讲疑诸妄心亦不熄灭，他就跟我们讲真理，说你要熄灭你就是已经落入有为，有所作为。你有所作为它就变生灭。有生有灭就不是佛性本体。你知道不？所以他就讲疑诸妄心亦不熄灭，住妄想境不加了之。我们在生活之中不可能说不住妄想境对不对？我们一看呢看到什么好看拢会呈现在眼前，对不对？都会呈现。可是呢佛就讲住妄想境我们已经住，不加了之。这样也一样呗。现在倒是有人回应不会说不爱。可是我们要了解到这个这个讲出来很容易啦，做起来却蛮困难因为我们住妄想境的时候拢会想要了解是什么要了解跟顶头一句同款，落入有为一落入有为又是生灭，这样了解吗？所以住妄想境不加了之，不加了之，知道吗？刚才我们看到了外面有种那个荔枝我们看到了住在妄想境，不加了之啦不去看那个是种什么荔枝就已经加以了之这样了解吗？我们住妄想境不加了之，然后呢以无了之不辨真实在无了之之中不分辨是真的是假的，这样会吗？容不容易？做起来不容易啦，可是我们听很容易会知道而且从头呢再讲说善男子，但知菩萨呢即末世众生，积一切时不起妄念，疑之妄心亦不熄灭，自妄想境不加了之，疑无了之不辨真实。这样有没有听得清楚了？有没有？听不清楚也没关系手上有印一张的手上有写了那里面就有写有把经文写下来，有把解说也写下来
所以呢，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我们就可以已经进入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就从这样进入了，积一切时，不起妄念，那个最不容易的啦，我们都会起念，所以要训练自己就是不要起心动念，然后呢，住妄想境我们不加了之，一知妄心也不熄灭，那个都是非常容易呈现啦。然后我们的处理方式又很容易进入生灭，很容易进入有为，这样了解吗？然后最后一无了之不辨真实，就是不去分辨它是真的是假的，所以我们要知道说整个天地之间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个存在，整个山河大地，整个万象都是佛性本体，所有整个有情的众生我们要知道都是同体，都是一体所以我们刚才那个唱那一首山歌说只要我们用那个很至诚的心就能够跟上天契合，有没有？就是这个意思的。我们假如说用至诚的心全部都不落入作为，就是有为，然后也不落入生灭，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很容易回归到本位，所以那一阵子或许有休息50天，然后再来，有没有？那个时候就跟各位讲说，假如那个时候就已经一口气不来了，那我还会呢再来，因为曾经有跟各位许诺说要各位都成佛，有没有？也拢也未成咧嘛成未？未所以还要跟各位结个善缘还是要这个这个循循善诱引导我们的这个努力做努力修可以成就，可以成道呢，可以成佛说一定呢，我们听到好的方法就要去实行，实际的做。那实际的做以后我们再往更这个高更深入的那一些佛理我们都会听得懂。那假如说我们有听，然后没有做，然后往后再讲比较高，就比较能够让我们成就的呢就会听不懂了像说我们呢这个上个礼拜不是有浅显问吗？说我们呢这个非常努力的修道，竟然是魔业，有没有？没有听进心里面没听到所以呢那个我们就是了解到很微细的那个我们呢这个研究到比较高高阶层的时候比较微细的道理就一定呢也要透彻了解。那我们很花心来修道就一定呢要找到不生不灭的那个修行方法。那我们假如说这个很努力很花心这个修道很努力来修道各位浅显正不正确？所以我们鼓励一些新进的比较资格比较浅的都是要这样的，要努力修道。可是我们到达
比较高的程度以后啊，那个很努力我们就是要去深入的探讨。我们人都有疲惫的时候，也有反弹的时候。那当我们一疲惫下来，本来很努力一疲惫的时候是不是有一点懈怠？所以很努力的时候是始于生，有一点疲惫懈怠下来是始于灭。那我们不修那个生灭的道，我们修呢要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了解吗？是不是比较微细的？所以我们要保持平常心，很努力的修，那个是我们切立的目标。可是呢，我们做法就不能说你走到无气力啦，都要停落来，对不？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还没有这个没气力以前咱都要保持那个继续的力道。那这样呢，继续的力道有了，我们又可以这个往下一个阶层又努力前进。这样子的话就没有生也没有灭都一直很努力的可以说从头到尾都是精进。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自己就是要了解到有没有走入生灭，有没有走入变化。变化那个跟生灭是一样，它不能，我们呢要了解到修道呢不能变化。一产生变化，我们心变不变？会变的心就是生灭的心。所以我们就是找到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一致绝对可以成。而我们当下就已经了解，然后已经在做，那已经就是了。就是已经整个佛性呈现在眼前，当下都是无欠无余，无欠无出，嘟嘟好。所以亿万年就在当下。这个几千万年之前，几千万年之后，跟现在同时汇合在我们的眼前。所以我们没有过去心，也没有未来心，也没有现在心。没有三心三世摄受我们不住，我们不用进入六道轮回。有没有回到我们本位了？有没有？所以很殊胜各要了解到不会很困难，只要我们很笃定的对自己有信心。你看我们儒家讲信就在中间，然后统四端，四端呢就是仁义礼智就是东西南北啦。所以那个中就是信。所以信统四端，兼万善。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相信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非常重要。我们都是没有十足的相信自己佛性，所以力道才不足。那假如说对自己的佛性很肯定，你做什么呢？力道都很充足，不搞都不缺欠可是我们现在有时候都会感到力有所不逮，就是不充足的意思。那为什么这样呢？就是对我们呢佛性本体的认识都还不够。那现在呢，我们都一直要呈现日常生活之中怎么样能够都跟佛在一起？就是我们现在手上拿的那一张
圆觉、圆满觉性啊，都呈现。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整个都出来，整个都出来了。那要怎么做呢？就是啊，居切时不起妄念，疑之妄心亦不熄灭，是妄想境呢不加了之，已无了之呢，不变真实，就这样，非常简单的，就是要去做，而且又不困难，做起来啊不困难。只是啊，我们认知上的差别，对不对？认知上的差别而已，不同。因为我们假如说没有研究的话，我们以诸妄心呢，我们都会熄灭。我们在熄灭妄心啊，已经走入啊有为法，已经走入啊生灭，我们都还不知道，对不对？那我们现在一听到了说圆觉不能落入啊有为法，不能落入生灭所以以诸妄心呢妄心来了，你不熄灭它，不管它了，不管它最容易的，对不对？有反应，所以可能各位也是听到，不要管它不行要管，所以赶快回应。所以我们呢，在我们那个有起心动念的时候啊，就不要动，不要去熄灭它，也不要去管它这样的话呢，我们也会习惯。那往后我们只要一起心动念，马上都知觉，就知觉了以后啊，它不会延续，这样的话，我们心啊，我们自己掌握，自己能够掌握自己，心的动态，等于是说，过去、未来、现在，那个整个三心啊，你都可以掌握了。不被呢三世啊摄受，三世呢不摄受，六道轮回没有，不用六道轮回啊，我们每一个啊都已经成道成佛了，可以超越。所以啊，我们那个印啊缩小型的老师的墨宝，后面不是有写吗？老师有说嘛说呢要听心理心法才可以拿墨宝。然后就讲等下是点到是万八得超然没有说永远得超然，只有10800年，没有所以鼓励我们研究心理心法超越10800年因为10800年啊，一个研会里面的我们要了解到一会而已，一研12会10800年才一会1/12那么少。那我们一回归本位以后啊不管过几个研会啊我们都可以啊跟南极老仙翁一样。南极老仙翁不是说已经经过7个研会吗？有没有？只要那个南极老仙翁来借窍啊，都叫我们小宝宝，是不是这样？我们真的小宝宝了太小了所以我们要赶快修正到南极老仙翁的身边，然后南极老仙翁看第8次的天地混沌，我们看第1次，对不对？不要经过呢又经过1倍了4半，然后第15次的时候，南极老仙翁又来借窍说自我成道以来天地已经混沌了第14次了。然后我们那个时候还在听课，各位都也忘了呢有没有？
当南极老仙翁说我已经看过天地混沌，那个是第一次了。那个时候我们也在场听课，有没有？都没记了。所以我们都忘了那个第一次啊，南极老仙翁就跟我们讲，我们都忘了，现在都第7了然后在第7就14了，14的时候啊，南极老仙翁又来了，然后我们又坐着听课，可不可能？卖赢较好啊，上好唔免搁伫世间咧轮回啊，完成真的有苦啊说不出啊，很苦，年岁越大就越苦。你看我们要生存在凡间条件是不是要很多？要具备很多的条件才能生存在凡间，对不对？很不容易足面烂甲顾的，伊拢互咱顾袂好势呢，会好势。我们都不敢回答，为什么？过100年后啊，都一个外交国，对不对？全部都不在了啦，不在了，不在凡尘了，所以啊，只要对众生有利益，然后这个已经命终的时候啊，到那个欲界啊，那个他化自在天去走一趟再回来凡尘跟所有啊这个所有亲属这个认识的朋友说一说，我已经到他化自在天去了，有办法吗？那拢无看到半个熟悉都不见了啦。为什么？因为我们凡尘要1600年啦，那个他化自在天才1天1夜啦，安尼咱来一天就好了对不对？我们去1天就好了啊，然后我们再来凡尘，怎么样？那整个都不一样了。所以啊，都落入不可思议不能用我们的头脑来想，不能用嘴巴来论议这个过程啊，都是非常的快生灭无常。那我们佛性啊，永远啊常住不迁，如如不动，对不对？我们都不捌呀，认识他了没？一定要认识我们要回归本位所以我们了解到说这个相比于五3个呢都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然后呢我们就讲这个第4个第4个就是我们那个舌头嘴巴啦跟那个吃的味道阿难汝常20释迦牟尼佛呢跟阿难讲说汝常呢22个时辰，就是呢早上跟那个中午这2个时辰。那么佛制定戒律过午不食经过那个午时下午1点就不吃了这样呢修起道来比较容易成功。众中持钵啦其间或遇失落醍醐，名为上位这个呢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你早上呢跟中午
在众中呢持钵，就是托钵到这个百姓家去这个化缘。那么期间呢或遇失落醍醐，名为善味，就是最好的那个味道，就是牛奶。牛奶有5个这个味道，第一个就是牛奶，第二个呢就是乳肉，第三个呢生酥，第四个熟酥，第5个就是醍醐。那我们这个台湾呢大概只有到那个第2位。之前非常早期的时候或许看到那个释迦牟尼佛讲说那个醍醐可以治百病，那或许就到那个大卖场去问问那个售货员说你们这边有卖那个醍醐吗？他说你是要买酱油？我说醍醐他说那个要到印度去买。印度有没有醍醐因为佛在那边讲经说法嘛因为佛有讲吃了醍醐以后百病全部消失了，拢无病，况这上好一定要买来吃。讲咱家做到那个卤肉，各位有没有吃过卤肉？那个卤肉要12杯很大杯的牛奶提炼一片卤肉，所以我们吃那个早餐很多人都夹在那个面包里面一片的那个卤肉，有没有？那个时候或许赶快去买来吃，结果会怎么样？对了，胖起来了，会加斤大颗，很快胖，所以还真的是不能说吃就吃，因为那个一片12杯的很大杯都比这个大杯嘞。它很大杯这个都还不算，这个才半杯而已12杯那个大杯的牛奶提炼一片卤肉，它生吃也可以啦，不夹在面包里面一般都夹吐司啦夹在吐司里面所以呢我们了解到在佛的那一种朝代这5味这个牛奶这个卤肉、生酥、熟酥、醍醐这个5味名为善味，最好的吃方面最好的味道。那么于意云何？此味为护生于空中，生于舌中，未生食中。这个佛问说我们吃的这个味道是从空中产生，还是呢从我们舌头之中产生，还是呢从食物之中产生？一样呢是一个一个全部呢都讲。说阿难若复此味生于乳舌假如说这个味道是从你的那个舌头喙肌舌头这个生出来，在如口中只有一舌你的喙内喙肌才一个尔其舌耳识宜成殊味，欲黑熟蜜应不归矣。这个佛讲也是很有意思啦。说你只喙肌一个尔，迄句
你已经在吃那个生酥、熟酥啊，酥味就是牛奶那个3跟第4那个味道，第3呢生酥，第4啊熟酥酥味。那么黑石蜜就是甘蔗啦，甘蔗做黑石蜜。甘蔗的外皮黑的，对不对？它里面很甜，对不对？很硬啊，对不对？所以黑外面的皮黑的，然后很硬实很甜呐，蜜黑石蜜。我们现在都讲甘蔗了可是我那个时候就讲它那个外表跟它的味道那个甘蔗黑石蜜硬不脱离呀就是舌头只有一个，那吃了生酥以后舌头里面就是那个生酥的味道，它吃到甘蔗应该不会变甘蔗的味道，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我们舌头只有一个啦，一个已经被一个味道占据了，应该呢它不会推移呀，就是不会变化，我们吃甘蔗还是那个生酥的味道，会这样吗？只要这样那才奇怪我们吃花生有花生的味道啦对不对？然后吃甘蔗有甘蔗的味道那假如说我们在吃甘蔗的时候也是花生的味道，那怎么办？所以或许就一直在想这个花生跟甘蔗一起吃的话，到底是要吐掉呢，还是要吞进去啊？花生可以吞进去嘛甘蔗要这个咀嚼以后要吐掉嘛对不对？两个一起吃的话到底怎么办？各位有没有试验过？没有倒是可以试验看看。这个甘蔗跟花生一起吃，然后你一直咀嚼，到后来真的还可以吞进去。那个花生跟甘蔗一起吃，但是你不要吃这个几口就吐掉了，怕剩。你要给它剥烂，剥到尾才是吞得落的。很奇怪各位可以试验看看一起吃，然后吃了很久，然后你一直咀嚼，那整个那个甘蔗渣都变成花生。所以各位可以试验看看，看看是不是被我骗的？一定是不是啦，因为或许有吃过，真的把它吞进去。肉不变矣不明滋味。假如说这个舌头已经变成生酥的味道，再吃甘蔗，不推移那个味道不变的话，这样呢，就不叫做滋味，你知道那个味道。肉变异者舌非动体。假如说呢已经呢变异了，那我们的舌头只有一个，那么饮何多味一舌之知，那么多的味道。一个舌头能够知道，所以这个各位姐姐，佛就是在讲了，说我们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很奥妙，我们舌头只有一个，你看我们吃的东西有100千个味道，对不对？
这个有时候差一点点啊，那个味道以后不要到追加来吃，这个味道差一点点，有没有？我们是要光明，我们修道呢，就是要光明，光明正大，然后呢，努力修持，能够呢修正成佛，救度啊这个苦难的众生，众生都很苦难，对不对？不苦啊不，因为我们都把苦写在脸上了，你看我们的那个眉毛是不是糙？你看我们那个眼睛跟鼻子啊，是不是一个十字架？然后我们嘴巴是不是一个口？加起来是什么？就苦了。所以我们把苦都写在脸上，不苦也不行啦，苦为了，这个苦啊，苦为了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在凡尘年岁越大就越苦啊，就越吃的越多越不好处理这个凡尘事。那假如说我们福报大各位先生好不好？对了，这个不要回答比较好，因为福报大是我们追求了可是真正的福报大。我们就不想修道了这个社会啊地位有又有钱他呢就要享受生活。那么至于享受生活就像弥勒鲁巴讲的，这个入地狱唯恐不生受苦的路子啊唯恐不长，对不对？他要享受一享受了以后遭不遭罪？都是造罪了，所以我们了解说，一生我们一生不素食的话那假那车呀多少生命剩不了对吧？所以难怪佛释迦牟尼佛会讲，一失人生万劫难复人生一失掉以后经过万劫都没有办法再恢复人的身体，所以我们有人的身体要赶快借假修真，赶快把佛性修正然后身体水有风土就还给天地这样我们就不缺这个天地一笔债所以好，我们又回到了这个经文回来若生于食，假如说呢我们那个味道是生在于食物，那么食非有事各位先生，那个食物里面它有那个认识的事吗？有没有？都没有了所以我们了解到再好吃的东西他不会说我叫好吃的，赶紧的带我买去吃，有没有？没有了所以食非有事云何自知为什么他自己知道幼时自知呢？即同他食。假如说是食物里面自己知道的话跟别人在吃一样，何欲于汝跟你有什么关系名味之知说你知道那个味。若生于空，假如这个味我们吃的这个味道是生于空，汝但虚空当作何味？我们吃那个蛋就是吃的你吃虚空当作何味？卤蛋虚空当作何味？吃虚空是什么味道？必取虚空肉作咸味既咸如舌，亦咸如面，则此界人同于海鱼假如说虚空是咸味的话，
那么学你的舌头，也学你的面，那么这个娑婆世界的人啊，全部都变成海鱼啊。那么具常受咸啊，了不知淡，就不知道呢那个淡淡的，时常啊都受到那个咸的味道。若不是淡呢，亦不觉咸，必无所知啊，允何名味？所以这个味道啊，我们就是了解到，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啊，才知道味道。我们在第3片的那个 DVD 啊，不是有讲生灭的那个6根跟不生不灭的6根有没有？然后我们有讲到那个舌头喙肌呀，喙肌的是不变之体，然后啊物件吃东西就是随缘之用。吃到什么东西知道什么味道，对不对？那个就是佛性的功能作用。那喙肌啊不变之体，然后我们吃完以后啊，色用又归体，色受呢我们喙肌也用，然后又归到呢佛性本体，回来。是故当知啊，味舌以产，既无触手。即产与味啊，二俱虚妄，本会因缘，会自然性，这个啊都是啊虚幻不实在的，那它实在呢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那么接着呢，底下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又跟阿难讲，说汝常晨朝晨朝。以手摸头，这个各位浅显，这个早晨为什么要用手来摸头？什么意思？我们这边没有讲过吗？没有，那可能在台北讲的啦。这个修道了进入那个比丘比丘尼啊，是不是要把头发都理掉，对不对？那这个早晨啊，用手来摸头，那个意思啊，就是说你已经出家了，不能再贪念凡尘事，这样知道意思吗？那我们早上要不要摸头？我们是这个水里的莲花，火里栽啦，所以不用这个不用呢，这个摸头，所以外表形象呢，跟都有的众生没有两样，可是我们的内心呐，就是不同，就是一心一意啊，就是要回归到本位，就是要成道，要成佛。要度化众生呢，使所有的众生啊，也都能够成道成佛，这样整个娑婆世界啊，就变莲花邦，所以这边呢，我们了解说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呢，你常这个早晨晨朝以手摸头，那么于云何？此摩所知呢，虽为能触，能为在手，维护在头。各位前人，这个我们倒是可以试一试看。这个我们摸头，虽为能触，这个是手为能呢，还是头为能？各位前人。我们的手来摸头啊，是头是能还是手是能？这个手是能摸啦，头被摸，对不对？可是现在的知觉啊在头，对不对？手是手知啊，头是能知。各位浅显，哪一个正确？
是手还是头？很有意思哈、我们都没有去研究了，所以佛一讲出来我们都没有答案。若在于手啊，头则无知，云何成处？假如说那个手是能触，头呢被手触，手是能，头是手，能手，这样了解吗？佛说呢，假如说是手的话，那头就无知了，就没有触。那么若在头，手则无用了，这个能啊，能触的是在头，那手则无用。那么云何名触？所以伫手嘛唔对，伫头嘛唔对，倒位对？对啦，就是佛性啦，就是我们呢，那个如来藏妙真如性，若各有啊，则如阿难应有二身，若头与手，一触手身啊，则手与头啊，当为一体。若一体者啊，触则无成，一体啊就没有那个接触，若二体者啊，触谁为在？二体的话是头呢还是手？在能非手，在手非能，不应虚空呢，以汝成处，所以这个能手，我们修道啊，就是要消灭能手。能手要双泯呐，泯灭了，睡觉了啦，能手都睡觉了。所以我们在修持的过程里面啊，就是把能手呢都灭掉，没有能没有手。各位了解吗？因为能手就四相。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各位都还记得吗？记得说我能看，这个能看的就是我相，那一定有手看，手看就是人相，能手，然后手看差别重生，叫做呢众生相，然后我们连续不断一直看。叫做寿者相，就是四相。那我们消灭能手，就是消灭四相，没有我相，没有人相，没有众生相，没有寿者相，就已经回归啊一体了，回归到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了解吗？我们时常讲，对不对？往后可能都会背了啦，是故当知啊，觉处啊，以身既无触手，那个觉跟那个接触啊，跟我们的身体啊，它呢既无触手，都没有地方所在，即身与处啊，二次希望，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那个身体呀，本来就是不真的，不是真的，实相。我们讲实相，就是呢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叫实相。那我们讲真如，不生不灭佛性叫真如，讲一真法界，不生不灭的佛性呢叫一真法界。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身啊，跟处啊，那个都是虚幻不实在，没有的东西啦。所以我们了解到，我们众生看的都实实在在，在佛菩萨啦清明眼来看啊，都是啊，清明空，都是没有，我们看都是有。各位浅显，到底有还是没有？我们可以延伸，100年前有没有？
100年后啊，有没有？我们是说我们身体啦。好，100年前当然有100年前啊，100年后也有100年后啊，那个当然有。可是身体呢？我们的身体啊，100年前有没有？100年后有没有？哦，都是咧，拢无啊啦，啊，拢无正假，拢假啦，对不对？身体是假的，佛性是真的。佛性没有形象，说不会生灭，不会生也不会灭。我们要把佛性修正。各位贤贤，佛性有没有？这个倒是要肯定啦，那我们呢，在讲这个最后一个这个12处的那个义跟华，所以呢，或者都讲我们讲华的时候啊，大部分都很宽广。整个宇宙虚空呢，称为法界。可是呢，在讲6层的那个法，却是很狭隘的，只有眼耳鼻舌身漏泄在地的影子啊，叫做法。这样了解吗？阿难，汝常狱中呢，所言善恶无记啊，三性，善跟恶无记，无记呢就不记善也不记恶啦，那个叫无记。生成法则啊，这个所言的善跟所言恶跟所言无记啊，是三个三性。它生成的法则怎么样生成呢？此法维护啊，即心所生，未当离心，别有方手。所以啊，前面就讲汝常义中那个义里面的善，义里面的恶，义里面的无记，那个生成怎么样生成呢？它有一个法则。那么这个法是我们的心所生，还是呢未当呢离于心啊，别有方手。各位浅显，心啊跟意啊，相不相通？哇，一个假亲嘛。所以啊，那个达摩西来一字无啊，全凭心意啊用功夫。若要纸上呢行佛法，笔尖呢弹杆呢洞庭湖啊，用洞庭湖的水当墨水来写佛法，都呢找不到佛法，所以一定呢就是要用心意。那这边呢佛就讲说我们那个意生出来的善恶跟无记，那生成的是一个方法。这个法是我们的心所生呢，还是呢离心，别有方手。所以这个呢，我们平常呢就很少去探讨。阿难，若即心者啊，假如说那个意啊，就是我们的心，那么法则呢灰尘。假如说意是心的话，华就变成了不是6层里面的最后一个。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华，就是呢色声香味触法，是不是6层的最后一个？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知道6层的最后一个，再来看我所讲华则灰尘。那个法则呢，就不是6层了，这样了解吗？也过去有文字卡掉呀，有没有？所以啊，我们就是了解到假如我们的意啊是心的话，那么法则啊就不是6层了，不是心所言，非心所言呐。心所言跟意啊，各位浅显，
意所缘跟心所缘啊，相不相同？这一下子哦，伊个敢若迄个出题伫咧考试，这声吼，这题吼真歹回答，哦，对不对？很难回答，哦，意所缘跟心所缘呐，哦，一不一样？哦，不一样哦，我们就是了解到，哦，心所缘呢，哦，跟那个意所缘呐，它是不同的，所以法则灰尘不是六尘啊，就不是心所缘那么允和成处就是12处那个地方所在。那么假如若离以心啊，别有方所，就是那个意所缘的三恶无记啊，离以心另外有地方所在，则华自性啊，为之非之。这样华的自性，就是六尘里面最后一个华那个华的自己本身啊，是知道呢还是不知道？知则明心呐，知道的话就叫做心亦如灰尘，跟你不一样，但是呢，它不是凡尘不是凡尘里面的一个那么同他心量，就是跟别人的心量是一样。那即如即心，假如说是你的话，那么就是你的心。那允和汝心啊，更恶于汝为什么你的心啊更两个啊于汝，是你有两个心。若非知者，假如说呢不知道那个华就是呢不知道，此尘既非色声香味离合能软局虚空相这个华尘啊，它不是呢色声香味离合能软局虚空相这个华的那个六尘的最后一个啊当以何在？那么它在呢什么地方？均于色空呢都无表示啊。现在这个华在色形象呢，在空间呢它都没有表示。不应人间呢更有空外不应该呢我们人间又有空的外面心非所缘触从随力我们的心呢不是所缘，心呢是能缘所以不是所缘那么处地方所在从随建立。是故当知呢，法则与心既无处所，则意与法意跟法二俱虚妄，两个呢都虚幻不实在本非因缘非自然性，不是因缘也不是自然性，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呢我们了解这个是12处12个地方所在，6根跟6尘，12个地方所在也都是呢如来藏妙真如性。那么接着呢还有那个18界就是6根6尘跟6识36呢18。然后我们呢剩下20分钟给各位提问，所以这个呢18界我们下个礼拜再说。这边有请在问说，好，请说。明心见性开悟是不是文字不同，意思是一样的？明心见性跟开悟是这样吗？因为我们要了解到明心见性是我们所追求的主要目标了那个开悟
它有非常多的角度，而且又有深，又有浅，有浅的悟啊，有深的悟，那有道理的悟，有形象的悟，所以那个开悟啊，它是比较狭隘，明心见性呢，心明了因果就不昧，见性啊成佛就无疑，所以那个是究竟，明心见性是究竟，开悟啊是一个起步，这样了解吗？好，说。这边有提醒在说，第一个问题，修道人有必要为往后的生活做存款的储蓄计划吗？有必要为了要买保险，让自己为了缴保险费而把时间用在赚钱的事情，这样是不是不值得？为了生活拼命在赚钱，拨不出时间来修道，这样是不是太可惜了？也耽误自己的前程。好，各位先生，这个就是现实啊与理想。那我们了解说，理想跟现实啊都有一段距离，对不对？那我们要知道了，这个身体我们要策划，可是佛性不要。策划未来啊是为了身体啦，佛性不用你策划未来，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呢那个佛性啊是要掌握当下，那个是很重要。可是我们身体的那个生存也是蛮重要，因为借假修真嘛。那要怎么样过的生活会比较能够安心正常，导致呢自己也要这个深深的思索身体跟佛性把它分开我们重视佛性，但是也不忽略身体，这样了解意思吗？可能也都会困扰每一个这个修道者，因为我们要了解到真正的努力这个修道，他会全部都投入在佛性之中。那投入佛性之中假如说你真的是非常的那个至诚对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非常的诚，那要了解到所有现象的变化，那个诚者你都会预先呢知道现象的变化那个对佛性非常虔诚的他会事先了解，所以怎么样应对佛性也会告诉你。可是我们一般对佛性的信心不够，你就可以两方面都同时进行，这样就不会后悔了。那我们修道也是一样就是不要后悔，每走一步都很踏实，一步一脚印，绝对会成就。还有吗？第二个问题，人的生命走到尽头时，到了半夜的时候会一直吵闹，但是到了天亮时又变得很安静。那晚上吵闹是跟谁在讲话呢？就是说有人很要回去。你从头再讲一次。说人的生命走到尽头的时候，到了半夜的时候会一直吵闹，但是到了天亮又变得很安静。那他晚上吵闹是与谁在讲话？各位浅显听懂这个意思吗？懂啊？怎么我不懂，你们都懂？因为生命走到尽头，都死去死去你来吵闹，都听
因为或许听到就是这样，生命走到尽头，我就讲死啊，死起来半夜都会吵闹，个天光个真安静，有这种事吗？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人是半阴半阳，阳跟阴啊，我们都可以适应，不管是晚上，不管是白天，我们都过得很舒服。那假如说呢，我们在完成的修持啊，一直让那个阴增加，让那个阳减少，那这样的话他晚上啊，他会特别的兴奋，然后白天呢，昏昏沉沉。那假如说我们反过来，一直培养阳，一直培养，阴啊一直减少，那我们不管什么时候啊，都很清醒，那个觉啊，佛性呢都会呈现。各位阳多还是阴多？阳多。蛮有自信的阳多，就是要正面光明，光明啊就是阳，那我们就了解到半夜啊，那会吵闹，半夜会吵闹的话，那个都不是好事啦，就是有那个冤欠。冤欠啊要来讨债，那这个时候你就不得安稳了，他也要捉弄的你这个没办法这个睡，等到白天的时候为什么安静？因为那一些冤欠它是阴体啊，一到白天啊就阳了，阳的时候他要离开，他离开了以后你就很平静安稳了，是这样的。所以那个导师要赶快还债，从心里面建立了，说我所欠的我绝不赖债，不赖皮一定会还。你表明那个你自己的那个态度以后那个冤欠他就会安心，他会安心以后他不会找你麻烦，你就过得比较好，是这样。还有吗？还有啊。第三个问题，得了道没有再看到的人，他过世后灵性会到哪里去？这个之前呢，或许都时常讲，说你求了道都没有在修，没有在办，那只有种子不昧啦，就是我们那个佛性的种子不昧，他要等到下一个缘会又来转世，然后又来修，那要经过很久的时间都在受苦了，可是比没有求道要强。还有吗？还有第四个，现在癌症有这么多种，听了医生的话，配合医生治疗，但是能够幸运的根治者是很少的机会，只是多活一段的生命。到底要怎么做才可以让身体恢复正常？又为什么会得癌症？那个得到癌症大概每一个人都会的。早晚呢，我们都会得癌症，都会死掉了。看看哪一个器官先这个呈现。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身体的所有风土我们就是要自重，也是算养生的一部分。那我们养生就不能害身。所以在凡尘心地非常重要。你心好了，然后呢不陷害别人，然后也不吃那一些生灵的东西，这样呢对自己身体的本
就是这个饮食啊，就是要定时定量，不要吃的太多，吃的太多就会有毛病了。我们吃少一点，身体会健康，又会呢这个精神方面比较充足，修道也比较容易啦。那假如说我们这个吃的方面都已经超越我们这个身体的负荷，或是呢造了很多的那个杀业那个烟圈，那这样的话呢，我们那个毛病就会很快呈现，很快就来。那第一个我们呢就是要注重自己的那个消化系统，会产生毛病第一个就是消化不良。消化不良它会累积在我们肚子，那肚子有累积东西它就会发炎。那久了它会有那一些呢毛病形成，就是有那个肿瘤。那肿瘤你再不管它一段时间就变癌症。然后癌症你再不管它差不多要完成再见了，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先注重自己的消化系统，看看这个消化的好不好，不好的话要赶快改善。一方面吃药，一方面运动，这样使胃它能够消化正常，消化正常，我们吸收营养也正常，造血也正常，那全身呢这个五脏六腑毛病就比较少生活也比较快乐啦。假如说我们不朝这个方向你用钱的话大概得到的效果都只有一半，有时候一半都不到所以一定要配合运动肚子要照顾这个根源我们病的由来是从肚子来，肚子照顾好了，营养都会吸收了器官都没有毛病啦。那假如说我们肚子不好然后累积肚子会累积那一些废物，那废物累积的久我们叫什么宿便，有没有？就是大便都没有通了，都累积在肚子那一些都是茉莉样，对不对？没有把它清除掉，产不产生毛病？一定会产生的。所以我们就是要时时让肚子都能够消化，能够空空，巴肚空空无物件伊会形成迄个肿瘤就会形成癌症就身体健康所以这个蛮重要了。还有没有？还有好再说。另外一个学生在问，他说意所缘和心所缘有何不同？意跟什么？跟心所缘意所缘跟心所缘我们要了解到，因为我们形成意眼耳鼻舌身意的意这个形成是不是要很多的因缘所以那个意叫做所缘，可是我们的心呢叫做能缘，真有没有差别？各位同学有没有差别？心掌握主动啦，那个意它是掌握被动所以被动的意它一定要有很多因缘际会。可是心我们就是了解到，虽然很多因缘也可以形成我们心，可是心呢它可以策划，可以很多都在主动都在掌握那一个这个现象之中那个意大部分呢我们要了解它是眼耳鼻舌身累积下来的才成意所以那个意它是一直从我们的第八阿赖耶识，然后转成末那识
莫那识以后啊，就转成眼耳鼻舌身意6个，就已经啊很多因缘。那很多因缘形成以后，那个意啊一定要有现象眼耳鼻舌身有这一些现象以后，意啊才有作用。那个心不用心不要嘞这一些眼耳鼻舌身啊，它就会有作用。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心啊可以掌握主动，那个意啊大部分都被动。那我们呢在修持的过程呢，我们把我们的意不要让它呢呈现凡尘的幻象，我们把意啊来做呢妙观察智，就是呢用那个凡尘的所言，我们用这一些言运用这一些言来观察天地的变化就是妙观察，观察天地的整个变化。然后呢，我们观察以后啊，会见非功非功啊，就是非有为功用。那非有为啊，就是无为。我们的意啊，就可以见到无为的佛性啊。所以我们就要转把那个呢意啊转成妙观察智。我们不是有说过吗？记不记得？有印象没有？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意啊，要很多因缘际会才有。可是心它掌握主动，它就可以策划，可以整个凡尘怎么变的话，然后明了整个心的状态所以心啊是比较宽广，意啊比较狭隘。这样了解吗？那个心还有时间问，有没有要问的啊？好，请说。好，请说。或许在前人的记内看到那个不对，他不清楚，想要请教刘讲师。但是写那个禅心集集菩提路，他那个下面那个是诚信纯纯道义，这个后写不清楚有，你能够写的让后写看一下吗？因为那个一落入文字了以后啊，意思呢就很多这个诚信啊成人之性纯纯道义门这个诚信，所以啊形成我们那个已经就是追求目标的一个固定一个方向诚信，然后纯纯的道义门就是存在这个道义门诚信纯纯道义门就是要我们凡尘的注意的方向，就是一定要朝着这个道义门所以诚信纯纯道义门，然后禅心禅打坐坐禅禅心呢集集菩提路这个集昧集集菩提路，我们呢就是了解到我们中国呢说这个禅，它已经呢就讲佛性本体那在印度说禅，它是修持的法门所以那个已经方向不同所以我们禅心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真心佛性呢集集，就是呢我们不要落入有为，不要落入生灭，就是空寂寂灭寂寂，然后菩提路就是已经呢到达那个菩提的道路这个已经呢就是你抓到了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呢你按照这样
不用呢在很多的语言文字只要你守住那个寂灭寂灭啊，就是所有生灭都没有了，叫做寂灭寂寂菩提路就已经非常正确啊，走上菩提的道路。好，下课。各位等下师、各位讲师、各位坛词、各位天贤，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德、老天贤大德，以及感谢呢各位天贤给后学机会学讲。我们讲到第几页了？五学七页，18届，那个18届，这个呢，我们要了解到这个18届是4科里面第4，五音六路12处18届，4科，全部呢都是如来藏妙真如心。所以我们守楞严，各位守楞严什么意思？我们不是研究蛮久了吗？各位都没有把那个经文经的名称呢了解到它的含义。之前后学不是有写一章吗？有没有？有。都没有看都放在这个仓库里面，没有带出来。所以呢，我们了解那个守楞严就是一切事究竟坚固，对不对？那学一章呢，守楞严还有这个开列一边是开列，一边是详说，有没有？详细的解说说这个守楞严大定是我们佛性本体所生发，所以得到呢守楞严定就是已经成佛了才有那个守楞严定。它统御这个百千三昧，三昧就是正定守楞严呢，它是一个定之王，最能够这个有定力的，就是守楞严。那我们呢众生这个一切事都还没有究竟，究竟了没有？这个所有的凡尘事都了解到透彻就已经所有的凡尘事都已经办完了，叫做一切事究竟。然后后面2个字坚固，就是得到坚固那个理，也就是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心。这样是比较简单的来解说了，了解了吗？一切事究竟，就是完成的事都不会搁在呢我们心中，都不会呢阻塞在我们心中，都已经得到这个解脱了。那我们凡人还没有到达一切事究竟一切事都不好都还不究竟，还没有办好一切事都还没有办好所以都被凡尘事卡住了所以没有得到坚固那我们呢就是要朝这个方向努力。凡尘的事都虚幻的不实在都是假的所以呢都要让它究竟毕竟呢都不可得了，凡尘事都不可得所以我们就不用太投入呢凡尘的事，因为太投入凡尘事我们会沾了很多的尘垢沾了尘垢呢
就这个不容易呀，修正成道成佛。所以我们讲到这个第4科这个18戒，然后后面还有7大那5阴6路12处18戒跟7大加起来就是25。那之后还有25门的修方法都是从我们呢这个在凡尘所应用的5阴6路12处18戒7大从这里产生。那我们就看这个18戒，说复次阿难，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云何18戒本如来藏，妙真如性。18戒，18呢各有它的界限就是6根、6尘跟6识，3、6、18。它18呢，6根有6根的界限，然后呢6尘有6尘的界限，6识有6识的界限，所以各有各的界限叫做18戒。那么18戒全部都是如来藏，它的根本都是如来藏，是我们的妙真如性所以呢，我们要了解中间真如，然后前后妙性妙真如性。阿难如所明这个佛跟阿难讲说，按照你所了解的眼色为眼这个眼就是6根的第一个色呢就是6尘的第一个眼跟色为眼，然后生理眼识那个眼识是6识的第一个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已经呢把那个6根、6尘跟6识全部都把它标出来。那么此事为护因眼所生，以眼为界；因色所生以色为界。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问这个阿难说，我们那个眼识眼的认识是因眼所生，以眼呢为界限，还是呢因色那个6尘的第一个色，因色所生呢以色为界。各位浅显，是眼所生还是色所生？我们6识的第一个也是因为我们平常都没有这个朝这个方向来研究了，所以不知道呢我们那个眼识眼的认识是因为我们眼睛呢所产生的还是呢因为6尘的色所产生的都不知道以这个眼为界限，还是以色呢为界限。阿难，若因眼生既无色空，无可分别。假如说眼识是因为眼所产生，那么既然没有6尘的色跟呢这个空间这个整个呢那个完空没有色跟没有空就无可分别就没有我们已经就没有目标了。那纵有如是，纵然有你的眼识欲将呢何用无可分别也没有色也没有空，这样呢就没有办法分别。然后有眼识也没有用。那么汝见又非青黄赤白你的那个见性又不是呢颜色青黄赤白，无所表示
从何立界？哦，那个界限啊，哦，从何呢？这个建立。那么肉因呢？哦，色身，假如说我们的眼视啊，哦，是因为呢六尘的哦那个色所产生。那么空无色时啊，哦，空，那个虚空之间啊，没有哦形象，没有颜色的时候，如是应灭，就是你的眼视啊，应该是灭掉了。那么云何视之啊？为什么会知道？是虚空性，哦，那个眼视灭掉啊，哦，就没有那个眼视了，哦，那没有眼视啊，为什么哦会认知啊那个虚空性？哦，是整个这个虚空，若色变时啊，哦，如意啊视其色相呢，哦，千变。假如说哦那个形象哦这个六尘的第一个色啊，哦，变换的时候，然后呢，我们那个眼视啊，也知道啊，色相啊已经千变。那么如是不迁，界从何立？哦，我们的眼视啊，哦，不迁不变化。那么这个界啊，哦，从哪个地方呢建立？从变呢则变啊，哦，界相呢自无。那么假如说哦，都变化的话，哦，从变呢就跟着变，哦，界相啊，哦，它都没有界相啊，才能够变，有界相啊，它固定。那么不变啊，哦，其恒。假如说都不变的话呢，那么就恒常都一样。那么既从哦色身呢，应不视之啊，虚空所在。假如说是从哦六尘的第一个色哦产生我们的眼视，那么应该呢哦不视之，不知道啊哦虚空所在，不知道呢哦虚空呢在哪里。肉间呢哦二种，假如说呢是间的这个两种，眼跟色啊共生，哦是眼色啊共生。合则啊中离，离则两合。哦，这个合的话呢，哦中间眼跟色的中间呐，哦就离开。哦，那离呢就两个眼跟色啊，哦就合在一起。体性啊杂乱，哦那个性体就杂乱了。那么允和啊，哦成界。所以我们之前啊，哦大家都有这个研究过啊，哦。不自身，不他身，不共生，不无因生，有没有？这个听了也蛮熟了，蛮习惯的，有没有？最后呢，结论是什么？对啊，是有一个哦答应哦，就是无生啦，那个是对，可是哦，就只有一个哦，一个回答而已啦，哦。这个不助生不共哦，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就是无生啦。我们不是讲要到达无生法忍嘛？哦，有没有？无生法忍，所以哦，我们要了解到哦，这个修道最起码的成就就是无生法忍。哦，已经无生法忍。最起码的成就，最低的那个位阶果位叫什么呢？叫阿罗汉。阿罗汉他得到无生法忍以后就已经能够这个进入阿罗汉的那个境界。所以从阿罗汉、必诸佛到菩萨。跟十方之佛，全部呢都有得到无生法忍，因为是无生就无灭，没有生灭才能够进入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凡尘就是没有那一种那个独立像我们佛性这么超然，这么高超啦。
所以他讲不助生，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有没有？所以各位就是要思索，说我那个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呀，它就是能够到这个状态，不自生，然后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它就是无生，已经到达无生法忍。无生呢，就无灭，没有生灭，所以我们了解到，没有生灭了以后，就能够成就阿罗汉。那阿罗汉呢，他是得到自利呀，那菩萨呢是还要利的，不但自己得到利益，还要利益别人，所以呢，我们也是要这个当菩萨，当佛。那么是故啊，当知眼跟色为眼，声呢眼世界，这个眼啊，跟色两个呢，这个合在一起，然后就会生眼识，三次啊它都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则眼与色啊，即色界三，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它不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自然而有的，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六根六尘啊，跟六识啊，都是呢我们佛系里面的功能作用，所以讲本如来藏，妙真如性，了解吗？好像呢，我们这个研究啊，这个楞严经啊，会觉得说，听起来很吃力，会不会？不会啊，不会是最好了因为或许是讲啊，为什么没有写那个小的字来解说？就是因为白话讲出来佛在讲都很普通。就切呢，跟他北为好像很容易懂那个样子，然后再加小的文字来解说会反而复杂，所以我们在讲这个四科的时候啊，就全部都没有写那个小的文字啊来解说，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讲真浅啦，唔免个解水安尼啦。可是当我们正在研究的时候，感觉上好像很深，会不会很深？所以按照后学所讲，我们把前面那个本如来藏，妙真如性，跟后面那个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我们记得就好了。中间忘记也没关系呀。拢给啦，那个知道了当然是更好，不知道也没关系，这样呢会很这个清晰的呈现，都说是如来藏，是我们呢这个如来本性啊所含藏，妙真如性，很奥妙的真如，我们的佛性。这个呢，是18界的第一个眼，然后第二个耳，阿难又如所明，按照呢这个阿难所明了的耳跟声为眼，耳朵呢跟声音两个为眼，然后声语耳识，我们那个耳识就产生。那么又问此事这个耳识为复因耳所生，以耳为界；因声所生以声为界。各位浅显，我们这个耳识是因耳所生呢，还是因声所生？因为什么生出来的？所以它很奥妙了说耳朵所生，以耳朵为界，不对耳朵不会产生耳识
哦，那音声哦，因声音所生，哦啊，声音也不会产生啊，哦，耳识啊，对不对？哦，所以我们看那个文字，然后进入它的意思啊，就会了解，哎，说出来了，我们对，哦，不是以耳为界，也不是呢以声为界，哦，都不是。底下呢，佛就讲说，而难若因耳生啊，哦，假如说是因为我们的耳识，是因为耳朵所产生，那么动静二相。哦，动呢就是有声音，静就是没有声音。这个动静啊，两个形象，那么既不现前啊，哦，它呢没有呈现在我们眼前。根呢，哦，不成知啊，哦，那个根，我们的哦那个六根呢，哦就不成知。那么必无所知啊，一定呢，哦没有所知道的，知尚无成，那个知都还没有。是何形貌？那个耳识啊，哦，是形成什么样的样子？哦，那个形貌是什么样子？若取耳闻，假如说呢，我们取这个耳闻，无动静故啊，闻无所成呐、哦，没有这个动静，就是有声音的也没有，没有声音的也没有，哦，没有动静。那么闻无所成啊，要闻什么哦？没有让我们闻哦，那个耳朵来闻。那么允和耳行啊，哦，杂色促成，名为哦世界，哦，这个因为我们那个耳朵的那个形象，哦，杂色促成，哦，就掺杂着哦那个色啊，哦一接触啊，哦这个六尘里面的。哦，第一个哦，那个色跟我们呢哦六里面的哦5个触，哦杂色触成，然后名为哦那个耳识，哦名为世界。这耳世界啊，复从随力，哦是从谁来建立的呢？哦，所以都是没有。哦，所以要了解是本如来藏，哦妙真如性。所以耳朵呢讲过，哦，接着就讲声音。若生于声啊，假如说我们的耳识是从声音生出来，那么是因啊生有，哦，这个是啊，因为声音有，则不关闻啊，哦，就不关呢我们六根里面的闻，无闻则亡，哦，然后我们无闻啊，就消失了。亡呢就是死亡的，没有哦生相所在，哦无闻则亡，生相所在，哦没有我们没有那个闻性的话，哦那个生在哪里呢？我们都不知道。那么是从哦声啊取声音闻。假如说我们耳识是从声音产生，哦那么允许呀、哦那个声音啊，因为闻哦然后才有。哦，而有那个声相，那么闻应哦闻识啊，哦那个闻啊，应该呢闻到我们的耳识，哦不闻啊非界，哦不闻耳识的话，它就没有界限啊可以建立。闻则同声啊，假如说我们闻的话，跟声音已经相同了。那么是以被闻啊，随之闻识。我们那个耳识啊，已经呢被闻了。那么谁什么人知道呢？那个闻识。若无知者啊，周如草木。假如说呢，这个无知的话，就跟草木一样，不应呢这个声闻啊杂成中介，不应该呢声闻杂成中介，介无啊中位。那个界啊，没有那个中间的位阶，则内外相啊，互从合成。那个内外相怎么样形成？是故呢，当知啊，耳身为眼，身耳世界，三次啊都无。这个耳跟身啊为眼，然后才产生耳识。
它这三个啊，这个耳声跟视啊，耳视三次啊都没有，则耳语是以生界三，本非因缘，非自然性，都是呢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这个呢，佛跟我们详细说啊，说我们日用之间啊，所应用的一切啊，全部都虚幻，都不实在的，都是假的。可是我们很少研究了，所以佛呢都把它详细的说明。那么第三个就是鼻，眼耳鼻呀，鼻子那个第三个，二难又如所明啊。从这个我们很容易了解的地方呢，说明那个鼻香为眼，那个香呢就包含臭，所有的鼻闻到的那个那个很多味道的都包含在里面，鼻香为眼，然后生理呀鼻是我们鼻子的。因为鼻子啊，然后啊才产生了我们那个意念，就像啊我们呢在这个街道上走啊，还有人那个炸鸡排啊，各位同学，这个炸鸡排我们接触了以后啊，第一个是不是鼻子？然后再闻的那个炸鸡排的味道，对不对？然后会产生什么？产生想吃啊，有没有？所以啊，我们呢这个现在那个有的啊胖得很厉害的各位有没有看过？我们南部好像比较少，那个北部的有的都很厉害，那个胖的一个人就变2个人的份。胖的非常的胖，那个呢就是被鼻子所骗了，鼻子啊闻到那个香啊，要不要吃？他没有去买来吃又走不开了，一定要买来吃啊！一吃以后，哇，那个其实肚子还很饱啦，可是闻到那个味道就很想吃。结果又买来吃了，就形成太胖，所以或许都讲了那个在养啊，那个外国啊在养那一些那个大鸡排的原料那一些啊，那个鸡，它都用那个生长激素来喂那一些鸡吃。然后他们吃了生长的都很快，大的很快，然后整个货柜就运到我们台湾来，然后我们呢就开始这个各那个街头巷尾啊，就拿来炸鸡排就卖了，然后我们买来吃那个养鸡的成分啊，那个生长激素它还在结果一吃到身体里面身体还在生长激素的影响之下，所以就一直发胖得很厉害。所以我们看到胖得那么厉害一想那个心脏的负担大不大？心脏负担就很大。所以那个都会缩短那个寿命，所以我们不要贪吃啊。我们都还好能够素食的话闻到那个炸鸡排也不会去想买来吃，想买也不可以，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个免疫力也比较强，人讲咧爱吃啦，没使吃。所以我们那个佛性强过于那个鼻根，有没有？那个佛性命令我们说不可以吃，就遵守不可以吃。社会人士因为没有这一个戒律
所以他喜欢吃啊，就去买，一吃了以后啊，哇，就形成了大胖子，所以我们了解啊，那个鼻香，为眼，然后生啊，那个鼻识，所以我们就是要训练啊，我们六根，要六根啊都能够听话，不当家做主。各位有训练了没有？有啊。有没有佛性出来当家？你看这个回答就很弱了那个前面的回答还蛮强，这个后面呢有没有佛性出来当家这个想回答都不敢，因为还没有做到。没有佛性出来当家，所以不敢直接啊，就理直气壮。有一天啊，希望都可以。有没有佛性出来当家？有。对了，就是要这样很肯定已经呢都是佛性在当家。我们要了解这个很关重要。只要佛性当家，不会造业。那不造业就不受苦，所以我们就脱离六道轮回，看起来是很小的事可是很关紧要，我们一直让六根当家的话，那已经是习惯性，习惯性都是六根在当家，佛性都不认识，不认识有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没办法启发。那我们一研究了以后，知道有不生不灭的佛性，它主宰我们所有一切。那现在慢慢培养，让这个佛性来，这个主宰我们的视听言动，全部都佛性在当家，最理想。所以这个鼻跟香这个。两个突然之间找不到说讲到哪里去了。这个鼻香为眼，然后生于鼻识，眼耳鼻第三个。那么此事鼻识为父因鼻所生，以鼻为界；因香所生呢，以香为界。所以我们了解到说，我们的鼻识不是因为鼻子所生鼻子不会产生那个味道，香臭这个鼻子不会产生是只有接受了，对不对？我们鼻子会产生香臭吗？一定不会啦，那我人要厉害。鼻子会产生香臭，会产生香还好一点。假如说一直都产生臭那糟糕了，一生之舟都完蛋了所以不会呢，因鼻子这个产生然后有那个鼻识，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讲出来呢，都是我们日常在用，这我们都没有深入研究，不知道呢它虚幻不实，也不知道呢它原来是我们那个如来藏如来含藏之一些功能作用所以我们研究了以后就全部都能够了解佛性的功能作用。那么佛释迦牟尼佛讲说，因鼻所生呢，以鼻为界；因香所生呢，以香为界。那因为那个香跟臭那个所有味道那个外在因缘它确实是有，可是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那个鼻识
哦，不是外面的那所有的味道啊可以决定，要看我们那个接受的程度。假如说我们在这个修持的过程啊，已经到达一切不受，一切不受啊，不是有那个受吗？五蕴里面的第二个有没有？我们呢，假如说能够做到一切不受，那就底下的那个想，然后行，然后事，全部没有了，那就一定就没有业了，不会造业。也讲过啊，在北部啊有一个祠馆，女祠馆啊，所有那个部。他的底下的那些人员啊，都向他埋怨啊，然后向他吐苦水啊，他都全盘接受。然后后来啊，没多久就形成他身上的一个癌症然后他来听课才听1、2次而已他就别的没听，就听到4个字一切不受。他回去然后这个现实之中就开始真的一切不受，所有他的那一些部下来向他吐苦水啊，他一切不受，都不进入他的内心呐。结果经过没多久他的癌症好了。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的心意会形成身上的那个症状变化。各位有没有朝这方向去研究？我们每天快快乐乐的生活会产生什么现象？我们每天都很忧愁都很悲伤的过生活，会产生什么现象？一定有这个情况产生，对不对？所以我们每天都很快乐的，都朝正面的去思想，然后去生活，那个身体都很轻快，血液循环也很正常，走路拢安尼跟那在跳舞，那假如说我们都悲伤，然后都朝负面的去想象，那走路很沉重，会不会？浑身的那个体重都增加，走路都走不动了，所以生活起来都很辛苦，会不会？所以因为心念我们身体就会跟着改变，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一切事究竟，就是凡尘事拢假，拢已经不会影响到我们了，都究竟了，一切事都究竟了。所以往后这个在处理凡尘事的时候你就告诉自己一切事皆不可得，什么也拢得不到啦，拢假啦，这样什么事也没有了，对不对？就一切事究竟拢究竟。一切凡尘事拢无拢究竟就快快乐乐然后得到坚固的离体道理的身体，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拢得到真正的整个呈现，这样会吗？很理想对不对？我们不能这个很这个选择那个向下沉沦的，我们要向提升嘛对不对？要成佛成道所以一定要鼓励自己要成就。所以后学都这个发了很大的愿很大，可是力道很微很微弱加小要各位都成佛，对不对？因为那一阵子都这生病，一口气都快要不来了。那我就讲说好，
假如说我不在了，还要再来，因为有承诺了，说要带各位啊成道成佛，有没有？哦，所以你研究就要帮助我嘞。哦，不然哦，我这个没有11位这个成佛的话，那真的是很遗憾的，那一定的各要努力，一定可以成就了，可以成道，可以成佛。所以我们呢这个看到这边那多因鼻生那个鼻识呢，是因为鼻子产生，则汝心中以何为鼻？我们的心中以什么呢？为鼻子，为取肉形，是我们的那个肉的形状，双爪之相。我们的鼻子就好像双爪，有没有？鼻子有没有双爪？你看这个本来都白话了，不关紧要的，可是我们落入经文就要研究一个透彻双爪之相，就是鼻子啦，鼻子就是双爪之相。那么为取嗅之，还是咧边的迄个还是鼻，还是咧出这个鼻呀？所以之前或许在后天庙，看到这个鼻子就知道我们一生之中那个钱财，处理钱财所以边仔细细个迄规世人拢无啥钱若安尼大大边仔大大个规世人是拢真现。可以自己照一照镜子看看，鼻是大的还是小的，还蛮准的呢。你那鼻安尼小小的，不用追求很大很多的金钱啦，小小也好，这样就会满意的。那个鼻子大大的，你不用追求，它自然会来。那个金钱自然会来。所以我们这个一出生了以后那个形象都告诉我们，累世之间所造的那一些因果我们都在整个我们形象呈现的。所以那个时候或许在后天庙很喜欢研究职业啦。所以那个时候很微细的那个相也都去追它是什么意思表现什么。所以假如说人中宽宽的，眼睛大的，那这个人好相处，他没有心机你只要欺负他，他也笑笑的。假如说人中是窄窄的，眼睛是小小的，那你讲话都不要欺负他他可是记得很牢都把你当仇人所以形象也会帮助我们，对不对？没人要赢。讲到这个相，因为都呈现很就是很一下子就看了然后我们这个两个眼睛的旁边这边那个呢就是夫妻宫所以这边只要是饱满，那个夫妻就是很圆满。可是要了解到那个饱满的人很圆满。那假如说夫妻里面有一个这边是陷下去的他会感到不如意夫妻相处他一直都不如意。太太假如说很饱满，他会感到这个妻生很圆满。这样了解吗？爱怪家己的命啦，唔怪别人。都是自己可以努力的啦。夫妻之间相扶持，这个最起码就是夫妻的。然后我们这个鼻子旁边不是有2条沟嘛那个叫法令法令很开，
就是很宽广，它可以领导很多人。假如说这个法令都没有，或是窄窄的，那管自己就好了啦。不要想说能够管到别人。所以你看，都形象就已经告诉我们了。所以这个都很这个很普遍的啦。一下子就知道。那我们那个头发最好不要盖我们那个天葛，这个天庭啊，不要去把它盖起来。所以老一辈去选媳妇的时候啊，假如说那个你现在的那个女学长很喜欢把这个头发盖到眼睛这边啊，那个老一辈怎么讲？看好看你，那什么意思呢？就是他都不知道时事啦，唔捌时势，所以一方面啊，我们那个天庭啊，就是接受那个日月精华，所以让它能够这个跟天啊相接是最好，不要把它盖，一盖起来就会阴暗，所以这个是我们可以努力的啦，现在啊，因为现在学生没有发髻，所以你要留多长啊，要怎么留，学校老师都不管了。那很多那学生啊，那个头发都留到这里，有时候再长一点眼睛都剩一半了。搁较长些，受看也无安尼，都已经看不到眼睛了，所以那样子不好。对自己来讲，没有出运的时候，时常那个运啊都是黑暗，黑暗的运啊好不好？要运啊要很这个光明，要很正大，那样才好。所以我们在这个形象之中呢，就可以做到，所以我们在讲鼻子啊，就讲到相，谈相的未取秀之呢，动摇之性；肉取肉形啊，肉质乃身。那么身之啊，一处，那个身之呢，就是第五个处，名身啊为鼻，这样就叫做身，不是鼻子。那么名次啊即尘，那个次啊，就是实以啊，六尘之中的。那个第五个，鼻上无名啊，允和立界，就是这个这个鼻子啊，没有名称啊，怎么样来立呀？这个鼻视，那个界限。若取秀之啊，又汝心中以何为之？我们的心中以什么为之呢？以肉为之，则肉之啊，言处为彼。肉之道啊，是始于次觉，次觉始于身，那个不是鼻子。那么以空为之，空则自知啊，这个肉应灰觉。以空为之的话，那空自己知影就好啊。所以我们那个鼻子啊，有空，有两个空间，它肉呢应灰觉，没有那个知觉性。如是则应呢，虚空是你，这个虚空啊就是你，汝身灰之啊，这个汝身呢就不知道。今日阿难啊，应无所在。那现在阿难应该没有这个在凡尘。那么以香呢为之，知字啊始以香，何欲于汝？那个假如说这个以香的话，以香为之，那知呢知以香，知道啊叫始以香，那么跟你有什么关系？何欲于汝？
肉香臭气啊，必生如彼。假如说那个香跟臭的气啊，一定是从你的鼻子产生，则彼啊，香臭啊二种流气，不生依然及旃檀木。所以呢，我们的那个依然我们有讲过对不对？还记得吗？就是我们人啊，那个死掉那个尸体的臭味啊，那个叫依然。依然跟旃檀木啊，本来是一种那个四木啦，期望。可是那个旃檀木很香，依然树很臭，就好像那个尸体的臭，很奇怪它两个一定会生在一起。有旃檀木啊，就有依然树，了解吗？讲有迄个足香的，就有迄个足臭。各位有闻过那个尸体的臭味吗？臭，我们凡尘啊，最臭的就是尸体的臭味，最臭。所以啊，我们有时候听那个老人家在讲，说那个人死掉以后啊，你不讲说西洋草，西洋就草，这样他们要抬那个棺木的一定都一直闻到那个最臭的味道了，所以就不能收，没在工草，那要怎么说？所以这两个这个依然跟旃檀木啊，一个很香，一个很臭，两个就会生长在一起。这边有啊，那58页反面最底下一行依然有没有？依然。那个旃檀木然后说我们能够拿到啊，那个北纪泸州的旃檀木啊，那个香味可以治病，闻到香病就好了啦。我们身体的毛病啊，闻到那个北纪泸州的旃檀木然后我们病都好了。我们一天我们那呢，等到成道成佛，我们一起去北纪泸州，我们一起去拿旃檀木回来。这个恶物不来汝身触彼，为香为臭臭则非香啊，香应非臭肉香臭二，既能闻得啊，则汝一人应有两彼对我问道那个对我就是对释迦牟尼佛对释迦牟尼佛来问你这个疑问的问题有恶难，虽为如体就变成两个鼻子啊，就有两个人就两个恶难。那么什么人是你啊？你的那个身体是哪一个啊？肉鼻是一呀香臭无二鼻子只有一个可是香跟臭啊它已经呢混合。那么臭既为香呢，相互成臭，恶性互有啊，皆从随力就是没有那个固定的那个香臭。那我们这个也是一样啊一个鼻子啊，是不是可以闻两个味道？可以闻到香，也可以闻到臭，对不对？所以佛在讲经说法呢，一就是一啦，闻到香就是闻香，闻到臭就是臭。要全部都闻的话，就要有两个鼻子啦，一个闻香，一个闻臭。跟我们的想象就不一样。所以佛又讲，为什么能够也闻到香，也闻到臭，就如来藏妙真如性
这样了解吗？因为我们佛性啊，它很奥妙，它同时的作用很多，不只有是一个。那佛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啊，都把那个功能性啊，都归纳只有剩下一个。那我们一看，不是这样啊，应该都是啊，很多的功能。那很多的功能啊，就归纳到我们那个如来藏、如来含藏，含藏这么多的功能，不只有说呢，只有那个鼻子，整个三河大地啊，整个万象啊，也都是我们佛性的功能作用。没有佛性啊，就没有三河大地，也就没有万物，它也就没有万事。所以啊，完成的所有一切，三河大地、万象、万事，所有众生啊，全部啊，都是啊共同体，都是一体。所以佛已经证悟了，没有分别一体，所以成佛了，成道。那我们众生啊，千差万别，这个分别心非常浓厚了，所以我们就只有六道轮回。这样了解意思吗？我们要减低那个分别心，然后呢一直学啊，学到后来都没有分别，已经融成一体。所以啊，那个谢谢你我们老师啊讲原来啊我们都是一体，天地造化中啊我们都是一体，有没有？那个老师是用最少的文字啊，讲最多的道理，就是那一首谢谢你。然后我们之前啊也在唱嘛有没有？或许还没有这个讲课之前啊，有没有唱那一首歌？也是有可是或许一看啊，这首歌的意思怎么含义这么多啊？所以就把它这个讲解。还讲解了1个小时又10分钟，对不对？还蛮长的那我们还没有这个听到讲解之前啊，那个谢谢你要谢谁啊？不知道说要谢谢我们真心佛性对不对？我们以为说我们周遭的亲朋好友。要谢谢我们周遭亲朋好友，好友是该谢谢的，可是最重要的谢谢啊，就是不生不灭的我们真心佛性。就是因为啊，我们有真心佛性，所以才经历啊，完成所有的一切，都让我们经历。那假如说没有佛性的话，我们就高精来追给。什么意思啊？不知道天下了不知道完成事所以我们了解到说香臭我们那个鼻识那个啊就是啊不是固定有的。若因呢相生呢四因相有。假如说呢我们的鼻识啊，是因为香所产生，是因为香才有。如眼有见啊，不能观眼，好像我们眼睛啊，可以看万象，这个看呢，万事，可是就看不到自己的眼睛呐，不能观眼。那么因香有故，应不知香，假如说。我们的那个鼻识啊，是因为香才有，应该呢不知道香，香已经跟自己融成一体了。那么知己呀非身，我们能够知道香，那一定呢就不是它所产生的。那么不知啊非事，不知道它产生的话，那么鼻识啊就不对了。香非之有。那个香臭啊，不是因为我们知道或是不知道有的，所以香非啊，只有香是知道才有。
相戒不成啊，事不知香。哦，那个香戒啊，已经不成了。哦，事啊，哦，不知香，鼻事呢就不知道香。因戒则非呢，从香建立。哦，然后呢，我们那个鼻事戒就不是从香建立。那么既无中间啊，不成内外。有内外才有中间。那么鼻之闻性啊，毕竟啊虚妄。我们在闻香闻臭，那毕竟是假的啦，虚妄不实在。是故呢，当知啊，鼻香为眼，身呢，鼻世界啊，三世都无，则鼻与香呢，即香界三，本非因缘啊，为自然性，都是虚幻不实在，假的啦，它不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自然。这个性所有，所以我们那一个鼻识啊，所以要了解到是如来藏，妙真如性。这样有没有比较了解了？一方面了解佛的说法，那个怎么样说？那一方面呢，我们了解说，原来真的佛讲的是很浅显的一些白话，不用呢，太用心钻了，那个里面的含义，因为都是实在，虚幻不实在的。那么接着呢，就讲到那个舌头跟味道，眼耳鼻舌，第四个舌就是嘴巴，然后呢味道，我们呢之前呢，第三篇呢也说，六根呢有不生不灭，六根啊，我们六根有不生不灭，跟有生灭。那我们呢在生活之中，我们呢尽量啊就能够呢用到不生不灭，因为我们都习惯，习惯呢都生灭，不生不灭呢我们都没有运用。那么那个时候啊，或许还记得，用嘴巴的舌头来讲啊，最容易明白，因为舌头啊就是这个不变，然后随也，舌头啊就是不变之体，比喻啊我们佛性的本体。然后我们吃东西那个随缘之用，佛性的功能啊，随缘之用。那随缘之用啊，我们吃什么东西呀，就什么味道呈现，都是短暂的啦。那我们吃的东西消失了以后啊，它又归回到那个舌头的那个不变体。各位还记得吗？记得。就是这样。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舌头啊，最容易呢让我们体会那个不生不灭。阿难又如手明啊，这个就跟阿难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又如手明，你所了解到的日常生活中的事，舌味啊为眼，我们的舌头跟味道为眼，然后生理啊舌识，舌头的那个识，那么此事啊为父。因舌所生，以舌为界；因味所生，以味呢为界。所以呢，我们一看呢，这个文字啊，佛在问阿难，说这个舌识，第四个那个舌头的那个知觉性啊，为复因舌所生，是舌头所产生的，以舌头为界限。还是因为味道呢所产生的，以味道呢为界限，所以我们一看到文字啊，就了解那个舌识啊，不会因为舌头产生啦，咱的喙无法搞，假如说我们的舌头啊会产生味道的话，那我们都可以这个不用到这个外面去吃饭的，
家里也不用煮饭了，起码若想要食啥喙齿甲生出来就好。这个呢，可能这个释迦牟尼佛就到这个状态这个舌头会产生味道你假如说想吃花生，然后舌头就产生花生味道，你就自己加就不用去买嘛不用炒了喜欢吃什么什么味道就呈现，有这样的事吗？这个天马行空了这个卡通影片才有。所以呢，我们了解说那个味道不是舌头所产生的，也不是那个味道所产生的我们嘴巴里面的味道。而那若因舌生，假如说因为舌头然后产生那个舌识，则知世间甘蔗、乌梅、黄连、食盐、细辛、姜桂都无有味假如说是我们的舌头所产生的话，那么我们凡人那个甘蔗甜的，乌梅酸的，黄连苦的食盐咸的细辛咸的，姜桂这个姜跟桂呢也都是一样，有一点辣嘛是咸，但是较无迄个细辛咸得较厉害然后佛就讲这一些都没有味道了，因为是我们舌头产生的所以都没有这个道理啦，对不对？拢无这道理。那么乳质产舌为甜为苦我们自己尝一尝自己的舌头是甜的呢还是苦的？若舌性苦谁来产舌？假如说我们那个舌头性苦，就是身体有一点生病那个舌头就有一点苦那么谁来产舌？谁人要来刺咱的喙齿舌不自产这个舌头它不会呢自己产疾。那么实为知觉，那么什么人会有那个直觉性呈现？那么舌性非苦，味自不生那个味道呢自己不会产生。那么允何立戒要以这个舌头为戒，以味道为戒都不正确。若因味生假如说味道产生我们的那个舌识，那么识字为味这个识那个舌识自己为味，那么同以那个舌根应不自产，不会自己产自己是什么味道。那么允何识之是味非味怎么样来认识是味还是呢没有味道？那么又一切味非一物生一切的味道每一个东西都有每一个东西的味道，所以一切的味道不是一物所产生。所以我们这个嘴巴很厉害这个有吃过了以后这个味道同不同，相同不相同都会吃得出来我们都是喜欢好吃的东西啦。所以假如说平常吃的那个不是味道很浓吃得很喜欢，那个我们就要保守住吃久的就不要去尝试新的，因为尝试新的以后当你吃到好吃的，那个不好吃的你就不吃了。那以后
那个好吃的量少，不好吃的量多。像以前或者小时候没有白米饭可以吃啦，就吃那个地瓜。地瓜收成的时候很多都是要串枪，串枪国语安怎讲？那么较早就老岁讲，哎呦你安尼读6年，安尼唔捌一块西河仔棒。伊问讲西河仔棒安怎讲？导致我们这个台湾话很传神有一些真的翻不过来从之前或许有讲过到现在还翻不过来。先衰，还记得吗？记不记得？按那翻成国语的话，先衰。我记得你那讲足熟的啦，一个较大汉是要安那甲翻做国语，袂晓，翻袂来。所以呢，我们这个了解到那么多的东西有那么多的味道，所以淡味淡的味真的就是能够持久。你吃的很好吃的那糟糕了。往后一些淡的你都不加了，都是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地瓜不是像现在很甜现在的小孩子听到阮细拢吃迄番薯签呢，伊讲你哪拢不爱创番薯给我吃？各位了解现在的地瓜比白饭还要贵地瓜贵那个米便宜，所以我们了解说以往那个时候的地瓜不会甜。那假如说我们收成了以后一定爱串枪来拍好打收起来啃往后粮食才有的供应，才有法度吃。无你若无甲伊串签起来拍真紧就烂了。那个湿的很快就烂了，烂得要撇掉就没得吃了。所以以往不像现在小孩子让他吃白米他都不愿意吃。然后得回想那个小孩子的时候哪有白米可以吃？所以形成到年岁很大了到现在也是一样那个有白米饭什么菜都不用，光白米饭就可以吃饱。所以以往在开机人车超过时间才去那个自助餐的吃饭因为客人一坐了都不晓得要跑到哪里去，那个素馆又不是到处有，拢都要过来找那个寿喜馆。然后里面那个老板就讲不好意思啦，菜都没了。我说菜没了没关系，有饭没有？他说饭是有啦，可是没有菜。老板的意思说刚好让北风起来了。我说白饭就可以。然后说炒的青菜给你吃好吗？我说不用了，不用那么麻烦，白饭就好了。然后他就是坐着看我吃的，我吃的就是白饭吃饱，然后没配菜。往后再去的话，这厉害过来都不用青菜不用配菜跟他白饭就好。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有受过那一种艰苦的时期那个没有白饭可以吃。只有那个吃那个地瓜各要了解那个地瓜不是每一个都是好好的，它有
那个臭的，哦，臭香的，国语怎么讲？臭香，又不太合，哦，臭香，啊，臭香嘛，赶快搓出来就去拍啊，吼，啊，即马要煮就咩来就煮啊，啊，即马吼，迄臭香伫内底啊，有味道，对不对？要不要吃？还是要吃的，啊，不巴肚都要啊，吼，所以还要吃。所以哦，光听呢，就了解说现在有多么幸福。啊，我们人在福中哦，要知福，要努力修道。所以啊，很多前贤说，你拢叫人努力修道，而是安那修？各位知道怎么修吗？这范围很广哦，可是最简单的哦，就是去掉我们那个妄想杂念，就是要努力的使自己呀，一念不生。这个就已经在努力修道，万念都放下，一念都不生，是不是啊？自己知道，自己知道。然后你朝这个方向在努力的，你就是在修道了，已经进入修道。假如说都起心动念，不要学一些前贤啊，他怎么讲？他生下来有头脑不用，怎么那么笨？我们都不笨了对不对？用不用？要用，用在哪里啊？明了真理，用在了解真理。那真理告诉我们，我们为什么会落入凡尘，就是一念妄动。我们为什么一念妄动？就是无明。为什么无明？没有原因。导师或者就觉得现在我们可以体会啊，为什么会一念妄动啊？叫罢修言啊，所以才会一念妄动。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先把这个起心动念那个胡思乱想都把它停止。不要不要这一些，所以啊，我们不起心动念了，不生念头，不生念头的时候啊，我们声音就断了，会生在凡尘原因啊，就断没有了。然后一直啊训练自己到无想，声相就尽，声音断，声相尽啊，我们就成佛了，有没有很容易？很容易你就辛苦了，对，可是做起来就是不好做了。为什么？毕竟我们脑袋瓜太灵活了，都会起心动念，还不知不觉，起心动念呢，都还不知不觉，不知道你是怎样去念头？不知道。各位往后就可以问起我为什么起心动念？真的不知道嘞。一定会得到这个答案，不知道。怎么样起心动念不知道。所以要先我们要先信念早知道，不是千金难买早知道嘛。我们要早知道，早一点知道，知道说。不起心动念就可以成道，可以成佛。这个可以信念嘛，对不对？都没有信心所以都不敢违反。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呢，这个我们那个舌根跟味道，我们讲哪边了？我们一聊起来都忘了是讲到哪里味气都生适应都体，一切味会一物生，对不对？讲到这边，因为现在的众生都命太好了。
吃的都不缺啦，不像非洲啊，看到那个整个啊，不是小孩子在那个垃圾堆找食物，连大人也一样在垃圾堆找食物了，那个才真的看得很可怜。大人应该去赚钱然后吃饭啊，他竟然去垃圾堆找食物，要是像我们现在都用焚化炉的话，连要垃圾堆找食物都没机会了。各位有看过焚化炉吗？那个垃圾车一去啊，一到了全部都这个焚化都烧掉了，所以你想要找嘛也无，真的是没有。可是呢，我们有时候啊，假如说到车站看到那个垃圾桶，就很多那一些啊街民会去垃圾桶找东西吃啊。各位有看过没有？有啊，我们台南，我们这个南部也有这样啊。那应该很少了吃的应该比较不缺了，因为北部有一些那个街民啊，有的都身体还是蛮健康的，都是很好，可是都很奇怪就是不去赚钱，不正常的生活，所以我们的意念啊，真的很厉害，或者都一直讲，我们本来都是佛啦，就是因为我们意念害了自己我们观念都不正确啊，所以都害自己不成佛。我们又回到这个经文，味即多增啊，适应多体，那个味道啊，很产生了很多了，那我们的那个舌是应该呢很多体，那么四体肉衣啊，我们那个舌是假如说是只有一个，那么体壁啊味生，它的那个舌是啊那个体啊一定呢是从味道产生，那么咸淡甘辛呢和俱生，诸变异象同为一味，这个咸淡啊、甘辛啊、咸的、正的、加甜的、咸的，和俱生啊，拢个南做伙，这个诸变异象啊，同为一味，所有的变化拢同款一个味啊，敢若伫咧食迄个杂菜米嘛，不是安尼是不是这样？那么亦无分别啊，这个同为一味啊，我们应该舌是啊，应该没有分别。那么分别既无啊，则不明示，无法度分别，则我们那个舌是啊，就不应该有这个名称。那么允何不明啊？这个舌味啊，世界，舌头味道，那个是，三个不应虚空呢，生入心事啊，不应该虚空，会生出我们的心事，舌味和，集于世中啊，言无自性，允何俱生，就是啊都没有。那个3618界啊，全部啊都不存在，不固定。是故当知呢，舌味为言，生舌世界三次都无，三个呢都没有，则舌与味啊及舌界三本非因缘啊，非自然性。所以我们的舌头跟味道跟舌是啊，这三个不是因缘所产生，也不是呢自然性所呈现，
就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四科呢所讲的都是讲如来藏妙真如性，告诉我们所日常生活所遭遇的那些都是虚幻不实在，那我们在运用都是运用我们如来藏妙真如性，那么接着身处眼耳鼻舌身，第五个身跟处，阿难又如所明身处为眼，生以身是身的那个知觉性。那么此事为父因身所生，以身为界因处所生，以处为界。所以我们从文字一看，我们的身体的知觉性是身体所产生的，以身为界，还是因为处所产生的，以处为界？所以一看文字都不正确，所以了解都是虚幻不实。阿难，若因身生假如说我们那个身的处因为身那个觉身的知觉性是因为身所产生的，必无合理不用这个合理二觉观眼身何所是不用这个合理，因为接触接触到我们的身叫合，离开我们的身呢叫离，合离。那合身有感觉，离身也有感觉，对吗？离开了我们身体，我们有感觉然后合在我们身体，我们有感觉像穿衣也是一样，我们穿上去是合，然后我们脱掉是离，有没有感觉？都有感觉所以合离。那么二觉观眼是两个觉，合跟离这两个觉来观这个眼我们那个眼生身何所是那我们的身体怎么样来这个识的产生知觉性产生。若因畜生，我们那个身这个识身的那个识知觉性假如说是因为处所产生，那么必无汝身虽有灰身之合理者因为处产生的那个识身识，那不用处所产生的话就不用身体了所以必无汝身免列行窟。那么虽有灰身什么人不用这个身体知合理者，知道呢何以身体，知道呢离开身体什么人有那么厉害？阿难，物不斥之身之有处那个物就是这个接触了以后那个物没有那个知觉性，所以不斥之。然后身之有处我们身体知道有人跟我们接触别人摸到咱的身躯，接触到咱的身躯，我们就知道处了，对不对？所以那个身识知身呢即处，知处即身，即处非身即身非处，身处二相言无助手那个身跟处这两个它都没有地方所在。那么合身即为身自体性跟我们的身相合了，就是身体的自体性。那么离身即是虚空等相
离开身的就是虚空相。那么内外不成啊，中允合力所以没有内外就没有中间了。内外不成呢，中怎么样建立？中不复立啊，内外性空。中没有建立啊，内外的性空，则汝是身呢，从谁立界？我们的身世产生啊，从谁来立这个界限？是故当知啊，身处为眼，生呢，生世界，三之都这个啊，身处跟呢，那个身世。这三个啊都没有，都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都没有它呢，立足的这个处所，则身与处及身界三，本非因缘呢，非自然性，不是因缘，也不是这个自然，就是我们呢这个如来藏，妙真如心。那么接着到这个第六意华跟呢意识，但又如首名啊，意华为眼，生以意识。那么此啊为复因意守身，以意为界；因华守身，以华为界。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呢，我先把那个法稍微这个解说一下。因为法呢用在呢平常佛法里面啊，都是很宽广，可是用在我们那个六尘里面啊，色声香味触法，那个法它就很狭隘的，只有眼耳鼻舌身落在异地的影子，就叫华。这样了解吗？或许好像讲过很多次有没有？这个一听了，都熟悉啊，要讲过，都会这个样子啊。所以我们了解用在六尘的华，它很狭隘啊，很窄。那用在佛法的华，很宽广。法界啊，就是等于整个虚空啊，很宽广很大。那用在六尘的色声香味触法，那个法就很窄，很狭隘啊，很小啦。它是啊眼耳鼻舌身这五个，然后落在异地的影子啦，影子。影子听懂吗？有影无？因为眼耳鼻舌身啊都没有收藏他自己呀那个意念的地方，都会寄托给第六个意呀。所以啊意啊收集了以后啊，就称为华。意跟华，这样听懂吗？所以我们一看到是以六尘的法来说，那就狭隘，就是小小的范围。那以佛法来说，它就非常宽广。我们讲法性啊跟法相这两个就包含天地的所有一切啦。所有的像我们众生啊，这个相呢这个山河大地啊，像万象啊，我们呢这个生花的就称为法性，然后看到形象呢就称为法相。所以只有包含天地所有一切法性跟法相，跟六尘的法是不是相差很多？它的那个内容啊，差别很大。一个讲到天地的宽广，那一个只有讲到我们眼耳鼻舌身，然后落在异地的影子，就那狭隘了。
小小的，所以这边佛就讲，而难又如所明，意跟华为言生于意识，我们那个意识第六个意识。那么此事为复因意所生，以意为界；因法所生以法为界。所以我们了解到我们那个意识不是因意所生，也不是因法所生，对不对？所以我们开始或者记得我们这个两年多前开始讲课的那个开头就讲说5867果因转，有没有？那个时候就已经讲说我们要把八事转成四智，有没有？而且又马上可以实际的进入修行状态，还记得吗？开始的时候就讲，因为还没有讲六祖坛经或者说先把六祖坛经里面的5867果因转先拿出来讲，因为那个我们马上就可以做就是把八事眼耳鼻舌身意默那阿赖耶八事，然后转成四智，四个智慧一个妙观察智，一个平等性智，一个成所作智一个大圆镜智，有没有？都还记得吗？可能是要翻一翻笔记本才会了解啦所以假如说都能够呢记在脑海里面我们就真的就可以要修的时候马上就有法呈现在眼前马上就可以所以我们上个礼拜那个也很实际这个但知菩萨即末世众生即一切时不起妄念，以诸妄心亦不熄灭，诸妄想尽不加了之，以无了之不变真实。还记得吗？马上又还给我了，绝对是这样没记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是圆觉经里面清净慧菩萨问释迦牟尼佛说，凡夫阿罗汉必知佛菩萨跟十方之佛为什么有差别，然后我们众生凡夫要到达十方之佛有什么比较捷径，就是比较快然后佛就讲说但知菩萨即末世的众生即一切时不起妄念这个都很重要了就是一切时都不要起妄念，然后以诸妄心亦不熄灭我们有这个妄心的时候也不要去熄灭它然后诸妄想境不加了之，以无了之不变真实我们上个礼拜都有拿到那个写得很详细的那个解说，有没有？回去有没有再看一下？一定来讲等于就无用假，还有银行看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这个稍微再复习一下再看对我们那个增加了解有帮助。那个机切时不起妄念文字就直接告诉我们不要起心动念，然后以诸妄心亦不熄灭，因为我们在这个生活之中遇到新的景象，我们都会有心产生所以以诸妄心，这个时候那个心是妄，对不真
也不要去习昧。为什么？因为我们要习昧妄心的话，就落入有为啦。那有为我们就进入生昧。那我们不管它，一处妄心也不去习昧它，也不管它这样就是整个都佛性本体。然后诸妄想境不加了知。妄想境我们在生活之中时时刻刻都会有，然后我们不加了知，不要去到说我怎么按那里看这个境水也歹，都不要了知啦。然后以无了知不辨，不去辨别那个真实所以这样的情形我们就了解到整个都是真心佛性前提呈现。就是我们讲的没有过去心，没有未来心，没有现在心，三世就摄受不住，就不用进入六道轮回。那这个呢，跟那个是相同意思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呢就是要在日常生活的时候记得一个最简单的话，然后就开始修道它这个很简单嘛，对不对？可以把它背下来，很容易背的。因为不长，那个文字不很长，比那个周秀才商周周秀才那个悟道记还要来得短，好不？较短周秀才较长。阿难若因一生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假如说是因为意所产生，如于意中呢，必有所失就是你在这个意中呢，一定有所失。花明如玉已经呢在意中呢这个有所这个思想，然后呢这个花明发现明了你的那个意象，若无前华亦无所生假如说眼耳鼻舌身这些前面落下来的影子没有没有这一些前华，然后意无所生，要生意呢就没有那个颜料没有颜料呢可以这个生花。离眼无形离开眼离开眼耳鼻舌身，离眼就无形，世将何用所以我们那个意华为眼生于意识那个意识将何用？又如是心以知思量，兼了别性为同为异就是我们的识心认识的心以知思量，跟我们在这个思量以及了别性那个了别就是了了分明那个分别东西南北分这个分别所有那个物的名称那个叫了别性。那么为同为异这个思心思量了别性是相同呢还是不同？同异即异，相同的话呢就属于异。那么云何所生？为什么是异所生？那么异不同。那假如说呢这个跟意念跟我们的意识心思量了别性呢不同那就呢不一样意义不同。应无所事，那应该呢没有这个所事意识里面没有所事。那么若无所事云何欲生？假如说没有所事那为什么我们那个意会这个产生？那若有所事云何是意？假如说有所事的话，我们怎么样来认识我们那个意识？为同于意恶性无成，借允合力
同跟意这个恶性无成不会这个形成那么戒怎么样来建立？若因法身，世间之法不离五尘假如说是因为法所产生，那世间的之法不离开呢五尘，就是呢色声香味触五尘。如观色法及诸生法、香法、味法及以触法相状的分明以对五根，非意所摄，都是那个意所摄受。那么如是决定欲以法身，如今地观法合状若离色空动静通塞合离生灭，那么业此之相终无所得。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意意识，了解说大部分我们都会胡思乱想所以都不进入那真正的那个这个五尘里面所落下来的影子都不只有那样那样呢我们在生活之中呢就会觉得说没有味道所以佛就这个讲说我们假如说离开色空，离开动静，离开通塞，离开合理生灭超过这一些形象，那么终呢无所得生则色空之法等生，生的时候呢六尘这个里面这一些法都会生，灭则色空之法等灭都是变生灭了。首因既无那个因意识的首因既然没有因生有事因为生才有我们意识作合形象那个形象呢是作合这个什么样子？相状不有，却引合力那个相状都没有了，怎么样来立这个异世界？是故当知异法为言生异世界三次呢都无，则异于法及异界三异法跟异事三本非因缘呢，非自然性不是这个因缘所生的，也不是自然界呈现的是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所以呢这个1836、18呢8界全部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那我们今天刚好讲这个36、18，那么还剩下这个15分钟给各位这个提问。有问题吗？好，请说。那个声音断真相性那边在讲哪边？声音断真相性。没有举例就是你刚刚讲这里面有讲到的声音断，还有声相性。没有在这个谱子里面这声音断就是我们的起心动念没有，就是没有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六祖有讲不断摆思想可是六祖没有说起心动念他还讲说这个心，然后对境心入起，有没有？那个呢都是我们佛性的功能作用。可是假如说我们落入胡思乱想，我们落入呢那个不切实际的一些念头那个就已经超越六祖讲的范围
就不是呢那个百思想的范围里面。那我们要知道说，我们百思想都具备了，具备在整个脑海，只是我们不起心动念，全部都具备，所以才说佛知啊，这个佛见，佛的知见啊，因为佛的知见啊，充塞我们整个那个灵知那一个我们的那个头脑里面啊，全部都灵知，只是我们不把它施用，不拿来施用，能够呢保留啊应对凡尘的万象万事，所以要了解说那个那个声音断，就是我们没有起心动念，没有起心动念啊，因为我们是一念无明，然后生三系，才落入凡尘。那我们没有一念无明，没有起心动念，没有起心动念啊，就没有原因啊，把我们推到现象界来。所以那个声音啊，生的原因啊就断了。然后我们灭到无想，先这个不起心动念，然后一直延续呢到呢无想，没有，已经想都没有，叫声相尽。我们生的形象已经尽了，声音断呢，声相尽，这样我们就叫成佛了。所以都是在我们自己本身做功夫，然后做那个功夫又是最轻松了，不要起心动念，不要绞尽脑汁啦。我们绞尽脑汁那个都意念太多了，所以那个头脑会痛。你全部呢都不用不起心动念，这样呢那个声音就没有，一直到呢灭到无想，声相就尽，声音断，声相尽就叫做成佛了。这样了解吗？是很简单文字都不深，只是做的不容易而已要做不容易做到，我们都会起心动念，而且又不知不觉，了解吗？还有吗？还有要问的吗？还有10分钟。好，请说。李老师，请问刚刚说的舌头是不变之体，是随缘之用。这个舌头到最后的听懂的时候，它就会消灭。为什么那个不变之体不是我们所想的佛性？那个吃的动作，那个随缘之用，为什么不是手感？好，请坐。因为你没有这个前后都拼了，或许是说比喻啦，比喻我们6根来做比喻用舌头来比喻会比较容易知道，把那个舌头当成我们那个不变那个佛性不变之体，因为我们舌头最常用然后呢我们吃东西那个叫活性的随缘之用，然后有体有用，然后我们吃东西它一定是有那个断肉了你吃的都什么物件都无无的时候它能够摄用又归体所以嘴巴当已经全部都没有东西的时候，它又回到淡淡无味了，没有味道，所以那个不变之体它又呈现了。然后你再吃不同的那个食物，这个时候不同的味道又呈现，那个叫做随缘之用。所以那个随缘之用就很多了。你吃很多的东西，很多不同都整个它一样，你吃完以后它又摄用又归体，那个
佛性的功能作用啊，又回到本体回来，那个是做比喻。当然是我们没有形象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为最重要的。然后我们为了要了解，所以才做那个比喻啊，比较容易知道，容易了解。从舌头，然后呢再到眼根、耳、鼻，然后舌身，整个都跟这个舌头一样，有不变之体，然后有随缘之用。眼根也一样，可是我们从眼根来做比喻啊，就不容易懂，因为我们看到万象都一直在变化。我们说有不变之体，我们眼根的不变啊，就是不管你看什么，它呈现什么，都好像镜子啦。我们要把那个眼根当成镜子，镜子外面的万象来啊，自然呈现。万象气啊，我们那个眼根啊，它不跟着气啊，它还在，那个不变，我们就不容易体会，所以舌头最容易体会啦，所以我们知道说六根之中啊，都有不生不灭，然后都有生灭，然后我们在生活之中呢，就是能够应用不生不灭，这样造业的机会啊就减少。不造业就不受苦，是这个意思啦，不是说就讲到那个舌是不变之体，然后吃东西是随缘之用，那个是一个比喻而已，还有吗？还有5分钟，好，请说。我想是那个5、8、6、7、我不懂，可不可以像这样的比喻，就是像很多所以这个。这个比喻，因为我在听国语讲，听过很多人上面接受，我想看我们舌头上讲的话，比喻什么，我们上面就说话。好，请坐。这个5、8、6、7果音转，5、8就是果，6、7就是因，然后我们要转要从因转，不能从果转。然后5就是眼耳鼻舌身5， 8就是第8阿赖耶识，6就是意识，7就是末那识，所以我们要从第65、8是果，所以要放在背后，然后6、7是一要先走。那6这个意识刚才我们有看。我们就是了解那个意，这个地方的意比较活泼了。我们呢把那个意识就转成妙观察智，妙观察，一样是看，可是我们看的企图跟目的不一样。我们假如说以自己有关系有利的来看，那就不叫妙观察了，那叫你在这个寻找你自己的那个利害关系。那我们可以把意识变成妙观察智，因为六祖有讲见非功，就是见到非有为的功用。那非有为就是无为，无为就是佛性啦。所以妙观察可以看到佛性。我们就很少从妙观察来看佛性啦，所以这个第一个先转把那个意识转成妙观察智，然后第二个就是第7的末那，末那智呢我们就转成平等性智，因为我们都分别心太强了，没有平等，那我们要了解那个身外好也是善，水也是歹，查甫查某迄拢是反啦，迄过就拢无呀，那我们要了解佛性都是平等，不管是佛，不管是皆民，都是平等，所以我们能够了悟人与人之中平等，人与物之中平等，人与人平等，物与物也平等，那人与物也平等。所有都平等，所以平等性质心无变，
我们能够平等体现出来以后啊，心就没有变了。然后妙观察跟平性质啊，已经转好了以后，才来转5、8。5呢，就是前面眼耳鼻舌身，然后呢，就变成成手作智。第6跟第7命令，你完成我的命令，你去做，成手做。那个智慧啊，就同圆镜跟呢阿赖耶识啊是一样。然后最后一个第8呢阿赖耶识啊，就它转成呢大圆镜智，然后呢性啊就清净。所以我们了解说5、8、6、7啊，因转。先呢从因转，然后就转到果。所以那个时候就比喻啊，我们要到车站去买票，那这边是因因地，然后呢车站是果地，你在这边买不到票了，一定要到车站去，对不对？车站就可以买到票，所以那边叫果，这边叫因，这样了解吗？有人跟我还剩下1分而已，看有没有问的。下课，各位点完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前人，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的老千大德，以及感谢呢各位前贤给我的机会。学讲，我们讲到第几页了？60页的后面，66。60页后面，这个中间，这个从阿难那边开始嘛，这个阿难白佛言，这个释迦牟尼佛讲完，这个18戒之后啊，阿难呢就向佛这个请问。说世尊，如来常说和因缘，一切世间的种种变化，皆因四大。这个释迦牟尼佛时常讲，说和因缘，因为阿难也是从因缘领悟啊，所以对因缘特别偏重。那佛也讲这个因缘来破外道的那个自然，所以这边呢听了这个18戒全部都是如来常妙真如性然后呢就提出他的这个问题，说之前呢听佛所说呢，说世间一切种种变化，那么皆因四大和发明。那个和就是因缘，和就是因缘，四大呢全部都是因缘，然后才产生万象万事。那么允和如来因缘自然二俱排并，为什么这个释迦牟尼佛把因缘跟自然两个全部呢都把它排除不要。各位这四大知道吗？什么是四大？对，是水火风土因为它呢冲塞整个宇宙虚空所以称为大。那个大就是摩诃所以能够呢称大呢都是
非常的广泛充塞整个虚空所以大。那四个呢就是水火风土四大是一样的，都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阿难呢问这个佛为什么因缘自然二际排并？那我们呢要了解到这个凡尘我们所看到的一切都是因缘自然。那佛为什么把因缘自然全部呢都拼去不用？那个原因呢，也就是在讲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因为佛性本体它超出因缘，超出自然，不在因缘自然里面，所以我们的佛性不是因缘所生，也不是自然有，所以两个全部都排斥。那我们凡尘的时候要用应用因缘自然都要用，只是在讲佛性本体的时候要把它呢拼除掉。因为它不在因缘里面，不在自然里面，这样了解吗？因为很少研究到这个阶段我们平常研究呢都是凡尘事。那我们这个佛性本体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它已经不是凡尘的事，所以超出凡尘，不在因缘，不在自然。这个所属的范围里面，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研究的时候先了解它的那个概要它的大纲。那阿难呢就问这个释迦牟尼佛说：“我今不知是义所属，现在呢不知道这个道理它是怎么样。”为什么因缘自然都排斥掉？唯垂哀悯开示众生中道了义就是希望佛能够呢开示众生呢这个中道了义，无戏论法。我们凡尘呢这个所有的都叫戏论凡尘的凡尘事所以我们在凡尘这个处理凡尘事就是了解我们都在舞台上在演戏我们都是演员所以都是要当那个编剧，然后还要当导演，还要当主角，还要当配角然后呢演出舞台戏演得好不好看自己努不努力，很努力演就演得很好看的观众会拍手。那假如说自己这个面傲面吵这个演出来观众不会拍手，可以了解吗？了解。那么尔时世尊呢告阿难言：汝先厌离声闻缘觉，知晓圣法。所以呢这个时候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呢，你要先远离这个呢就是等于对这个小乘佛法不要那么热衷因为阿难呢是声闻，所以这个声闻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声闻修的成就就是阿罗汉，然后缘觉呢修的成就就是辟支佛所以佛要他们先去掉声闻缘觉，然后进入大乘大乘修呢就是菩萨就是佛所以要呢阿难先厌离这个小乘法，然后发心祈求无上菩提，就是发心来努力的追求最上乘的那个无上菩提无上菩提就是佛能够追求到佛的境界叫做无上菩提
故我今时啊，为汝开示第一义谛。所以释迦牟尼佛呢就讲说现在所讲的所开示的就是第一义谛，是最高的佛理那个最深的那个修持方法第一义啊所以我们了解那个究竟了义。那么如何互相世间的戏论，妄想因缘而致缠绕这个是责备阿难说呢你如何又将呢这个世间完成的戏论。所以我们了解平常讲出来世间2个字它就包含那个世就是过去式、现在式、未来式是时语我们那个时间，然后那个间就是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就是时语空间。所以世间就是时间跟空间。为什么将呢我们在凡尘的这一些戏论妄想因缘，凡尘所有的缘聚则生缘散就灭，那个都属于因缘。那为什么又加呢这个妄想呢？因为呢我们就是有妄想，然后才会落入现象，才会落入凡尘，在凡尘呢受苦。所以我们了解说没有妄想的话，我们都回归本位了。回归本位大家都是佛，因为我们有妄想一念无明生三系才有世界，有众生，有业果，这样绵延不绝一直六道轮回是我们自己找来的。所以呢或许对那一首那个谢谢你老师也明白的讲就是我们累积了很多的那个这个思想，然后才六道轮回所以那一首呢是老师用最少的文字讲最多的道理。那么汝虽呢都闻，如收药人真要现前，不能分别这个阿难他好多闻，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呢同时发心修道了。那释迦牟尼佛呢听到一个法门就努力的修，那阿难呢都把那个修持的法门牢记下来都记下来，没有呢实际去做所以这个阿难一直累积知道修持的方法非常多那个记性非常好，纵然都很难记得那一些咒语的文字他也听一次就能够记下来我们大概呢很少有这种能力那个阿难的那个记性特别好。那么佛就讲你虽然这个多闻累积很多的修持法门，就好像呢那个收药人好像我们南部这个收药人比较多在讲那个药有没有之前呢好像还要在那个比较那个乡下的地方然后晚上傍晚的时候拿一个锣来敲，然后大家呢那个小凳子拿的就去坐着听那个是怕滚没过药就是那一种收药人这个真要现前不能分别真正的收药人他是按照书上所记载的去收，那真正的药呈现在眼前的时候他不知道就想或许这个之前讲过嘛有一个那个中药房中药房去买那个肉桂然后用机车这个载
然后回到他家里的时候啊，不见了啦，他那个肉桂啊不见了，他赶快机车一骑啊，要回去找，去找的时候啊，被人家踢到那个路旁啊，那个路的旁边啊，那个肉桂还在，因为肉桂就是柿皮嘛，那个柿木的那个皮呀，树皮啦，各位有看过肉桂吗？就是树皮啦。那我们一般人都唔捌讲有的肉桂啊，树皮。假如说你在路上看到那个柿皮啊，你会不会重视？一定把它踢到旁边去，对不对？都踢到路旁。他说：“这个好几万块呢，竟然大家都不要。你几万块摆在路上人家是马上捡走了。可是那个肉桂人家唔捌，结果就踢到那个路边，他又捡回去了。那我们呢，就了解说他们中药店啊，那个皮的部分啊，他把它削下来卖给那个卤味的啦。”假如说我们家里要卤东西去那个中药店买那个肉桂皮呀，就很香很好吃。各位有没有卤过？都有啊。那个八宝那个真的那卤起来比那个八角啊，比八角还要来得香。这个小时候啊这个遇到说拿这个1块钱啊，叫我去买八角，我真的是一个头2个大，那1块要买八角，这个要怎么买啊？各位有没有遇到过这样？没有啊？有没有看过八角？那个八角假如说要卤豆干啊没有那个肉桂皮的话用八角我们先用那个油啊把那个香味逼出来，然后才卤那个卤出来的很好吃因为或许在那个跟老千在一起生活的时候啊，老千都要或学的什么都要学，然后要会，而且还要教人，所以那个时候啊，都会吃啊，可是会做的倒不多了，那个时候啊就用一点心啊，说我来卤卤看，就真的卤的真的很好吃嘞，它的重点就是火候要够，不能你卤了。一点点时间就要吃了，那个味道都还不出来，你卤了差不多1个小时，1个小时以后啊，都入味了，就很好吃了，所以有时候有的那个商家生意特别好，有的都没生意，那个差别啊都一点点而已啊，所以有时候我们用一点心。像我们煮那个大锅饭的那个白饭啊，你放一点油，然后放一点盐巴放在那个大锅饭里面啊，加点油，那个饭煮起来又好看又好吃哎。各位有没有煮过？还不错嘞，都有实际的的经验。放一点盐巴那个饭会甜，放一点油那个饭一粒一粒啊，会金会发根好看又好吃啊，所以这个呢都是在老天身边写的啦，不过要自己用心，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收药人啊，真要现钱真的不能分别啦，没有办法去分说这个什么药什么药。之前啊，或许有传过呢，那个地府啊，那个鬼来
传秘方啊，哦，那个比达草，各位有看过吗？哦，那个很细小一支啊，哦，那长长的，差不多1尺半，哦，它很细，好像那个香，哦，那么细，它长长的一支啊，哦，这样，哦，1尺半，哦。然后再加那个鸡尖草，2个，只有2个都剩下什么都不用加，2个一直炼，然后那个吃啊，就是好像那个我们以后发明的那个威尔刚，那个真的是很有效果啦，所以那个时候或许有把那个所传的秘方写一本真的是一本药书啊，还有教人家做那个解毒最强的啊，各位有没有买过那个解毒最强的绿豆红？有没有？那个时候我们还教人家做那个绿豆红我们去买的话你真正的拿到那个绿豆红，然后你把它放在你的手心，然后它的药效会一直穿过你的脉络，一直到心脏，那个才真的好。那个绿豆红贵你都要买，那个就真的用真的方法做出来的。那你再怎么毒啊农药的毒啊，你只要5颗全部解掉，一定要记得你先试药效你把它放在手心，没有反应那就不要买了啦。那它会穿过你的肉，一直走路啊，你的脉络一直到心脏来，那个就可以，真的可以解毒。是真正的按照正式方法去做的，最少要108天啦。那个做那个绿豆红啊，最少的时间要108天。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教人家很多了有一个最简单的就是甘蔗渣。甘蔗渣，我们咬甘蔗咬下来白白那甘蔗渣。甘蔗渣我们去买回来吃，然后把那个渣把它晒干了。你在那个空旷的地方把它晒干，给太阳晒干，然后收集以后把它点燃，让它烧成灰以后你把它收集用那个空罐子把它收集起来。那假如说我们有那个皮肉伤，你拿一点点一把它呢敷上去马上止血。而且假如说我们有那个手筋筋长去伊佫给你接起来，很好用甘蔗铺，甘蔗铺拍个打点位小小的做糊甲收起来就足好用的，比芬兰白药较好用伊佫接筋啊因为这个很便宜啦，所以教人家的时候甘蔗铺好就用过以后就会了解说比那个云南白药还有效，伊佫会接筋筋佫接起来所以那个效果很好马上止血要马上呢这个1个晚上大概就好了伤口好了，然后那个筋又佫接起来那个时候倒是蛮努力传一些秘方，因为草仔基的几多人车卡先来治人病大病医会医死人会把人拢医死所以这边呢
资料现前不能分别啊，如来所为真可灵敏，这个唔捌啊，就是不懂，不懂呢就很可怜啦，如今谛听呢，我当为汝啊分别开示，意令当来呢修大圣者啊，通达实相，所以这个佛告诫啊，这个楞严会场的都要谛听，所以佛呢告诫谛听啊，只要是在听的那个听众里面啊，有人有自己的主张，有自己的意见啊，那我就不讲了，就会沉默。那底下有一个神通第一的那个目犍连，他就赶快入定去找哪一个人他有心思啊，有自己的意见，然后就赶快出定了，把那一个人从他的领子把他拉上来，要他到外面去，把他拉到外面，就怎么样？佛就继续讲了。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谛听没有什么感觉啦，对不对？可是，在佛当时在讲经说法，很慎重啦，就是你有虚心接受，佛才要说；他没有虚心接受呢，佛就不讲。所以后来有一个那个禅宗的把它做首这个谛听的句语啊，叫做听者端视如可语，一心呢入于语中，文华踊跃呢心悲喜，如是之人可为收。这个就是谛听的句，是呢这个禅师呢奏下来。所以佛就告诫呢这个会场的人谛听。那么我当为汝呢分别开示，就是能够呢把那个内容详细呢跟各位讲。那么意令当然就是不是只有利益现在，也利益呢那个未来当来修大圣者啊，通达实相，修大圣佛法，就是要这个成道，要成佛，那个呢就是修大圣。要呢自觉又能够学他觉醒圆满那个修大圣，能够呢通达能够能够到达实相。所以我们呢要明心见性呢，那个都是要通达实相，我们也都是呢修大圣，所以呢我们研究这个是最适合各位了解这个实相吗？了不了解？那个实啊，就是不会变化，实实在在实相，所以呢，我们就是呢，要知道，不生不灭的，我们那个真心佛性啊，那个本体啊，叫做实相，那我们呢，就是要通达实相。就是要了解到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各位都了解了吗？这么久了听嘛听个熟啊有没有？你都还没有这个实践，还没有实行啊，光听都很熟了，拢听个真熟，所以我们了解我们呢一定要对自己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呢，一定呢要把握那个是实相，我通达实相。那么阿难呢默然成佛圣子，这个时候阿难呢就这个带领大家，因为我们要了解阿难发心呢就是要这个度化呢我们末法众生啦，所以这个比较表现的程度比较低。那么佛就讲阿难如所言，
四大和合啊，发明世间种种变化。就按照呢，阿难所讲的，那个四大和合，所有风土和合，然后发明世间的种种变化。我们凡尘的所有啊，都是四大。我们的房子啊，车子啊，不管什么东西呀，不管什么形象，全部呢都是所有风土。众缘呐，忌讳。四大。所以除了四大以外啊，下面都没啦。所以这个四大就是元素，我们天地的元素，造天地的物质啊，那个元素。阿难，肉比大性，这个在讲说呢，那个大性，四大的大性，水、火、风、土啊，那个四大的那个大性，体非和合啊，则不能以知大杂合。它的体啊，假如说不是和合的话，跟人能够合，那就不能够呢以知大。比如说水不能够呢跟风，不能够跟火，不能够跟土合在一起。那是因为它呢这个可以和合，所以呢这个跟我们的认知啊就有一点不一样啊。我们会说这个水火不容，对不对？水火不容我们看的是现象。这边呢它和合啊，讲的是性，四大性。这样了解吗？性有没有一样？不一样所以我们了解相啊很快就不见了，性啊都是长存，都永远都在。所以啊佛就讲，若比大性啊，体非和合，则不能以知大杂合。就是它本身能够和合啊，才能够呢这个忌讳啊形成万象的万事。那么犹如虚空呢不合之色，就好像虚空不跟呢所有的颜色啊合在一起。各位同学，虚空啊，我们可以把它染色吗？染不住了，对不对？我们一染它就掉到地上了虚空染不住了，所以虚空呢不合之色，跟所有的色形象不会合在一起。若和合者啊，同以变化。假如说呢和合的话，合在一起呀，就会同以变化，跟呢那个大性啊同样变化。那么始终呢就相成，生灭啊就相续。所以这个呢是佛在跟阿难讲这个纲要。生死啊，死生，生生死死啊，如旋火轮未有休息，好像呢那个旋火轮啊一直旋转都没有休息。生死死生啊，生生死死。阿难，如水啊成冰，冰还成水。就好像呢那个水啊会变成冰，冰呢还会还成水。所以呢这个跟我们讲说它的大性啊就是都呢怎么样可以这个跟呢所有的杂合，然后呢它又有变化。变化的情形啊就像水啊会变冰，冰呢又会还为水。所以这个不同。各位知道这个铁达尼号怎么沉船的吗？是撞冰山啊。冰啊是不是水？船那个船我们撞水啊会沉吗？为什么撞冰就会沉？
因为它已经变它的外表了，已经寒，寒了以后结成冰，就呢这个变成了硬，船硬碰硬就不行了，水是软，所以呢我们了解说那个水成冰冰缓成水，可是湿性是一样外表是不同，对不对？我们夏天去喝冰水很凉快。假如说他这个拿这个普通的水给你喝，你要喝吗？你要买吗？要不要？热到要死，也要吃冰，伊从普通水给你啉，所以我们了解它的外表已经不同，可是它的湿性是一样，所以这边就开始讲这个七大，七大呢，第一个从呢那个地，地呢就是土了，地水火风，空间是呢这个七大，所以释迦牟尼佛就跟阿难讲。说汝观地性粗为大地细为微尘，这个呢我们看那个土那个土性，粗呢就是大地，细就是微尘。那个微尘一定呢要在那个有阳光，然后透过一个空隙然后呢我们看到呢那个阳光灰的那个很细的微尘，各位有看过吗？那个微尘就是土啦，所以我们了解这个空间这个空间就是有水有风土，那个土呢就是一定要有那一种原因存在我们才看得见不然我们这个整个虚空都有土我都没看到，对不对？可是呢，假如说我们门窗呢都全部关起来，然后隔着几天我们这个所有地上椅子上会没有灰尘？都会有的。我们关起来它一样会有，就表示这个空间这个整个大的这个空间它都具备水火风土全部都有。这边呢先讲这个地性，就是那个土地性呢粗呢就是大地再呢集合就是世界，然后细就是微尘，色呢有可惜空云和合这个色呢我们可以分析，那空呢怎么样叫它们和呢空要怎合虚空我们看到虚空之间怎么样呢叫它们合？如言不知如来场中性色真空，性空真色所以这个结论就在这四句顶头咧讲的拢甲咱讲色甲色合都是色，空甲空合的都是空，这样了解吗？那底下呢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如言不知我们如来常之中，我们那个如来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含藏我们的本体含藏之中性色真空，性空真色所以那个空是真空，色是真色，就是能够呢从我们真空生花这个形象，生花万象，这样了解吗？一定又是疑问重重，因为我们凡尘的万象这么多，可是呢全部呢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所生花了我们一直在想我什么时阵去甲生我哪不知，所以
我们最这个浅显上浅的来了解。我们看到以后，各位浅显看到万象，我们知不知道？知道万象，对不对？那个知道的是谁？就是佛性啦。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佛性它很奥妙，有不可思议的这个地方所在。那我们的那个呢如来藏中清净本然周遍法界，它呢清净本然，就是呢就是所有的凡尘的万象，它的来源都是清净本然，从清净本然呢，然后呢生花。那至于一些这个我们的真空佛性本体周遍法界，遍满整个虚空啦。法界呢就是虚空，虚空就是法界。那么随着众生心应所知量，那这个我们就是了解到，随着我们众生的心都不一样。随着我们的这个心，然后应着我们所知道的量，因为我们的所知道并没有是全部啦，我们知道都有限，所以这个老一辈都会讲我们是高精来追归，看到天天一个安尼移。黑高精寡，天是这么小吗？很大，对不对？因为它在那个井底它看不到整个天呐，所以我们了解说所知量就不大，那应着我们的所知量，随着我们众生的心。那寻叶发现，这个寻叶发现我们寻着染叶，染就是染，这个感染，染了很多的五尘，凡尘的尘垢。各位有没有感染尘垢？我们感染尘垢，寻着这个染叶，我们就变成六道的众生。然后循着净业，清净的业，循着那个净业，我们就成四圣。四圣就是佛菩萨、一诸佛、阿罗汉，成四圣了。那个要循着净业。各位浅显，我们循着什么业？应该还好，不定业。我们还没固定了还可以改变的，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寻月发现，净业的话呢，你就能够见到佛的境界、菩萨的境界、一诸佛境界跟阿罗汉的境界。那循着这个染业我们就会看到那个畜生、地狱恶鬼，这样知道吗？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说，我们可以，我们这个佛性可以随缘之用。那我们要随着净缘还是随着染缘？要随着净缘。所以呢，那个善的一面要去努力，然后要接近。那个染的那一方面就拼除掉，不要，去接近近墨则黑嘛，对不对？我们就会被它染黑了，染黑了还不知道黑嘞，所以呢，我们要自己循着自己的心，然后朝着善的方向努力，那个寻猎发现就很理想。就会呈现很理想的境界出来。那世间无知后为因缘，就我们世间都不知道
迷惑呢是因为因缘及自然性。有没有讲得很详细？佛讲得很详细说呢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如来含藏之中呢它呢清净本然周遍法界那我们落入现象以后因为它有随缘之用那看我们是要随境缘呢还是随染缘所以我们呢要了解说它不是因缘也不是自然性是超出因缘超出自然性。各位浅显安尼咱分得清楚呗。凡世间咧讲的因缘跟自然凡尘所讲的因缘所讲的自然，那个是我们在生活上面对这个万象万事的时候的应对应用。那我们研究呢我们那个佛性本体的时候都已经超越这一些现象，超越凡尘的所有因缘自然，这样了解吗？讲佛性本体的时候才超越因缘，超越自然。那讲我们遇到凡尘的所有事都是因缘然后产生然后有一些它是自然像我们轨道铺好了车火车就可以走，对不对？那个自然自然有自然的轨道因缘有因缘我们呢这个和合的地方像这个适婚年龄一到了看对眼了就结婚了是不是那个就不在这个这个里面的啦，这样了解吗？咱就该分得清楚分得详细说呢它是讲这个在现象界之内的事呢，还是在讲我们佛性方面的事讲佛性方面它不是因缘也不是于自然。那么讲现象它既始于因缘也始于自然这样了解了所以佛就讲我们呢认为后因缘及自然性皆是世心分别嫉妒但有言说都无实义所以都是我们认识的心，我们认识的心不宽广这个狭隘，然后我们去分别，然后嫉妒只有言说了都没有实质的意义就是实在的道理都没有呈现。这样了解了吗？这个好像很沉重这个研究真理真的比较深涩我们都是从根源这个了解讲的是讲到最根源所以我们要回归本位对我们所有本来的原来的本有的全部要它回来都有了佛性所具备的所有一切功能都回来了那我们回归本位了所以这一段呢就讲那个土就是地，那么接着底下呢就讲那个佛大四大假合的那个佛阿难佛性无我即诸言这个呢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那个佛性它没有我，没有我无我，知道吗？各位浅显，我们在修道真正的很努力就是要无我啦，然后无法
无我无法，没有我执，没有法执，安尼就成道了。啊，现在我们都有我，对不对？因为都有我了，所以才没有成道。这样知道怎么努力了吗？无我很不容易做哦。我都明明这里实实在在啊，为什么无我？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都是把这个所有风土啊，这个身体啊，看成我，这个不是我啦，这个是水火风土，是假的啦，天地的物质，我们都要还给天地啦，说这个不是我，可是我们都在运用啊，对不对？那个运用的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啊，这个本身是所有风土啦。还能知无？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修那个没有形象的佛性啦，把它修到清净本然，已经清净了啦，周遍法界，这样知道吗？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个到达呢无我，已经没有这个狭隘的我，已经呢把这个我啊，已经扩散到整个虚空。安尼这个我有够大不？就宽广的就不会是身体的我啦。因为整个佛性啊都是我。所以在那个涅盘经里面那个释迦牟尼佛要进入涅盘是都一直这个向这个佛这个讲说，你教我们的，我们都有去做了你们教要观身不净观受是苦，观心无常，观法无我啊，我们都有努力在做我们都修无我。然后佛就讲，无我就是生死。无我就是生死，我就是佛，我就是如来，这样懂意思吗？哇，一个因为那个弟子们都会执着这个身体呀在修了，那佛要引导他们进入大乘佛法，所以跟他们讲。那个无我你们修看重身体就进入六道轮回了，所以就是生死。然后我就是主宰就是我们那主宰佛性的主宰那个就是佛，就是如来。这样就懂了啦，对不对？还真的要用心不然都听无。不过大家都袂歹呢我也在想，假如说有一个在讲我一定硬着要坐在那边我又听不懂，我一定会眼睛闭起来，然后听他催眠。不过或许看各位都没有我眼睛睁大大。虽然不是听得懂可是还是很努力在听。很可爱。所以这个佛呢跟阿难讲，佛性呢无我，寄诸缘它寄托呢在所有的缘所以各位同学，我们要了解，我们这个空间整个都有火啦。那假如说我们用打火机或是火柴，那个呢就是呢这个忌讳显现忌讳显现那个就是缘那我们了解这个虚空，假如说没有佛，你用打火机，你用火柴，它一样不会燃，知道意思吗？那我们都以为那个火就是打火机就是火柴才会有火，不知道呢那个是一种忌讳让他们呈现短暂呈现。
汝观城中未死之家，一吹窜石啊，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你看看这个王舍城之中啊，那还没有吃饭的人，他呢要吹窜，被猪踩他踩猪崩了，那么那个时候啊，手持阳水，日前求火，因为以前没有像现在这么方便啊，打火机跟火柴，以前呢要用那个阳水，就是我们讲那个凹凸镜啊，有没有？我们拿一个凹凸镜啊，来太阳底下然后把它照，把那个太阳光啊集中一点。然后那一点呢就会燃烧，各位有没有试验过？有对了，那个就是阳水了日前求佛，佛就有了，很慢啊对不对？那个要热了它才会燃。阿难名呵呵者啊，如我以汝1250比丘，今为一种。众虽名一啊，觉其根本，个个有身。所以这个佛就跟阿难讲，说名和合者，和合啊，就像我跟你一样，我们这样和合。然后呢，1250个比丘，现在呢，把它称为一众，就是这个已经呢集合成这个一个团体的。那么众虽名一啊，只有一众。那么结其根本，结呢就是去追问到它根本啊，个个有身啊，就是1250个比丘呢，他们个个都有身。那么皆有手生四祖名字，他们呢拢有迄个亲族啊，甲因生落来拢有因的名，如舍利佛、婆罗门种，优罗频罗、迦摄婆罗、迦摄婆种，乃至阿难具坛种性。那个阿难的种性跟佛的种性是一样，叫具坛，具坛种性。所以外道呢，有时候在这个称呼释迦牟尼佛的时候都叫具坛，就称呼他的种性。在大藏经里面呢，就会时常看到。阿难，若此佛性啊，因和合有？假如说这个佛是和合才有，那么彼手持镜啊，一日求佛。他的手拿着镜在呢这个太阳底下要求佛。那么此佛为从镜中而出啊，未从哀出，未从入来。因为从那个哀巢啊，咱比迄个一点迄凹凸镜照落来有一点一条的光。种第一点特别白白，咱那艾草放在白白一点，爱多多，对不对？所以佛就在讲这个啦，说呢那个佛呢是从那个镜凹凸镜出来的呢，还是从艾草出来的呢？还是从太阳出来的呢？各位同学，从哪里出来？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就变成了我们所看到的因缘就是因为有镜子、有艾草，然后有太阳合在一起佛才会有，对不对？所以我们所看的现象是这样。可是那个佛会染，佛就讲就是我们那个如来藏，我们的真心佛性所以你看，我们真的假如说不看的话免来知影讲这道理是安呢真的是不知道，研究才了解我们都以为
有太阳，然后有凹凸镜啊，然后有那个比较容易燃的那个东西啊，去放着啊，它就会燃了。而那若如来者，这个底下呢又假设了，释迦牟尼佛假设，假如说这个火是由太阳来的，自能烧如手中之艾，它能够呢燃烧你手中拿的那个艾草。那么来次的林木啊，皆应授粉。它那个从太阳那个那么远的地方来，它经过的地方啊，有经过那个树林，那一些树林啊，也应该全部呢都授粉了，就是燃烧了。这个也是说太阳来的。那么底下呢就讲若镜中出啊，假如说这个火是从镜中出来，自能移镜痴燃移哀。那行有法度出火就有法度点用行来点迄个艾草痴燃，迄个燃就是烧啦痴燃移哀，就是会当烧迄个艾草。那么静和不溶，迄个行那会烧啊全拢规个融化去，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所以这个于如所知啊，尚无热相。讲你手摕咧，手都无感觉烧，若生于哀。假如说呢，这个火啊是从那个艾草呢出来，那么何借入镜？为什么还要借着太阳，还要借着那个凹凸镜？就不用。那么光明相接啊，然后火生，这个光相接以后借着路径光明相接，然后佛就生了，就产生。那么汝又地观啊，静因所指，日从天来，哀本地生，佛从何方游历于此？这个要呢，阿难呢，释迦牟尼佛要阿难呢，这个详细来观察。镜啊，因为我们手拿的太阳呢，从天上来，那个艾草啊，本来就是地所产生的。那么这个火啊，它从哪个地方一直游历到这个地方来？这个佛讲经说很会说那个火从哪里来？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整个虚空之间啊，全部呢都是水有宏土所以自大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因为我们的那个佛性啊，它真空它能够呢生出妙有所以啊万象万事啊都从我们佛性呢生发出来所以研究不容易，就是这样的，拢跟咱世俗无同跟凡尘所知道所听到的都不一样所以各位浅显，假如说你研究以后，你出去讲给人家听，人家会问你说你神经有问题啊无啊？所以要研究透彻要讲的详细让他呢这个能够心服口服。那么路径啊相远那个太阳呢跟我们手拿的镜凹凸镜呢相差很远，它灰合没有因缘呐，不是和合，不应火光呢无从而有不应该呢那个火光呢没有原因自然呢跑出来。那么汝犹不知呢，如来场中啊，性佛真空，性空真佛，所以啊，整个都从我们如来场之中呢生发出来。这样知道了吗？我们如来从，难怪大家火气拢真大，很容易生气
原来都是有我。我们那个啊，如来藏之中呢，性佛真空啊，性空真佛，都是从我们呢不生不灭佛性这个生花，清净本然啊，周遍法界非常宽广，整个宇宙虚空全部呢都有。那么随着众生的心啊，应所知的量，也是一样这个随着我们众生的心应所知的量，我们呢这个打火机了，就知道打火机的火有多大；用火柴的知道火有多大，对不对？可是啊，你在加油站的人他会知道你在这边加油，你一点点火来的话，那整个加油站都会爆炸了，对不对？所以你看那个所知就很重要，那个地方完全都不能有一点点火，一点点火啊，它有油气，油气也多，爱爆炸，规个加油站嘛，拢会火烧，厉不厉害？我们假如说不具备了这些常识的话在那边一用火啊，糟不糟糕？很糟糕了所以呢，我们这个随众生心啊，应所知量所以我们所知啊要宽广一点。阿难，当知世人一次直径啊，一次佛身，遍法界啊，满世间起遍世间啊，灵有方手。所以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凡人要求佛的一次啊直径啊，一次就佛身啊遍法界指啊，就是虚空全部呢，大家都有直径呢，就满世间都起遍世间啊，整个都佛，灵有方手，哪有固定的地方所在？就是全部虚空都有，它没有说固定都一样加无都一样这样了解吗？那么接着翻过来，寻业发现啊，世间无知，后为因缘及自然性，皆是呢世心分别嫉妒，但有言说呢，都无实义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完成跟人家在争执啊，安尼字也袂煞对不？你若来看这经文就免钱啦。然后你可以讲世间无知，因为世间无知才得爱钱，那世间都知道的，都唔免钱啊。真理一了解，都不用争执了。争执都是多余的。那么底下呢就讲那个水大我们讲那个土啊再讲佛，现在讲水。而那水性啊不定流习无恒这个水啊它没有固定水啊那个水性啊它不固定流习无恒它在流都不会休息它也不会有那个恒心啦你那个分流一少去你那个截断它就无去啊它都没有它自己的那个主张。如是罗尘迦毗罗仙周迦罗仙及波托摩这个摩萨多等啊，这个就是大梵师的名，他们的名字啊求太阴经，太阴经啊就是水，用合幻药啊是知师等这一些梵师啊，以白月咒白月咒啊就是15啦有月年的暗时啊的白夜咒有这个夜光的中夜，手执光珠啊光珠呢就是祈许这个
而叶中之水的珠啊，那个竹啊，方珠。那么成叶中水啊，就是要接那个叶中的水。那么底下呢，佛就问：此水为复啊，从枝中出，还是呢空中自有，还是呢未从月来，未给牛来？讲咱咧用的水啊，是为方珠出来，还是空中它自然有，还是从月亮来？而那若从月来，假如说呢，我们的水啊是从月来，尚能眼方令珠出水，还这么远啊，就可以令那个方珠出水。那么所经的林木啊，皆应啊土流，所经过的这一些树林，它都能够呢，土流就是吐出流水。那么流则何待啊？方珠所出，树林都能够流出水来，为什么还要等待那个方珠啊，才能够出水？那么不流明水啊，非从叶降，那个树林啊不会流水的话，那么就让我们了解这个水啊，不是从月亮降下来。若从珠出啊，假如说从方珠出来，则处珠中应常应流水，应该呢时时刻刻啊，都会有水，何待冬宵？为什么还要等待那个白夜昼，那个呢半夜，成白夜昼啊，那个就是有月亮的晚上。若从空生，假如说这个水是从空生，空性无边呐，水当无际，从人祭天呢，皆同这个逃离，咱人甲规个天啊，拢规个拢去水淹的拢沉伫水内底。因何复有水陆空性？免那个有迄个这个水陆空啊，这一些这个生物在，水中行的、陆中行的、空中行的，这一些动物啊，全部呢都存在。那么汝根地观叶虫天喜知因所植，成之水盘本人肤色，讲叶伫天顶。咧伫咧行，珠呢因咧手摕，迄个成珠的水盘要咧水的水盘呢，本来就是人去敷设的。那么水从何方呢？流至于处，这水为倒位啊流来？叶珠相沿，月牛呢，甲迄个方珠差足远的，汇合。无法度合，不应水晶啊，无从自有，不应该这个水啊，这个没有原因，它自然就崩出来。汝尚不知呢，如来场中啊，性水真空，性空真水，清净本然，周遍法界。所以你看水还是我们如来场含藏这个。我们呢那个佛性啊，含藏有水，所以这个真空啊，能够生发这个水清净，这个给我们用的这个水，随众生心应所之量，这个水是随着我们的众生的心应呢所知道的量。一次直出，一次呢随出，遍法界子啊，满法界身，所以呢，一位的所在，你摕到迄个方珠，一个所在就水出来。你若规个虚空，拢摕规个虚空呢，拢会生水。生满世间呐，另有方所，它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寻业发现就是要寻业发现，世间无知呢，或为因缘及自然性。我们世间呢，
不知道这个真理所在，认为它是因缘以及自然性，皆是世心分别嫉妒，但有言说呢，都无实义。这个呢后面的大概都是相同的这个意思。那么再接着就讲那个风大水火风土风。二难风性无体风性没有体，动静不常那个动跟静它都不一定不常。汝常整衣不与大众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呢，你整理这个衣服要进入大众的时候那个切里就是杂翠衣又名福田衣就是大衣那个生切里角动起旁人则有微风就是整衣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点风拂鼻人面风会去安尼吹到人的面。那么此风为复出袈裟角这个风是从袈裟角出来的呢，还是呢发于虚空，还是呢从虚空发出这个风生彼人面还是从那个人面生出风。二难此风若复出袈裟角这个风角是从袈裟角出来，如乃披风你就拢身躯拢披风你拢大风。所以这个佛在讲经说法，我们一看了有人身体会披风的吗？会不会？不会有啦所以就告诉我们就是我们日常在用的时候我们知道有风有风，可是那个感觉是要吹到身体以后才感受了。那我们假如说要用呢比较快是知道的就一手不动一手动，风就有了嘛，对不对？马上就呈现怎么来的？这风怎么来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四大水火风土怎么来的，怎么有都是如来藏，如来含藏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佛呢慢慢详细讲，很有耐心这个完全我们完成呢都不了解的状态。那么其余灰氧灰爻如应应如离体应该离开你的身体。我今说法会中垂衣释迦牟尼佛说自己在说法会中呢楞严会中那个衣就垂下来。汝看呢我衣风何所在？你看看我的那个衣服风在哪里？不应衣中呢有藏风地不应该呢衣服里面它有藏风的地方所在。那么肉生虚空，假如说这个风是从虚空产生，如衣不动何因无佛？从虚空产生，你的衣服不要动，不是你衣服动了才有风出来现在你的衣服不要动，那么为什么它不会吹到我们的面来何因无佛那就是风无一掉了那么空性常住，风应常生这个空性它常住。那假如说从虚空的话这个风呢应该常常都这个生花有这个风。若无风时虚空当灭。假如说没有风的时候虚空呢当灭虚空会不会灭？不会啦所以这边讲无风都会灭那个是跟我们讲说无一条道理啦
昧空可见呐、哦，昧空何状？哦，这个消灭空啊，我们可以看见。那消灭空呢，是什么样的形状？哦，要消灭空啊，我们可以看见呐、哦，我们这边只要有风啊，看一看风从哪里来？哦，从电扇来，电扇关掉；哦，从门来，门关起来；从窗户来，窗关起来，是不是可以把它灭掉了？灭风，灭风可见，对不对？啊，灭空呢，变成什么样的形状，就无一条道理啦所以这个让我们了解说那个佛讲经的那个奥妙。若有生灭啊，不明虚空名为虚空啊，允何风出？所以虚空啊不会出风了。各位浅显啊，这个虚空啊有没有风？台风从哪里来？又是一大门学问啦所以这个我们要了解啊，这个台风从我们的心中来，我们的心心得意呀变化很快所以形成那个风啊，它也一样变化很快心变化大，风也一样大，所以都强烈强烈台风。若风自生啊，假如说风呢是自己生的被伏之面啊从彼面生，应当俘虏假如说风呢它自己产生去有风呢一掉那个面咱的面从彼面生，假如说呢那个风是为咱的面生出来，那么应当俘虏应该呢是去压到你的面，不是去压到别人的面。那么自如整衣呀自从你这个整理衣服，引河打火就是整理衣服就有风出来，然后呢这个去甲压到别人的这个身躯，互伊有感觉。如审地观，整衣待汝，面使彼人你详细的这个观察这个整理衣服是在你在整理衣服的时候有发生一些风去吹到别人的面，那么面就属于别人的。那么虚空即然那虚空呢，它都不参与意见不生流动伊拢无参加你的这个内容风自随方呢鼓动来此，那个风呢从哪个地方一直鼓动到这个地方来。风空性隔风跟空呢，它们的性是相隔，非合不是合，不应风性无从自有没有原因自然产生。如晚不知呢，如来藏中性风真空，性空真风，清净本然，周遍法界所以我们那个如来含藏里面就有那个风在所以这个我们平常也都没有这个研究到这个地方来所以呢比较生疏。那佛呢就跟我们讲说我们如来藏之中性风真空这个性空真风所以呢我们了解那个性风性空，然后呢真空真风就是要我们呢了解都是从我们佛性呢这个产生的，而且它清净本然，周遍法界非常宽广而且它的本体清净本然原来就是这样。随着众生心应着所知量我们呢众生的心所造的量
说人少，也一支较细支的电风，人若较侪也较大支的。现在有那工业用的很强的那个电扇一吹了就可以吹很多人。那个就是我们的那个这个所知道的啦，所知道的量。而那如人呐，微动一拂，有微风出，遍法界佛啊，满国土生。你若安尼规法界啊，你拢用啥你去甲淹？淹满国土拢会产生这个风，微风。周遍世间啊，另有方所。周遍整个世间啊，它都没有固定的地方所在。那么寻业发现世间无知，或为因缘及自然性，皆是世心呢分别嫉妒但有言说都无实义，都只有这个言说呢都没有这个实质的这个义理。那我们今天呢刚好讲这个水有风土四大，那底下呢还有3个空见识还有3个，那我们3个呢留待下次说。剩下还20几分呢，给各位提问。有没有人要问啊？这边有同学要问，这个讲师对放生毒蛇和淡水鱼放生到咸水里有什么看法？放生怎么样？放生毒蛇还有淡水鱼放生到咸水里面。放生毒蛇。我以为说毒蛇放生，你是不是海西人？那你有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放生毒蛇。放生毒蛇啊，是要放生毒蛇啊？因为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是有一点牵涉到个人的那个取向。我们要知道啊，这个他们当然是有性命的，可是他假如说是在人群的话会危害。那毒蛇它出没的地方啊，都是在山区啊。那山区呢是他们的家啦。那我们去危害他们的家，这样呢是算我们侵占到他，不合理，应该是人类啦。那我们当然是不希望去这个影响到他的那个生存。所以像或许那个时候在天佛院那个天佛院那个地很凉。所以所出现的都是毒蛇啦，而且不但是这个一种，是很多种。它不但是有毒蛇，而且还很大的那个毒蛇，大到或者用2只手拿那个我们那个网啊。钓鱼的时候，不是有人鱼钓上来就放在网上面吗？用那个网蛮大的网把那个蛇啊，这个一抓起来以后我2只手都拿不住啊，那个重拿不住它那个是那个北极潜，那个一展开大概比这个手掌还大，声音这么大那很吓人。那所有在这个天佛院看到的人都一定叫后学去处理的。为什么？你是主管。那怎么办？
很怕还要处理呀、不然要怎么办？所以或者就有平常啊，就有去买那个那个网，钓鱼在那个钓到鱼的时候，在网鱼的那个网，有小的，有中的，有大的，有超大的啦，就很多了。也放了蛮多地方，因为毒蛇就是很多啊，不能说你等下我来提，等下你提来无去啊，唔知收去倒去啊，所以就放的到处都有那个网子啦，然后啊就有这个网到那么大的啦，不敢拿到那个众人看得到的地方经过了，就是往那个山边比较偏僻的地方，然后呢就放他呢这个走，所以还要跟他讲不要来啊，你也就怕戏，他还会听话，以后就没看到他了时常都会看到了小的就刚出生没多久，火线仔，然后那个本溪浅都是很毒蛇啦，都很多，所以或者在那个天佛院一处理，也从来没有打死过一条蛇，都因为那边就是山啊，本来就是他们的家，那我们去霸占他们住家嘛，所以应该我们是没有道理呀，所以把他们赶到归山林就好了，你要去山林就要小心，看看地下有没有，它不会很凶啦，可是你不要去踩到它，你踩到它，它就会转过来咬你呀，你被毒蛇一咬了，那就糟糕了，又不好处理了，所以那个放毒蛇的话呢，一定是在人烟稀少的地方，不要人人都像我们这个都会区，我说你要放毒蛇，你要害死人呐，那个我们不打死别人打死。第二条什么？把淡水放到咸水里面。淡水鱼放在哪里啊？这个海洗耶。那都水养细呀，那个淡水鱼呀，放到那个咸水里面它生活不了，它没办法生存啦，所以淡水呢一定是淡水，怎么问这个呢？工程，功德这个谈不上了。那个谈不上是可以这个叫什么？叫入行一善，安得后啊？放毒蛇啊？没有啊，那个淡水鱼放到淡水鱼放到那个咸水，我们不放啊，放在一样放在淡水啊。没有啊，这样子还叫做地上。不能违背啦，因为它的生活环境啊就是淡水，你把它放到咸水里面它都不能呼吸了，它一出进去啊，那就不多久就把它气啊，那个海洗啊，你也不要去处理那个还要比较好。因果，因为那个是在无知的状态之下，那个叫不能说没有啦，可是也不会说很大的果报，不要处理这个事啦，这把你伤严哦。还有啊，还要问的吗？好，请说。
风那边我们抓那个有一角有面，然后有那这边的水啊、珠啊，到底是什么情况？就好像看不懂这个水是一直走到水这边的，它水是从珠的哪里跑出来？这到底什么东西？水啊，水的这一面吗？在讲水这一边嘛。那水上面那个都是那个大梵师啊，就是那个魔术的那一些啊，在他们那个印度比较有名的那个大梵师，然后他们都会作法，然后求呢那个月亮的水，上面是讲那样的，那个是属于比较那个印度大家都知道的那个事。所以我们这边看只是一些那些大梵师的那个名字，然后底下那个才重要。我在问那个水是从月亮来呢，还是从我们手中的那个光珠出来？那个才是在讲意思啦。那主要还是告诉我们那个如来藏之中性水。就是我们那个真空性水，就是从如来藏含藏里面出来的水一样，是从我们呢那个佛性出来。所以或者有讲你把它呢这个它重要的那一些法药比如在讲说那个。那个什么，看一看，这个水的方面呢，在那个汝尚不知如来藏中性水真空，性空真水，清净本然呢，周遍法界。这个呢是属于法药法。你要记得这个重要。剩下那个那导师我们看过就好了，那个不记没关系。知影就好。因为这个如来藏之中那个性水真空，我们真空佛性里面就有水啦。然后呢，性空真水，那个水就是从我们的那个佛性生发出来。这个导师我们比较欠缺，知道的比较欠缺啦。就是看这一些。然后底下它还会有那个清净本然周遍法界然后随着众生心应手之量，所以我们在努力的那个求知就是这个手之量要给它扩大，因为我们手知都不多了，所以能够处理的范围也不宽广。那所知的越多处理的范围就越宽广，佛性的功能作用就越大，所以大用都整个呈现，那才叫做正悟本性。那我们都还差远所以没有所以看那个是重要，看到那个是属于法药。那有一些我们就这个看过就好，不用去记他们名字了，记来也没有用因为那一些都是个大梵师就是他们社会上很有名，可是呢实际上只是那个这个世间的事完成事了，都是属于完成事。还有吗？还有10分钟。我想这个你讲到这个第一页跟第二页，第二页是接近第一页，它是虚幻的呢还是真实？这个佛在比喻的第2月就是已经到尽第1月了，它不是月影，月影就表示说水中水中那个月亮都有影现叠水中，水中的月都全部假的了。那个第2月它有半真半假，
第一页啊就全部真了，所以在讲第二页的时候啊，那我们容易啊，你只要眼睛把它一压了，就变成能占修它2个以上了，有没有？只要你稍微一压了它就变成2层了，那个原来你晃的那个就真了，你一压变成2层说真不真，说假不假，说它真不是了，说它假也不是了，这样了解吗？我们很多都会进入那一种两边啦，是跟非啊，都会进入是跟非。可是呢，我们要了解中道，中道里面把是非全部包含在里面。那水为什么会从月亮出来，不是从地体出来？那个都是不合理的啦，不合理，那个都是有文字啊，没有实在的事情，那种假的啦，这你讲拢都不真，都是假的啦。只是我们不要讲那个凡尘发生的现象凡尘发生的现象我一定要在会场之中啊，能够看得到的、想得到的就讲，那个现象就是不合真理，那不合真理，佛要把它说出来，让我们凡人都了解说这个都不合真理啦。所以那个中间的部分都不合真理。我们一看了就知道看那个文字就知道。可是有一些啦我们呢这个不很确定，说这个风从虚空生花，假如说有这个问题的话，那我们都不敢肯定对啊，为虚空生花，可是佛就讲不是，是从我们佛性生花。假如说我们没有看到佛确实这样讲，我们也不敢说啊，对不对？按照佛讲那个所有风土全部呢都是我们如来含藏都是我们佛性里面呢生化出来的。跟那个风道、幡道、心道有没有一样？那个讲到心动就是我们的性；讲到呢这个幡动就是现象；讲到风动就是气，它有离气相。离的话就是心动，气的话就是风动。相的话就是欢动，那个常欢。这样了解吗？它有理气相3个啦。你在现象那个欢动欢那个相它是最粗浅，然后风呢是中间，然后到理那就深了。所以离气相，那我们也是啊，活性是离，然后呢我们呼吸就是气，然后我们身体就是相，也是一样理气相，具备理气相我们都具备。还有吗？讲师这边有些现在就是说，他说我们人很执着，我们如何把这个执着放下？执着放下，这个导师大在问。最重要就是了解到说，我们的这个身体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身体不是我，身体不是我，那我为什么固执？就是固执认为身体是我。那现在要告诉自己，身体是天地的物质，不属于我，
我都要还给天地啦。哦，那我身体已经还给天地，那我在哪里呀？就是要追求这个我在哪里呀？那个我，就是咱的知觉性，就是咱的佛性啦。我们追求佛性的时候啊，就不会固执啦。所以固执的人啊，大部分对身体都非常重视，就重视的啦。他不知道呢，我们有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他只知道有身体，然后这个能吃能睡啊，能穿，大概这样他的生活就过得很好了。所以要消除我们就是了解到，把自己撇开，就像那个水性无我，风性也无我啦，土性也无我，全部都无我。那个四大全部都无我，都没有我。那我们合在一起了，四大假合了。为什么我们执着我这么固执？我假的啦，100年后都没去啦。所以能够拥有的就是我们那个佛性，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可是一定要赶快修，让它恢复清净本然，周遍法界。要这样，不然呢，我们假如说都还很污浊那不行啦，无法度恢复到本来，所以我们回到本位大家拢做佛，所以一定要赶紧把这脾气毛病都丢掉，不要它，告诉自己身体不是我，是借用的，好好借假呢，修真。真理假的啦，佛性才是真的啦，借假修真。所以我们所有一切言听行动思想，全部呢都是佛性作用，佛性的功能作用。随缘不用或者都有讲。我们随着那个善言行善跟呢随着恶言去做坏，有没有差别？差别很大所以我们呢，随着净言可以进入四圣，随着懒言我们就又到众生，所以要随着净言努力修持可以身体还给天地了，然后我们佛性呢就归本位，这样了解吗？还有4分钟还有问题吗？好，你说。你们就好像简单点就以念无明生善息，以念无明生善息。好，因为我们呢这个落入凡尘最重要就是一念，起心动念，一念那一念就是无明。我们为什么会起那么一念？就是因为无明才起念一念无明就生3系，3个很微细的那个里面的果，就是我们的念头就是业啦业，然后因为我们那个念头有业相，有业相以后我们就转本有的智光变成能见之见。我们呢要来看我们的业相，业相没有形象业咱的业咱正业咱知影唔对，但是伊形象也未现出来咱即马用要看第3个造出来变作现象。那个叫做瞪眼成老，你瞪眼目睭拢无爱呢，这个都结暗为色结到这暗境就变成形象你看到看到，其实那个一念无明生3系那个业相转相跟现象3个拢无形象，拢伫咧空中
可是它已经酝酿哦，得要出来，得要形成啊啦。啊，即嘛吼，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因啊已经种了以后哦，就变成哦境界为也，有境界啊，已经哦结案为色。结案为色的时候，把暗的境哦，它变成形象。啊，所以我们就了解哈，我们就是因为哦这个结案为色以后啊，才真的呈现了哦水有风土哦这个山河大地。啊，这么山河大地形成哦，我们这个众生居住的世界啊，就一个一个具备了。啊，这么说来去已经有这现象，咱众生就出世吼，啊个正业都继续吼，个第二轮回，啊都无煞。啊，所以因啊一点啊尔，一念无明起一个念头，啊，即马个结来的所有效果啊，有山河大地，有众生，有业，迄个业果，啊个继续第二咧轮，咧等。就是这样来的，所以我们要回归呢，就是要先把那个妄想杂念去掉，没有了，那个声音啊才断。咱一直拢孤孤单单，拢无起心动念，安尼咱的声相就进就会当个回归本位。下课。